你本是莫得感情的无敌仙王，却为了寻求突破，决定下凡磨练自己。可没想到你才来人间几天，就疯狂迷恋上电视里的肥皂剧。于是为了能继续观看后面的付费内容，你决定拿些低端灵石换钱。虽是末法时代修行无比艰难，但是终归会有修士存在。你瞬息之间神识遍布了整个世界。下一刻，你的身影出现在一间古宅前，古宅里有不少人，有身上带着灵气的修士，也有普通人，但任由你与他们擦身而过，他们都无法察觉到你的存在。一直走到古宅最深处的房间里，老人正把玩的手中的灵石。突然间，你的声音在他背后响起：“你这2颗灵石值多少钱？”老人被吓了一跳，差点就被迫弃剧。这年轻人是谁？怎么突然出现在房间里？你手轻轻一抬，老头整个人被一股力道按倒跪下。看到没？我要对你不利，也就是随手的事，所以能回答我的问题了吗？撤去力量后，老头被吓得不轻，还跪倒在地上说话结结巴巴。这是我祖传的法器，大人，如果您想要，我愿意双手奉上。你看着老头递过来那低级的灵石，有些不屑。谁要你这玩意了？我是问你值多少钱？这对法器虽然品级不高，但是如果拿出去拍卖，也能值个上亿。老头颤颤巍巍地回答：法器？你管这2颗低级灵石叫法器？那我这个叫什么？只见你手中拿着一颗七彩石头，一瞬间，老头感觉四周的灵气变得无比充裕，宛如置身仙界那般。老头被这景象惊讶的说不出话。见老头半晌不开口，你直接说明了来意。我见你手中有灵石，想必也是识货的人，想和你做个交易。老头满脸疑惑，他想不通，有如此神通又能拿出仙品的人会缺什么？你看出老人的不解，淡淡的说道：我拿这石头打算和你换点钱，不知道大人你要多少钱？老头这是硬着头皮问出口，他知道这颗石头的价值，就算他倾家荡产也买不起从这上面掉下来的一小块碎屑。你却显得很是大方的说道：多少钱你看着给就行。其实你也不知道能换多少钱，不过能开个视频会员那就足够了，毕竟在你的眼中，一颗下品仙石能看一场剧情跌宕起伏的电视剧，那是绝对的值。可老头不懂你的心思，大人，说实话我买不起，而且我相信整个江南省没有一个家族能买得起这种宝物。听到这话，你微微皱眉，开个视频会员都开不起。大人，你说什么？老头怀疑自己听错了，你又重复了一遍，视频会员你知道不？这石头够开了吧？老头本以为你是开玩笑，于是一咬牙拿出了一张银行卡。大人，这卡里有一点钱，你着急可以先用着，至于这宝物我是买不起，但我相信其他的家族会感兴趣。行吧，你接过了银行卡，然后随手就将那下品仙石丢了过去。老头慌忙接住，大人，不知道到时候如何联系你？我叫萧凡，有事直接喊我名字，我能感应得到。你说完直接从老头眼前消失。老头当即又被吓了一跳，说来就来，说走就走，这是什么手段？对方怕不是一位仙人吧？另一边，你拿到钱后立即回到出租屋，充了会员后继续看起电视剧来。这时与你合租的李明月走到客厅，当他看到桌面上堆满了外卖盒后，表情有些不耐烦地问道：你的东西能不能收一下？你修炼到仙王境界，原本是可以不用吃东西，奈何凡间食物过于美味，而且搭配电视剧更是安逸。你看都没看李明月一眼，目光直直地盯着电视道：你先别吵我，这集正精彩，看完了我再收拾。李明月有些无奈，他没想到合租的舍友竟是个宅男，每天抱着电视看个不停，而且看的还是一些老的电视剧。就在这时，桌面上你新买的手机响起，你没有去接，眼睛依旧紧盯着电视，可是这铃声却接二连三的响起，听得李明月一阵心烦意乱。你的电话？接啊！你还是同样的姿势不为所动。那我接了。李明月直接点击了接通按钮，还点开了免提。电话那头传来一个女客服的声音：您好，我是西红柿视频的客服，请问是肖先生吗？李明月看了一下你，见你不说话，他就在边上不方便开口，有事情你直接说吧。好的，是这样的，刚刚肖先生的视频账号上开通了会员，我是想来确认一下。李明月柳眉微蹙，一个视频会员而已，还用得着确认吗？电话那头的客户则解释道：正常开通的话是不需要，可刚刚肖先生开通了1万年的视频会员，这引起了我们领导的注意，所以特意致电确认一下。听到这里，李明月人懵了，什么1万年？你这时却开口了。没错，我确实开通了1万年的视频会员。电话那头听到你的声音也有些愣住，客服妹子还以为只是操作失误，可万万没想到是真的开通了1万年的会员。既然先生您没有操作失误，那没事了，祝您生活愉快。李明月感觉心脏有些抽抽，1万年的视频会员那得好几百万，这钱用来做什么不好？不过他也确认了你很有钱的事实，而你想的却是很简单，先开个1万年之后再续费。李明月眼珠子滴溜溜的转动，你很有钱，那为什么还住这种地方？我没钱，这钱是昨晚拿东西换的，对方说足够用来开视频会员，然后我就用来开会员了，不过里面还剩多少我就不知道。李明月有些不相信，我不信，你敢给我看看你手机吗？茶几上自己拿，现在剧情正精彩。你说完又继续转头看向电视，于是李明月直接拿起手机查到了你绑定的那张黑卡上的余额。当那一连串的数字出现的时候，李明月感觉自己的大脑被重锤狠狠锤击了下。亿万富翁就在身边啊，他有想过你很有钱，但是完全没想到竟然这么有钱。震惊过后，李明月放下你的手机，然后掏出自己的手机，在短视频平台搜索起来，有个富豪舍友是什么体验？恰好你看的电视剧也大结局，便将目光放在了李明月的手机上。这是什么？斗手啊，你不会不知道吧？李明月有些惊讶的回答，你看着似乎还挺有意思，于是让李明月帮你下载一个。几分钟后，你下载好了短视频软件，并且注册了一个新号，上面多数都是一些凡人的生活记录，似乎还挺有意思的。虽然你看着内心毫无波澜，可不知道为什么，看完一条之后还是忍不住继续下滑。随后你到了一个直播画面，直播中一少女身穿道袍正盘坐。咦，这世界上居然有修道之人，你也颇感意外。这世上是有修士的，但是大多是以武入道的武修，毕竟这世界灵气枯竭，如果修道的话，第一步引气入体都很难做到。直播间中的人数并不多，只有寥寥10几，而且在下面打字的人也只有1、2。你看了一会，一脸严肃地摸索了起来，5分钟之后才艰难地打出了一句话：盘坐之法错了，呼吸也太过急促。韩玲珑的直播间本来就没什么弹幕，所以他很快就看到了那名无奈
乃仙王说的话。他看着这有些中二的儿子，觉得这只是一个路过口嗨的水友罢了。这位吾乃仙王，你说我错了，那请问正确的盘坐之法与呼吸方式又是如何？可他说完后，过了足足5分钟，也没看到那位吾乃仙王在说话。韩玲珑看到这里有些失望，他前面还是心有一丝希望对方是个高人，可下一刻吾乃仙王又打字道：脚心手心朝上，此乃5星向天。5星，双手心双脚心也不过是4星，那何来5星之说？韩玲珑当即回道。又过了几分钟，吾乃仙王才回复：头顶是座头星，加起来便是5星。噗，哥们儿，你也太扯了吧，还5星向天，真当自己是神仙是仙王了。当即就有个水友嘲讽，你没有理会对方，而是饶有兴致地看着那女主播。不信的话那便算了，说明他与自己无缘，与仙无缘。可如果他照做的话，那自己倒是可以送他一点机缘。韩玲珑在看到你的指点后，便下意识地照做，同时也开始放缓了自己的呼吸，瞬间便产生了别样的感觉，似乎有一丝很独特的气息流入了他的4肢百骸中，竟然真的有用。韩玲珑简直惊讶的无以复加，而你显然也是第一次体会到网络养宠的乐趣。看到这女主播这么听劝，你心中也有一股养成带来的满足感。很好，既然如此，那本王便送你一桩机缘吧。随后你一个字一个字的缓慢打道：送你一样礼物，收着。韩玲珑微微一怔，他虽然在韩家说不上话，但是作为韩家的子孙，他平时也不缺钱，不用了前辈，不用破费。然而话音刚落，韩玲珑猛然感觉有一股极其精纯充沛的气息自他头顶落下，将他整个人都包裹在了一起。韩玲珑当即便明白了过来，这道气息便是前辈送的礼物，这是何等手段！没多时，韩玲珑便将这道气息尽数吸收，整个人的气质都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可当他睁开双眼后，发现那位指点他的前辈直接离开了直播间，甚至连好友都没有加上。于是他直接搜索了一下吾乃仙王，结果发现这世上的中二少年是真的多。等下一次再开播吧，说不定前辈就能看到了。韩玲珑暗暗想着，你这边网络养宠养的正顺，结果手机直接没电关机了。等你插上充电器重新开机之后，便再也找不到那个直播，而你还觉得有些意犹未尽。可接连看了好几个直播，那直播内容都不尽人意。于是你学着李明月靠在了沙发上，以一个舒服的姿势刷着手机，时不时刷到了有意思的视频，还下意识地露出了一丝笑容来。李明月察觉到了你的变化，半个月前这小子像是山里刚出来的，什么都不知道，而且整天就一副表情像是没有感情一样。于是李明天凑到你身边问道：看什么看得那么开心？分享分享一下，让我也乐一下。你举起手机指着上面短视频正在介绍的美食，我想尝尝这个。李明月看清后脸色猛然一变，螺蛳粉。虽说萝卜青菜各有所爱，可螺蛳粉的味道李明月确实受不了。不过外卖到的时候，李明月将屋里所有能打开的窗户都打开，好方便散味儿。可等你打开装着螺蛳粉的盒子时，李明月总感觉似乎很好吃，反倒是自己手里的外卖平时最爱吃的，竟然觉得比不过你手中的螺蛳粉。此时4位老人鬼鬼祟祟的出现在你楼下。老陈，你说那仙人就住在这里，仙人用的是我的专属黑卡，我可以轻易查到对方的使用记录，所以根据我查到这2天的外卖地址就显示在这个小区。陈老头信誓旦旦地道，可是这里看起来很普通啊，怎么看也不像是仙人居住的地方。另一老头疑惑道，他是江南周家的家主，自从陈老头那仙宝面试后，短短2天，陈家一跃成为资金实力最为雄厚的家族，其他家族见状自然不乐意，于是在各种糖衣炮弹软磨硬泡之下，陈老才愿意亲自带着他们去寻找仙人。其实陈老头也是有私心的，因为他见过仙人后资质竟然莫名的提高了，所以陈老头便想能不能求得仙人帮他这老头子一把，他也想多活几年。你懂什么？真正的高人看起来都与普通人一般，舍弃繁华返璞归真，正所谓大隐隐于市，这也是一种修行。此时叶家主突然眼前一亮，看着前方，无垢之体竟然是传说中的无垢之体。陈老头被突如其来的惊呼给吓得一个哆嗦。什么无垢之体？那是我叶家5集中记载的一种体质，纯净无比，一旦练武，那必然能炼至武道至高境界。叶老头解释道。然后众人顺着他的目光看了过去，只看到李明月手里拿着一袋垃圾，站在了垃圾桶边上，脸上满是幽怨之色。李明月没见过像你那么小气的男人，就想吃一口螺蛳粉你都不愿意给。突然他四周看了看，发现没人，然后从垃圾袋中拿出了一个塑料碗，碗里还装着吃剩的一些汤水。他也不知道为何，这半碗面汤似乎有魔力，让他忍不住想要喝上一口。看来这女娃生活的也很苦，竟然在垃圾中找吃的。不远处的叶老头见状不由发出了一声叹息，对方毕竟是传说中的无垢之体，他很愿意帮对方一把。我们世家虽然不愁吃穿，可不少普通人却是连温饱都是问题，老爷也是好心看不得这人间疾苦吧。陈老头缓缓道。叶老头带来的徒弟也是连连点头，师傅一直都是如此，平时看到一些乞丐都觉得不忍心，必定会给对方一些吃食与钱财，家主还会将每年家中收入的一部分捐出去，建设贫困山区。叶老头的形象渐渐在几位老头心中高大了起来，陈老头也很是认可地点了点，老爷大义啊，等我回去也要效仿他，尽自己的一份力拯救一下人间的疾苦。其余几位老头也纷纷点头，表示对叶老头的认可。下一刻陈老头突然疑惑道，咦，老爷他在做什么？众人回过神来，定睛一看，缓缓惊讶地张大了嘴，发现叶老头竟然在抢对方手里的圣汤，而且看样子似乎还要尝上一口。其实叶老头走进李明月的时候，突然闻到了一股灵气，而且这股灵气比陈老头手中那宝散发出来的更为精纯，而灵气的来源正是来自于他手里的那半碗面汤。你在吃什么？叶老头突然开口。李明月嘴才刚到碗边，还没喝下汤，就被这声音吓得一个哆嗦，面汤都洒了不少。叶老头伸手沾了一点，那洒落在了李明月手背上的面汤，然后放进了嘴里，仅仅是手指沾了一下，便感到有一股极其庞大的灵气在他的口腔中炸开。叶老头当场呆立住，李明月则讷讷地看着这古怪的老头，不知道对方想干嘛。随后只听老头道，给我尝一口。李明月一阵错愕，感情这老家伙是来抢食的，不过看对方的穿着也不像是个流浪汉，有必要来与自己
即抢了，可没想到那老头直接上手，快让我喝一口就一小口。不远处的几位家主都纷纷坐不住，要知道叶老头丢的可不是他自己的脸，更是整个叶家的脸，而且因为陈老头手里那仙人所赠的宝，他们几个世家也因此组成了江南世家联盟，那更是丢他们其他世家的脸，丢整个江南省的脸。几位老头连忙上前阻止，可当他们来到了跟前时，众人顿时呆住。女孩手中那半碗圣汤传来的灵气，比陈老头那宝物上附带的灵气都要强上不少。这哪是圣汤啊，明明就是灵气凝聚而成的液体。他们的眼中都渐渐露出了贪婪之色，同时心中也理解了叶老的做法。李明月这下彻底蒙圈了，怎么一下子跳出那么多人抢圣汤？他只是想偷偷尝一下这面汤到底有多好吃，毕竟前面他看你吃螺蛳粉的时候很享受，现在看着对方几人来势汹汹，李明月将面汤交给了对方，然后逃似的飞奔上楼。而叶老头拿到了面汤，迫不及待地喝上了一口，仅仅只是一口，他便感觉有一股精纯至极的灵气在他体内四处游走，从头到脚滋润着他的血肉，才突破9品武者的他，竟然再次突破成为了武道宗师。快，老爷让我尝一口，回去之后那宝物我让你家多使用几。陈老头点起脚，一副垂涎3尺的模样，留点给我，留点给我。赵老头与周老头也纷纷上前，师傅给我也留几滴。老叶的徒弟也在一旁着急道。此时一妇人牵着一只狗下楼，恰好看到了这一幕，也是不由动了恻隐之心，如果不是活不下去，又何必在垃圾中翻找食物呢？人间处处有疾苦啊！心想着，妇人直接走上前去，在叶老头徒弟的手里强行塞了几百块，眼睛微微泛红，同时怜悯道：带这几位老人去吃一顿好的吧，这里是放垃圾的地方，脏。李明月一路狂奔，上了楼，回到了家中之后，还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因为那群老头确实太过吓人了，半碗吃剩的面汤而已，用得着这么疯狂吗？想了想，李明月又点了一份螺蛳粉，可他发现自己新点的这份螺蛳粉明明是与萧凡先前点的是同一家，可谓并没有萧凡吃的时候感觉那么诱人。随后他直接问道：你刚刚吃的螺蛳粉为什么和我的不一样？你是不是加了什么东西进去？哦，加了一道仙气。萧凡如实回答。李明月见状则是翻了个大大的白眼，还仙气，老娘信你个鬼！想不到个所以然来，他只好觉得是那时候自己恰好饿了，所以才感觉对方的螺蛳粉诱人。至于其中一些细节，包括那几个老头为何也那般疯狂地想要喝上一口，他倒是没有继续往下想。接下来一连好几天，萧凡都待在家中，吃完了躺，有吃的便起来，整天捧着手机看得不亦乐乎，俨然一副宅男的模样。而李明月也发现，他每次下楼去丢垃圾的时候，总能看到不远处那几位老头在虎视眈眈。只要他提着垃圾下楼，那几位老头必然会跑过来抢着翻找。叶老头在那次喝完一口面汤之后，成就了武道宗师之境，赵老头与周老头也成为了9品武者，就连资质最差的陈老头修为都接连提升2个境界，从4品提升到了6品武者。他们也渐渐明白了过来，仙人就住在这里，那位拥有无垢之体的女子必然是侍奉在仙人左右的存在，而那半碗灵液自然是出自仙人之手。他们可不觉得那只是半碗面汤。叶老头分析道：仙人想必已经知道了我们的到来，是故意为之赠予我们机缘。那为何仙人要以这种方式？赵老头反驳道：毕竟他们都是江南省几大世家的家主，去翻找垃圾，确实在面子上有些说不过去。这是一种修行。你试想一下，如果我们不放下身段，那岂不是与这机缘生生错过？这是仙人给我们的考验。叶老头斩钉截铁道。此话一出，众人都纷纷表示赞同。陈老头提着一袋垃圾，兴冲冲地跑了回来。走走走！陈老头招呼着，几位老头跟上他跑着离开，出了小区，提着一袋垃圾就转身进了一辆豪车之内。快打开看看，仙人有没有留下什么好东西？赵家的老头迫不及待道。接连几天，他们都守在楼下，等着李明月下楼丢垃圾。可自从那次之后，他们再也没有从垃圾中找到什么好东西。可纵使如此，他们还是抱着很大的希望，每次打开垃圾袋都像是开奖一样，心情激动。没东西，陈老头有些气馁。什么表情？你这什么表情？叶老头顿时喝道：仙人赠下机缘，那是对我们的认可，你这还希望仙人每次都能给我们留下些什么？做人不能太贪心。对，是我的错，竟然想从仙人身上得到更多。陈老头闻言也恨不得给自己一大嘴巴子。刚刚他那心中的失望，说好听是对仙人的不满，说难听那就是对仙人的亵渎啊。上次那一口灵液你们都没消化完吧？赵老头问道。众人点头。赵老头见状不由也点了点头，看来仙人也是为了我们好啊。为什么？叶老头问道。那一口灵液其中蕴含的能量有多浓郁，这你们都亲身体会到，这用不着我说了。如果在我们没消化的前提下再次吸收这么精纯的灵气，后果是如何？周老头思索片刻，喃喃道：轻则经脉承受不住，导致损毁武道根基，修为倒退；重则走火入魔，身死道消。闻言，大家都不由倒吸了一口凉气。如此看来，仙人是不想害他们。我们先找个地方闭关数日，彻底炼化这股灵气。叶老头提议道。老头们连连点头表示赞同。
很快，这辆在小区门前停了数日，引得不少人猜测是哪位富豪停在这的豪车缓缓驶离。李明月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自己的心理作用，发现每次经过萧凡手的食物都会变得异常美味，所以每次都点与萧凡相同的外卖，并且等他刚拿起了准备开始吃的时候，就说对方拿错了，然后从他手中夺来。萧凡自然明白李明月是冲着自己往食物中施加的那一道仙气，于是每次都会同时在2份食物中添加仙气。只不过李明月还是坚持要吃萧凡手中那一份，对此萧凡也并没觉得有什么，反而是李明月虽然身体被萧凡重新塑造过，寿命远超普通人，可终究没有修炼，以至于被他吃进去的仙气并不能作用于自身，只会吃多少拉多少。想到这里，萧凡放下了手中的碗，认真的看着李明月道：“要不我教你修行吧？”李明月翻了个白眼，没有理他。萧凡见状也不再坚持，如果李明月同意，哪怕如今这世界灵气枯竭，萧凡也可以保证对方日后能飞升仙界。可李明月并没有相信他，萧凡也没有为了让他相信而展现自己的手段，一念之差导致不同的结果，这便是缘。而李明月注定与修炼与成仙无缘。想到这里，萧凡突然想起那个在网上直播修行的少女，这几天过去了，对方应该已经筑基了吧？而且她的资质看起来很不错，突破筑基也是有这个可能的。于是吃完饭后，萧凡又打开了手机，刷起了视频。他没有特意去寻找韩玲珑，如果俩人真的有缘的话，那必然会刷得到。随后他竟然真的又看到了那位修炼的少女，依旧是一身的道袍，摆出那标准5星向天的盘坐姿势。唯一不同的是，他整个人的气质都发生了很大的变化，而且直播间内的观众也是比上次多了许多，竟然有万人观看。而这上万人都是被韩玲珑那出尘若仙的气质给吸引的，再加上她那绝美的容貌，竟然让一众老色批心中生出不敢亵渎的想法，因为韩玲珑太符合他们心中仙子的形象了。而这上万人都没几个人发弹幕，只是静静看着这直播画面，因为仅仅看着便能让人觉得内心清明平静。萧凡则微微皱了下眉头，当初自己可是赠予对方一道仙气，这足以让他的起步远超其他修士，可为何过去了几天，对方仍然只是练气境，还没筑基？对此，萧凡直接打字问。经过几天的练习，萧凡彻底掌握了用手机打字这项技能，并且速度还远超常人。这么多天过去了，你还没筑基？你这几天在做什么？话里带着些许责备的意味。看到此话的韩玲珑当即一怔，先点开萧凡的资料，确定对方便是那位前辈之后，他连忙下了直播，直接给萧凡发过去了私聊。前辈，我这几天一直都按照你的方法修炼，从来不敢懈怠，可是我也不知道如何筑基。韩玲珑道。看到韩玲珑突然下了直播，萧凡也是一愣，不过随后便看到了他给自己发来的私信，不知道如何筑基？难不成对方此前并不是修士，而只是一位普通人？见对方没有回应，韩玲珑继续道：“我的修行之法是祖传的，可不知为何用这祖传的方法却无法催动体内的气息。”闻言，萧凡算是明白了过来，这还真的不能怪韩玲珑，因为他所给的那并不是灵气，而是一道仙气，用催动灵气的方法，自然是无法催动仙气的。然后便打字道：“是我考虑不周了，我这就送你一门为你量身打造的修行功法。”韩玲珑见状猛然一喜，随后道：“前辈，我现在就在临海，你告诉我一个地址吧，我亲自上门拜访。”不用。韩玲珑心中不由有些失落，于是继续打字道：“那我给你我的地址吧。”可地址还没有发出去，他突然感觉自己的脑海中多出了一段信息，这是修行之法。与此同时，他也明白了过来，自己所修行的并不是普通的灵气，而是仙气。这是仙人的手段。韩玲珑大惊失色，他原本只觉得这前辈手段非凡，是个了不起的修士，可万万没想到对方竟然是一位仙人。也就是说，他日后的修行不仅仅是成为一名修士，更有可能如那1000年前的先祖一样，成为一名仙人。想到这里，韩玲珑猛然一怔，他心中浮现了一个大胆的猜测：这前辈该不会就是……念头至此，韩玲珑犹豫了几分，便打了一行字发出去：“不知道前辈你如何称呼？”姓萧。萧凡打字回道。见此，韩玲珑直接道：“萧前辈，请受晚辈一拜。”发完这一行字之后，韩玲珑当真将手机摆好，重重地朝着对话框磕了几个头。萧凡自然心有所感，同时饶有兴致道：“想做我徒弟吗？”看到这句话，韩玲珑顿时愣住了。要说之前的指点，还有这授予的修行之法，就足够让韩玲珑受宠若惊了。看到这仙人前辈想要收自己为徒，他有想过拒绝，因为对方是仙人，他不敢贪图太多，可又不想就此错过，于是当即打字道：“师尊在上，请收徒儿韩玲珑一拜。”
然后又是对着手机上的对话框跪拜在地。萧凡点了点头，打字：行了，起来吧。他修行万年，虽为仙王，但却没有收过任何一位徒弟。至于姬无月，虽然萧凡教过他一些，可在他心中，他并不把对方当成是徒弟。而这韩玲珑算是他名义上第一位徒弟。此刻的韩玲珑如梦似幻般，感觉这一切都不太真实。他可是被一位仙人收做了徒弟啊！下一刻，只萧凡又打出了一行字：你每日开启直播修行即可，如果我看到了，会给你一些指点，指出你修行中的不足。谢师尊。韩玲珑打字回道。随后他又打字：师尊，我总感觉这样有些不太正式。那你想如何？萧凡打字：我想见师尊一面。见状，萧凡从沙发上站了起来。好学听话的孩子总是讨人喜欢。反观在边上打瞌睡，嘴角还有一缕晶莹垂下的李明月，萧凡不由得摇了摇头。一步迈出，萧凡直接出现在了韩玲珑所在的酒店房间内。此时的韩玲珑心中怀着激动，等待着对方的回应。可下一刻便感觉房间里多了一人。韩玲珑被的一下子从床上蹦了起来，然后一脸警惕地看向萧凡。很快他便察觉到了一丝熟悉感，那是与自己体内气息同源的感觉。是师尊。韩玲珑试探性地开口道，因为他也不太确定，还以为对方是个头发胡子都是花白、仙风道骨的老人。可萧凡看上去也不过20出头。随后萧凡一挥手，韩玲珑发现自己身处在一个陌生的地方，而且这里到处都充斥着浓郁的仙气。这里是无上仙界。萧凡回道。仙界？我这是成仙了吗？韩玲珑大惊。只是想让你借用这仙界的本源仙气筑基而已，成仙还没那么快。萧凡解释。韩玲珑作为数万年来的第一位徒弟，他自然会认真对待，甚至不惜亲自带他进入仙界之中。韩玲珑瞪大一双充满好奇的眼睛，四处打量，发现自己站在一个绿油油的地面上，而抬起头看去，天空也是绿油油的。仙界好绿啊！看出了韩玲珑的震惊，萧凡解释道：这看到的天地只是2片叶子罢了。闻言，韩玲珑心中更是翻起了惊涛骇浪。这只是2片叶子？世界树的叶子一片就足以生活一个甚至数个种族。萧凡解释道。他也认了出来，天上还有远处地面上那连绵如同山脉般的，竟然是一片叶子上的脉络，简直恢宏至极。仅2片叶子便巨大的如同一个世界，这怎能不让他震惊？甚至平时他连想都不敢想。不过他震惊归震惊，他还是明白自己要做什么的，于是直接原地盘坐起来，用5星向天的方式筑基。见对方的心性如此，萧凡也很是满意。虽然被仙界的这不足一脚的光景所震撼，但还是很清楚自己要做什么。这一心修炼求道的性格倒是与他有几分相似呢。于是他决定再帮对方一把。四周的仙气开始朝着韩玲珑汇聚而去。除了在仙界中出生的那些生灵，韩玲珑恐怕是第一个在仙界用仙气筑基的凡间修士了。韩大力是无上仙界中一名普普通通的人仙，他虽然自凡间修行，飞升这仙界已然有1000年，可境界仍停留在人仙境。他虽然在飞升之前是凡间中一位鼎鼎大名的大修士，受万人敬仰，可在这仙界区区一名普普通通的人仙境，没人会将他放在眼中。他也是在仙界苦苦挣扎。今天他在世界树想要寻找机缘，突然一股熟悉的感觉自韩大力的心中油然而生。这种感觉自他脱离凡尘飞升仙界以来就没有再出现过，是血脉的感应。有后人飞升了？韩大力难以置信。要知道1000年之前，凡尘中的灵气就已经足够稀薄，他是因为修炼资质不错，加上有几次奇遇，才能在寿元将近之际成为人仙。他也试过在这仙界中寻找与他来自同一个凡尘世界的修士，可是他从来就没有碰到过。再加上仙界确实很大，1000年以来他也只探索过这仙界中的一角罢了。于是他一激动，就准备去看一下。韩玲珑这边，在萧凡的帮助之下，筑基很是顺利，而且实力远超其他同境修士。这样的起步，甚至远超仙界中的一些巨头，乃至萧凡。至此，萧凡也不由有些期待韩玲珑日后会有何等成就了。师尊，我筑基成功了！韩玲珑睁开了双眼，兴奋道。萧凡满意的点了点头，道：你现在是以仙气筑基，寻常的灵气对你的作用不大，这是2颗极品仙石，你先用着，用完了再给你。说着，他取出了2颗拳头大小的仙石。韩玲珑激动的接过，满脸的向往。师尊，我以后也能成仙吗？萧凡一笑，成仙？你的目标还可以放远一点。那成仙后是不是就可以长生了？闻言，萧凡微微一怔，因为他回想起来自己修炼之初也问过自己的师尊。当时萧凡的师尊只是揉了揉他的头，说：
为师都还没有成仙呢，这我回答不了你。或许当初自己的师尊已然知道，就算成仙也做不到真正的长生，充其量只是寿命会比普通人长上许多罢了。可就是师尊没有告诉他，所以萧凡一直将长生当作修炼的目标，一直至今。如今他也有了徒弟，想了想，还是对韩玲珑道：“只要努力修行，肯定可以修得长生。”韩玲珑眼神坚定的点了点头。那我们回去吧。萧凡道，手一挥，两人直接消失在了原地。而不远处有一道身影呆立当场。韩大力没看错，那年轻人是一位仙王，而且是无上仙界中的那位最强战力萧仙王。那少女也是自己的后人，而且韩大力还听到自己的那位后人喊萧仙王师尊。要知道，他这位韩家的老祖在这无上仙界只算得上是苟且存活罢了，没想到自己的后人竟然是仙王的徒弟，而且那后人女子的修为也不过堪堪筑基而已，竟然被萧仙王给带入了仙界。作为仙界盘踞一方的仙王巨头，更是仙界中的战力最强者，萧凡的传说遍布整个无上仙界，就连韩大力这种普通人仙也听到过不少，刚飞升之际甚至还想追随人家仙王。只可惜无论是仙界中的哪一位仙王，都看不上这一名普普通通的人仙。而且韩大力可没听说过萧仙王有过徒弟啊，那岂不是说自己的后人能得到仙王传承，而且还是独一份的。想到这里，他当即大喜，便朝着仙界之上那座金色的仙王殿而去。他的后人都是萧仙王的唯一徒弟，那他身为韩家的老祖，是萧仙王那徒弟的祖宗，那说不定能在萧凡的地盘获得一些机缘。韩玲珑感觉自己像是做了一场梦，一切都是那么的不真实。如果不是感受到体内那实打实的修为，他甚至觉得自己下一刻就会醒过来，而且醒来后发现自己还是那个没有丝毫修武资质的韩家女子而已。而看到了仙界的宏伟，虽然只是那不足一角，都足以导致韩玲珑的心境产生很大的变化。与仙界与长生相比，韩家的振兴反而不足一谈了。回过神来，韩玲珑打量了一下四周，发现自己回到了之前的酒店内，而四周都没有师尊的身影。师尊呢？他正疑惑着呢，手机上就传来了萧凡的一条私信：以后的路能走多远，全看你自己了。等你修为再提高一些，我再送你一些宝物。闻言，韩玲珑有些失落，并不是觉得萧凡不肯帮自己，震惊于萧凡的手段以及仙界的光景，对于这个师尊，他也只是来得及匆匆看上一眼。或许这就是仙人吧。不过韩玲珑也知道，萧凡必定不是寻常的仙人，因为在韩家的记载中，韩家也出现过一名仙祖成功飞升仙界，可千年以来，哪怕韩家没落如这般，也没见过自己那位仙祖下凡帮一下自己的后人。李明月那边，原本正打着瞌睡的他，渐渐发现了四周安静了下来。平时萧凡看短视频外放的声音消失了，猛然睁开双眼时，才发现身边早已空荡荡，二话不说便夺门而出。这几天萧凡都没有再表现出自杀的行为，只是老老实实在家，可恰好如此，让他放松了警惕。打了几分钟瞌睡的时间，萧凡人就没了，肯定是趁自己没注意，又跑去自杀了。一股自责的情绪充斥了他整个内心，还是熟悉的天台，还是那个熟悉的位置。萧凡拿着手机，刚给韩玲珑发过去一句话，就听到了身后的脚步声，不用回头便知道是李明月。懒得和他说话，萧凡纵身一跃，直接跳了下去。而刚匆匆跑上来的李明月便看到了这么一幕：萧凡跳楼了。与上一次不同，上次他是以为自己将萧凡推下楼了，可他觉得那只是自己的错觉。可这一次是真真切切的看到他往下跳了下去，脚下一软，一屁股坐在了地上，然后颤颤巍巍的拿出了手机。几分钟后，几张熟悉的面孔再次出现：报假警，浪费警力资源是违法行为，请跟我们走一趟吧。无上仙界仙王殿，姬大人，外面有人求见仙王。姬无月正把玩着手里的一块暗金色的令牌，头也没抬的问道：何人？不认识，对方只是一位普通的人仙。不见。姬无月挥了挥手道：这种小事还要特意来禀报吗？不是，姬大人，对方说与仙王大人有关系，而且看上去也不像说谎。闻言，姬无月问道：什么关系？他说自己是仙王唯一徒弟的仙祖，想要见一见自己的后人。姬无月直接站了起来，冷声道：仙王徒弟的仙祖，指的是咱们的萧仙王吗？那名手下被吓得一阵哆嗦，在他的记忆中，姬大人一直都以一副温柔的形象示人，何曾见过他如今这般冷着脸，当即讪讪道：他说是。姬无月确实生气了，可又不知为何这般生气是萧凡收徒的消息触动了他心中的某一根弦。姬无月直接出现在了韩大力的面前，气势如虹，压迫的韩大力整个人瘫软在地。说，仙王徒弟是怎么一回事？姬无月数万年都追随萧仙王身边，更是号称仙王之下第一人，
而韩大力区区一名人仙，哪里接触过这种大人物啊？被这气息压得喘不过气来，并且差点被吓得当场尿出来了。大人，我亲眼所见。于是韩大力不敢隐瞒，将自己在世界树的其中一片叶子上看到了与自己有血脉联系的一位后人，在萧仙王的帮助下筑基，并且还喊他师尊的事情全盘托出。姬无月也不知道为何自己要这么生气，握紧了拳头，指甲也深深嵌入了肉中。见姬大人那冷若冰霜的模样，韩大力也不敢多说什么，只能跪在他面前静静的等。我知道了，你滚吧。姬无月冷声道。听到这话，韩大力如蒙大赦一般，逃也似的离开。而先前那蹭点仙王机缘的想法早就被他抛之脑后，而且是再也不敢生气。韩大力走后，姬无月才寒声自言道：我倒要看看是什么样的凡人能成为仙王的唯一徒弟。下一刻，姬无月化作一道流光，朝着下凡的位置而去。他不知道的是，他离开之后，一道身影在不远处渐渐浮现。凡人？难不成萧凡那家伙下凡了？为了不和我一战，甚至不惜逃下凡间之中，萧凡啊，我多少有点看不起你了。话音刚落，那道男子的身影也朝着姬无月的方向飞去。韩玲珑正在吃着饭呢，家里传来信息，说那位与他们韩家有婚约的人在前几天死于一场车祸中，让他不用再寻找，尽快回金陵。韩玲珑从语气中听得出，那有婚约之人虽死，但是家中应该是立马又给他安排了一场亲事，只是这一次不知道是江南省的哪一个世家。可不管是哪一家，韩玲珑如今也不会再任由家族的操控，成为一个联姻的工具。于是决定明天回去，直接就亮出自己修道者的身份。可这时，眼前突然就出现了一位紫衣女子，正一脸寒霜地看着他。姬无月与韩玲珑俩人默默对视了片刻，韩玲珑很快就反应了过来。姬无月并没有收敛他体内的气息，是打算给这韩玲珑一个下马威。他感觉得出来，韩玲珑体内有一道属于萧凡的本源仙气，想必此人就是萧凡的那徒弟了。而且虽然是凡人，体内运转的却是仙气。如此看来，那人仙没有说谎，萧凡确实将这凡人带上了仙界，用仙气筑基。韩玲珑嘴里的食物还没嚼碎呢，便硬生生的咽了下去。面对这突然出现的而又陌生的女子，呆了片刻，然后发出了一声感叹：好美啊！姬无月无论是容貌还是气质，在仙界中都属于最为出众的，所以她除了仙王之下第一人的称号，还有一个仙界最美仙子的头衔。姬无月下凡的时候，有想过对方会被吓到傻，或者吓到失禁，可完全没想到竟然会得到一句夸赞。而看样子，这夸赞还是出自真心的。顿时就感觉心头有一盆冷水浇下，浇灭了心中那无名之火。纵然如此，姬无月依旧没表露出来，而是继续冷声道：你就是仙王的徒弟？仙王？韩玲珑思索片刻，随后反应了过来，他说的是师尊。于是干脆利落的点了点头，随后又试探性问道：你是师娘？啊！姬无月闻言顿时有些不知所措，只感觉自己的心砰砰直跳。韩玲珑见那原先还一片寒意的脸快速升起了两抹绯红，当即道：你果然是师娘，我刚刚还奇怪师娘你的气息为何有些熟悉呢。姬无月内心狂跳。韩玲珑见姬无月这般，突然反应了过来，连忙放下了手中的碗，站了起来，在姬无月面前行了个礼：师娘在上，请收徒儿一拜。于是乎，姬无月在这一声声的师娘中慢慢迷失了自我，逐渐沦陷。快起来吧！姬无月亲自弯下腰，将韩玲珑给搀扶了起来。韩玲珑甜甜的露出了一个笑容：师娘你真温柔。姬无月不由伸手摸了摸她的头，至于她原本下凡要做什么，倒是全忘了，心中只有一个念头：这孩子怎么就越看越顺眼呢？于是韩玲珑挽着姬无月在床边上坐了下来。对于美帝事物，无论男女都反抗不了，韩玲珑也是看着姬无月那脸庞，一时都呆愣住了。难怪师尊会喜欢上你，师娘你也太好看了吧！韩玲珑眼中满是小星星。成仙之后，在仙界生活，肉身也会发生一些细微的变化，会朝着完美的方向发展。在仙界的人长得都很好看。姬无月解释道：就算这样，师娘你也肯定是仙界第一大美人。韩玲珑赞叹道。姬无月温柔地揉了揉韩玲珑的脑袋，她越看越是喜欢，眼神里都渐渐升起了些许宠溺，就像看着自己的孩子。随后问道：你师尊只帮你筑基，送了2枚仙石给你修炼用，其他的东西都没给了。师尊说我现在境界太低，等以后再送。而且徒儿也觉得修行一道主要还是靠自己，太多外力影响，虽然可以短时间内快速提升，但是以后的路很难走远的。韩玲珑道。闻言，姬无月也是点了点头，有这种悟性，这孩子日后的成就必然不会低。于是他拿出了一件仙器，是一件青色素衣。不管怎么说，我作为师娘也要给徒儿一份见面礼不是？姬无月红着脸道。
这是你师尊当初给我炼制的，只不过我不喜欢，就送你了。韩玲珑没有去接，而是犹豫道：“这是师尊送师娘你的，我不能要。”姬无月笑容更甚了几分，这孩子真懂事，真讨喜。没事，你师尊当初也只是为了练手，可是一口气炼制了数百件呢，师娘我亲自送的，想必你师尊也不会说什么。在姬无月的再三坚持之下，韩玲珑满心欢喜地收下了这仙气素衣。当即便试穿了一下，随后他发现镜子中的自己气质顿时就发生了巨大的变化，甚至与师娘的气质都有些相近了，当真是仙气飘飘。最主要的是，穿上这仙气衣服时，体内的仙气运转速度也突然提升了几分。这件衣服竟然还是可以辅助修行。韩玲珑如获至宝，开心的像个孩子。又聊了一会儿，姬无月见时间不早了，这才起身道：“玲珑，师娘还有事，就先离开了。那什么时候再能见到师娘你？”韩玲珑多少有些不舍，或许是自小失去母亲的缘故，她在姬无月身上竟感觉到了一丝母爱。姬无月笑道：“很快，等仙界的事情处理完，到时候我也来凡间陪你。”韩玲珑乖巧的点了点头。姬无月正要离去，等等！韩玲珑突然喊道，然后只见她腾腾腾的光着脚跑向了自己的行李箱，在里面翻找出了几本书。师娘，你也知道我区区凡人，所以也没什么送得出手的。我想师娘你一直待在仙界可能会无聊，所以送你几本书，这个在仙界应该没有。姬无月本来是不觉得凡间有什么东西能吸引她的，可当她看到韩玲珑手中几本书的封面，如何与仙王谈恋爱，霸道仙王爱上我，生米已成熟饭，仙王爹爹你哪里逃？于是她便神使鬼差的收了起来，同时对这几本凡间书籍中的内容产生了极其浓厚的兴趣，只想着赶紧回到仙界，然后独自细细品读一番。对于姬无月的下凡，萧凡是不知道的，他可没有没事就用神识查看凡间变化的兴趣，只是觉得家中没了李明月，显得安静了不少。轰隆！一阵雷声猛然在高空中炸响，雷声震得窗户玻璃都发出了一连串的抖动声。萧凡微微抬头看向了那乌云密布的窗外，哪个家伙不知死活，竟然想强行下界。喃喃说完，又继续刷起了手机。对此他也是不怎么关心。高空之上，一身穿黑甲的长发青年站立在了虚空中，黑色的长发飞舞，脸上满是怒容。他看着头顶那一片漆黑如墨的乌云，大人，请回仙界。那乌云之上竟然传出了一道人声，声音中没有任何的情感。你要阻止我？吾乃这凡间的天道，这是吾之职责，是大人你过界了。天道的声音说道。萧凡能下界，我凭什么不能？那位大人面对质问，天道的声音也是一顿，随后道：你与那位大人无法相提并论。闻言，青年怒色更重。他以战为道，自修道以来便是同境界中无敌的存在，直到数万年前碰到萧凡，对方竟然以低于自己一个大境界的修为，生生将他给击败。至此，他便有了一道心魔，心魔的来源正是萧凡。于是每次自己修为有所突破，都想着去找萧凡打上一架。纵使对方的修为已经超过了自己，成为了仙王，在面对他的时候，青年也丝毫不惧。萧凡就是他一生之敌，是不可能承认自己弱于对方。于是听到这凡间天道说他无法与萧凡相提并论，他才这么生气。不过不到万不得已，他还是不想与这天道为敌，强压着心中的怒气，质问道：那姬无月呢？我亲眼看到你放他下凡，他有那位大人的手令。又是萧凡，又是萧凡。黑甲青年一挥手，一杆血色长枪出现在了手中，一脚踏在了虚空中，手中长枪挥动，直指苍穹。血色的枪尖迸发出庞大而凌冽的气息，导致周遭的空间都发生了一阵扭曲。杀！一声高喊，青年直接杀上了苍穹。月儿，你这是怎么了？怎么还被拘留上了？李明月的闺蜜赵灵问道。李明月垂头丧气，我明明看到他从楼上跳了下去，怎么还说我报假警呢？那可是一条人命啊，我会拿来开玩笑吗？赵灵知道李明月生性善良，在读书的时候看到学校保安用粗暴的手段驱赶甚至虐杀校园中流窜的野猫，他都会不忍心，甚至不惜用自己那不多的伙食费给猫咪们找到新住处。可警察都说了，根本没人跳楼。李明月突然感觉万分委屈，顿时靠在了赵灵的肩膀上，嚎啕大哭了起来。赵灵连忙安慰道：好啦，别哭了，这不放出来了吗？不是。李明月一边委屈的哭着，一边道：我这辈子都没写过这么长的保证书，手太酸了。呜呜。赵灵一阵无语。这时天突然就黑了下来，紧接着一阵刺耳的雷声响起，把路上的行人都给吓了一大跳。而且这雷霆声似乎还夹杂着一声铿锵之音，宛如重兵交接而发出的，震人心魄。哎呀，快下雨了，我的衣服还在阳台上晾着呢。赵灵说完便快速离去。赵灵虽然是江南赵家的子嗣，
可是他对赵家的家业并不感冒，因为他相信自己即便不依靠赵家，也能在这遍地黄金的临海闯出一片自己的事业。可事业也才刚起步，所以他过得也并不富裕。回到了租的房子内，赵林还庆幸着雨没落下，于是3步并作2步，快速朝着阳台跑了过去。然后他呆住了，因为一个浑身赤裸、面容异常俊朗的长发男子正趴在他的阳台边上，似乎晕倒了过去。赵林错愕了一小会儿，很快便冷静了下来，小脸红扑扑的，对着这晕厥过去的男子拍了几张照片，然后才走过去，咽了几口口水。赵林试探性的伸手戳了几下男子身上那棱角分明的肌肉，心脏一阵狂跳。他红着脸看向那逐渐开始明朗起来的天，虔诚的双手合十，似乎是在感谢上天的馈赠。李明月回到了家中，看到萧凡的时候，可表情并没有什么变化，依旧一副面无表情的样子。他径直走到了萧凡边上，并且在他旁边空出来的沙发位置上坐了下来，双目无神地看向前方。前方是电视机，可此时电视并没有打开。萧凡。过了不知道多久，李明月突然开口：“萧凡也察觉到了他情绪上的不对劲，毕竟在他家住了这么多天，还是很有必要关心一下的。怎么了？我突然明白你当初说的帮我是什么意思了。”李明月道。萧凡也感觉有些意外，这女人终于明白过来了吗？其实萧凡一直对他说的都是实话，关键就在于他不信，并且还总能脑补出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来。然后李明月继续道：“自从那天晚上在天台上遇见了你，我就发现我变好看了，身材也变好了，而且吃饭也比以前香很多。我原本还以为是癌细胞扩散到全身造成的，其实……”萧凡闻言淡然一笑：“震惊吧，凡人。”可李明月说着说着，突然抽泣了一下，声音也开始变得哽咽了起来。“其实我们已经死了，死在了那天晚上，对吗？”萧凡错愕，不过还是道：“我们没死。”“你别骗我了，我早就该想到的，好几家医院的检查结果怎么可能会同时出错？还有你明明从天台上跳了下去，却什么事情都没有。还有，你那卡上的余额，那明明就不是阳间的数额。”越说，李明月越发坚信自己这已经死了的事实。随后，李明月低下了头：“真羡慕你，还有家人给你烧钱，而我死了都那么穷。”说到这里，李明月是彻底绷不住了，趴在了沙发的扶手上，嚎啕大哭起来。萧凡微微张了张嘴，却不知道说什么，因为他也很好奇，这女人到底是怎么想的，将这一切都联系起来，最终得出的却是一个这样的结果。关键是还说得那么有理有据，还真让人不知道该如何反驳。纵然是萧凡，一代仙王，心中也不由对这凡人升起了几分佩服。一般人还真没他那么能想。可萧凡为了除掉这误会，还是开口道：“看着我。”声音不大，却直入灵魂。李明月当即收起了哭声，讷讷地看向了萧凡。只见萧凡身上的衣服缓缓变化，由原本的短袖牛仔裤变成了一身紫金色的长袍，而且头上的短发也在快速生长，彻底变回了当初在天台上与李明月初见时的模样。只见萧凡的双眸清冷，时刻透露着一股睥睨天下的气势，随后缓缓开口：“吾乃仙王。”话都还没说完，李明月又哇的一声哭了出来，边哭还边说道：“还说我们没死，只有鬼才会这样变吧？”萧凡放弃挣扎了，不再理会他，而是继续拿起了手机，在沙发上葛优躺，而是任由他自己乱想，能想通最好，想不通也就算了。果然，李明月哭了几分钟后，哭声又顿时停了下来，并且自言自语的喃喃道：“那我死了，灵儿为啥还能看到我？难不成灵儿也死了？可那医院的医生我也认识，还有这楼里的邻居。”过了好半晌，李明月终于想通了，自己压根就没死，而萧凡应该是个玩魔术的吧？似乎只有这样才解释得通了。萧凡察觉到了李明月情绪上的变化，勾了勾嘴角，果然自己的解释是徒劳的，这凡人天赋异禀，能自己脑补回来。又过去了几天，萧凡依旧一直宅在家中不出门。对此他并没感觉无聊，毕竟平时修炼闭关动不动就几百上千年，加上与那枯燥的修炼相比，手机上的内容可谓是丰富多彩。而此时，李明月洗了头，换了一套新衣服，同时还化上了淡淡的妆容，从房间内走了出来。“别玩手机了呗，陪我出去一趟。”李明月微笑着道。“不去。”萧凡斩钉截铁，同时侧了个身，面向了另一边，背对起李明月来。李明月咬咬牙，可又觉得无可奈何，只能独自出门。就在李明月离去后1个小时左右，萧凡突然收起了手机，从沙发上站了起来，目光看向了窗外。叶舟、赵晨4位老头并排坐在了一处公园的长椅上。这几天时间，他们算是彻底炼化了体内的灵气，除了修为上都得到了巨大的提升，整个人的精气神都不一样了。虽然容貌上没有什么变化，但是都感觉自己年轻了10几岁。仙人手段，当真是鬼斧神工啊！
赵老头发出了一声感慨，他在这短短的几天修为再上一层，与叶老头一样，同为宗师之境。叶老头点点头，建议道：“仙人如此大方，赠予我们机缘，我们也不能小气，对不？”众人纷纷点头称是。可随后他们又苦恼了，人家可是仙人，就算他们有这个心，而且身为江南省几大世家的家主，却实在想不出有什么可以给仙人的。论钱财，对方似乎暂时不缺，因为陈老头时刻关注那张卡的消费情况。叶老头原本还想将自己的2位孙女送给仙人，可当看到李明月那一刻起，无论是外貌还是资质，自己的孙女与其都有着巨大的差别。正想着，突然有一个肩上挎着挎包的年轻人低头快速从几位老头面前跑过。与此同时，不远处传出了一声女人的尖叫：“抓变态啊！变态！”4位老头一怔，光天化日之下竟然出现变态。只见那女人脸上满是羞怒之色，指着那刚刚从老头面前跑过去的年轻人。叶老头闻言，第一时间动了起来：“我辈武者，当路见不平，拔刀相助！”宗师的气势爆发，一眨眼的功夫便朝着那年轻人抓了过去。可就在手即将抓住对方的时候，那年轻人的速度竟然一下子提升了数倍之多，嘴里还喃喃着：“对不起，我不是变态，对不起，别抓我，我不是变态。”然后年轻人的身影竟然化作了一道流光，直冲天际而去。叶老头停了下来，看着那道消失在天边的流光，惊讶的久久说不出话来。现在当变态的门槛都这么高了吗？100里外的一处山上，一年轻人蜷缩着蹲在地上，身子在瑟瑟发抖，似乎很害怕，而且口鼻中还有金色的血液不断涌出。“我不是变态，别抓我，我不是。”萧凡来到了他的身边，看到这人的时候也不由怔住了。他原本在家躺得正舒服，而正好此时一道气息引起了他的注意，那是属于一位仙人的本源仙气。于是他便发现有一仙人身上伤势极其严重，甚至不惜动用那仅剩的一丝本源仙气来逃跑。萧凡也觉得好奇，不知道在这凡间有什么东西能将一位仙人逼迫到如此绝境。可等他看到那人的时候，他便明白了过来。杨战，似乎是听到了萧凡的声音，那年轻人猛然抬起头来，然后直接扑了上去，紧紧抱住了萧凡的大腿。“哥哥，救救我，我不是变态。”萧凡明白他心智受损，这是一种本能的求救，否则以他那高傲的性格是绝对不会像自己这般求救的。看来前几天强行下凡惊动了天道的那位仙人就是杨战了。被天道削去一身修为，心智严重受损，那原本用来保命的一丝本源仙气也被他给用了。萧凡也微微皱眉，这种情况比他先前猜测的更加糟糕。“跟我打了数万年，到头来却还要我救你，先保住你的命吧。”喃喃说了一句，萧凡伸手在杨战的头顶上轻轻点了一下，杨战口鼻中流淌而出的血当即便止住了，同时还缓缓闭上了双眼，昏睡了过去。这时一阵手机铃声响起，萧凡在杨战的挎包中翻找出了一部屏幕都已经裂开了的破旧手机，来电显示玲玲。萧凡接通，电话那头当即传来一个语气着急的女声：“帅帅，你去哪了？”就在准备开口回答的时候，通讯断了。萧凡发现是手机彻底坏掉了，怎么按都没反应。赵玲家中，原本约好与李明月一起去参加大学的同学会，可在路上的时候，突然通过家里的监控看到帅帅自己走出去了。当初正是赵玲救了杨战。杨战醒来之后似乎什么都不记得了，而且智商相当于几岁的小孩，所以问不出对方的名字，便给他取名帅帅。可能是睁开眼看到的第一个人就是赵玲，所以心智受损的杨战对他无比依赖，而且还只听他的话，而他也恰好能给赵玲一些心理上的慰藉。所以看到帅帅独自走出家门，他才这般着急，连聚会都不准备去参加了，匆匆回家，并且在家的周围寻找了一遍。“玲玲，没事的，一定能找到的。”李明月安慰道。帅帅智商只相当于5岁的孩子，自己出门在外容易迷路，赵玲伤心欲绝。看着赵玲手机里那男子的照片，李明月不由想起了萧凡，那俊朗的样貌，还有那一头长发。只不过萧凡绝对不会笑得那么憨，他虽然智商不高，但长相是成年男子，如果只是迷路，那肯定很快就能找到的。李明月继续安慰，可赵玲哭得更伤心了。我刚刚给他打电话，电话明明接通了，可马上又挂断了。他长这么帅，会不会是被哪个妖艳贱货看上，然后给拐跑了？别瞎想，这样，你把他的照片发给我，我现在就下楼去打印一些寻人启事，然后陪你一起去找。赵玲泪流满面的点了点头，然后给他发了一张杨战的照片，只不过这张照片上的杨战是短发的，也就是他如今的模样。收到了照片，李明月二话不说的出了门，只留下赵玲一人在家中。随后，赵玲眼前一名男子突然出现在了他的面前，而这男子的身边还悬空漂浮着另一个人，是他的帅帅。赵玲感到惊喜的同时，又震惊于眼前的一幕。男子他是见过的，
那天就跟在李明月的身边。可他到底是什么人？为什么能突然凭空出现？而且看帅帅的样子，像是熟睡了过去。可即便如此，一个大活人是怎么悬空漂浮着的？你是？我是仙，自仙界而来。萧凡缓缓说道。那他呢？赵灵又问。也一样，只不过他境界不够，强行下界，导致修为尽失，心智受损。你与他一同生活了几天，应该能察觉到一些他身上的不凡吧？闻言，赵灵讷讷的点了点头。帅帅竟然是一位仙人！一想到这几天自己与一位仙人同床共枕，虽然没有发生什么实质性的关系，可俩人每天早上起来的姿势都无比暧昧。赵灵的脸不由一红。这时，杨战也醒了过来，看到赵灵，当即露出了一个天真的笑容，过去一把抱住了她。玲玲姐！赵灵露出了一个笑容，却是皮笑肉不笑。萧凡知道他在想什么，杨战是仙人，如今命已经保住了，只要回到仙界，早晚可以彻底恢复。所以这表示杨战会离开。他心智受损，只要我不帮他修复，他便不会记得自己曾经的身份，回想不起曾经的事。你可以把他留在你的身边，他寿命足够长，完全可以陪你走完这一世。等100年之后，我再带他离开。萧凡解释道。闻言，赵灵确实有些心动，可终究还是下定了决心。我是凡人，用不着100年之后，再过几年便开始老了。赵灵说着，伸手轻轻抚摸着杨战的脸，而他是仙，仍然还会那么年轻，这么帅。那我现在带他回仙界。杨战似乎听懂了两人的对话，抱着赵灵的双手不由更加用力。我不走，我哪都不去，我就要在玲玲姐身边。见状，赵灵不由心一疼，于是伸手轻轻拍了拍杨战的后脑勺，柔声说了句帅帅乖。说完之后，赵灵看向了萧凡，目光中多了几分坚定，恳求道：大人，你刚刚说你可以帮他修复心智，我想看看他恢复过来后的样子。其实你用不着知道，就当给余生留点念想，毕竟……还没等萧凡说完，就看到赵灵摇了摇头。我明白了。萧凡没有继续往下说，而是瞬间便来到了杨战的身前，食指在他的眉心处轻点了一下。他还会记得我吗？赵灵问道。不知道，或许吧，不过以我对他的了解，如果还记得这些天的遭遇，可能会恼羞成怒，直接杀了你。萧凡道。片刻过后，杨战睁开了双眼，眼神恢复了以往的模样，无情好战，宛如在他眼中众生皆为蝼蚁。等他看清了面前的人，顿时大喝一声萧凡，随后顺手将赵灵拉到了身后，右手更是伸进了包里，拿出了一根棍子。赵灵看到杨战手中之物，不由脸一红，那是他公司的新产品仙女棒。碰巧此时李明月似乎忘了什么东西，又回到了赵灵的家中，便看到了这奇特的一幕。赵灵被一个长相英俊的男子护在身后，而面前站着的是萧凡。更要命的是，李明月看到那男子手中的仙女棒，饶是他天赋异禀，擅长脑补，见到这一幕也不知该如何解释。赵灵在被护在身后的时候，突然心中一暖。杨战确实恢复了，可不管他是否还记得自己，也不管他究竟是何人，就冲这份举动，便足以让他铭记一生。怎么，想打架？萧凡微笑道。杨战仅仅只是恢复了神智，可依旧没有丝毫修为，充其量只是肉身比凡人强上一些而已。杨战青筋暴起，他的愤怒并不是针对萧凡，事实上他依旧记得自己神智受损时候经历的事情，所以他仍记得刚刚抱着萧凡的大腿喊其哥哥的场景。当真是萧凡？杨战冷冷道。萧凡眉头一挑，我强行下界与天道一战，被其削掉了修为。修为尽失，神智受损。没错，所以在神智受损这段时间内，准确来说不是真正的我。哦，懂了。萧凡笑道。你的意思是，那段时间的一切所作所为都不是出自你的本心，对吗？杨战松了口气，点了点头。没错。好的，帅帅。不许喊我帅帅。杨战刚平复下来，听到萧凡喊出这2个字，勃然大怒，咆哮着喊出声来。帅帅，赵灵出声。杨战猛然回过头去，眼中布满了血丝，显得格外骇人。赵灵被这眼神给吓得不敢继续说下去。可杨战看到赵灵的时候，突然变脸，脸上那愤怒的神情竟然全部收敛，而且耳根位置竟然快速变红。哦，萧凡感觉到很意外，这个战斗狂人竟然在害羞。想当初自己修为不如他时，俩人那一战到后来可是连衣服都给打没了，他这家伙到最后就这样光着身子在无数人的围观之下不加丝毫掩饰的离开。如今面对一个凡间女子，竟然在害羞，不得了啊，不得了，这是动凡心了呀。我叫杨战。杨战有些不好意思道。赵灵讷讷的张了张嘴，然后开口：你好你好，我叫赵灵。杨战脸上的绯红从耳根一直蔓延上了脸庞。我还记得。赵灵喜极而泣，
身子缓缓凑了上前，耳朵贴在了他的胸膛之上，听着那急促而有力的心跳。我叫赵玲，你可以叫我玲玲姐。这是杨战当时醒来听到赵玲说的第一句话，而如今杨战再次苏醒，听到的还是这句。于是他主动伸手搂住了赵玲的身躯。我叫杨战，你可以喊我帅帅。我叫萧凡，你们可以喊我凡哥。萧凡的脸凑了上去，渐渐的来上一句。杨战怒吼：你给我闭嘴！他双目像是要喷火的死盯着萧凡。搞啥呀？他们都要分别了，而且这一别就很有可能再也见不到了。毕竟凡人100年的寿命，对于他来说也不过弹指间，非要这个时候出来捣乱。凡人，好的。萧凡嘿嘿一笑，退到了一边。唯独李明月目瞪口呆地看着这一切。赵玲此时也发现了他，然后对萧凡开口：大人。萧凡摆了摆手打断：叫凡哥。好的，凡哥。月儿他不知道你的身份吗？赵玲问。说过了，他不信。那我给他解释一下吧。不用，他可不是一般人，自己能想歪。萧凡说着，随后看向了李明月。你知道我们在做什么吗？李明月闻言皱了皱眉。我在网上见过，好像是叫什么杀来着，就是一种桌游。哦对，剧本杀。随后李明月继续埋怨道：你男朋友他看起来就很正常啊，干嘛骗我说他智商只有几岁的孩子？对啊，你觉得这是为什么呢？萧凡眯缝着眼问道。李明月想了想，然后道：难不成这是你们特意给我安排的角色，所谓的沉浸式体验？萧凡双手一摊，看向赵玲。你看我说的没错吧？赵玲也是张了张嘴，她也没想到自己的闺蜜还有这种瞎想的天赋。不过这样也好，仙人下凡什么的实在太过震惊了。想到这里，赵玲松开了杨战，虽然不舍，但是她也知道是时候分别了。凡哥，你带他回去吧。杨战虽然咬了咬牙，很想说自己并不想走，可最终他还是开不了口。萧凡没有回答，而是看了一下时间，转头问李明月道：到饭点了，还想继续玩不？李明月摇了摇头：我玩不出什么感觉来，还是去吃饭吧。吃饭去了。萧凡说着，对着赵玲与杨战一笑，转身离开。李明月看了一眼杨战那手中一直握着的仙女棒，犹豫了一下，还是说道：那你们慢慢玩。说罢，快步跟上萧凡。赵玲低头看了一眼，瞬间满脸通红，一把夺过了杨战手中嗡嗡作响的仙女棒，关上开关，然后转移话题道：我不是让你好好在家吗？你为什么不听话？杨战挠了挠头：我当时好像想着帮你把这个东西卖出去，因为我记得你说过这是你们研发的新产品，只要能卖出去第一批，肯定能打开销量，所以你就拿着它当街卖。我也只是想帮你一把。傻子。俩人都很有默契，谁都没有再提回仙界的事情。对于赵玲来说，杨战并不是什么仙人，就是那个只听他话傻乎乎的帅帅。萧凡感觉心情很不错，至少是近1000年以来心情最好的一次。要知道那个家伙可是找他打了几万年，而且每次打跑了过一段时间便会又来，不胜其烦。难得有机会能恶心杨战一下，一想到他那跳脚的模样，萧凡就忍不住露出个笑容来。去哪吃？李明月四处张望，试图想找一家好吃的店，可随后他发现萧凡不见了。人呢？当街寻找了几分钟，发现原本在他前面的萧凡不知道什么时候跑到自己后面去了，而且手上还抓着一大块血淋淋的肉。李明月快步走了上去，刚靠近，他便发现那一大块血淋淋的肉不仅没带一点血腥味，甚至还传来了一股香味。他不由得咽了咽口水，问道：这是什么肉？龙肉。萧凡说道。李明月翻了个白眼：不说就不说嘛，你去买肉也不会问店家要个袋子。跑太快忘了。算了，我去旁边那便利店买个塑料袋吧，总这样抓着不行。无上仙界，是哪个狗崽子打晕了老子的真龙，还割走了一块肉？一声咆哮响彻半个仙界，听到的仙人皆不敢出声，因为这是仙王在动怒。让他们更为惊讶的是，堂堂仙王竟然也有人敢起惹，还偷割走了他的一块龙肉。要知道那位仙王可是养了数十万年才出了那么一头真龙，平时可是宝贝的很。偷盗者胆子是真大啊。家中，李明月在厨房中处理着龙肉，手里拿着一柄刀身晶莹的刀，将龙肉切成片。这刀是一柄仙器，萧凡给的，不然寻常的刀具可切不动这真龙肉。不多时，李明月又走了出来，说道：灵儿也住得不远，刚刚应该让他们2个一起来的。不用。萧凡摆了摆手，头也没抬，来了他们也不敢吃。他可没有开玩笑，这龙肉虽好，可是有主了，杨战只要敢吃，那身上难免会沾上龙气，到时候回到仙界，那必将迎来那个家伙的追杀。要知道那位仙王可是出了名的小气，而且最宝贝自己的那条龙了。有什么不敢的？我去叫他们。李明月说着，就来到了茶几上，拿过了自己的手机，拨通赵玲的电话。他不觉得萧凡是小气的人，
对他来说只是一种朋友之间的分享而已，这算不得什么。半个小时后，赵林与杨战小两口你侬我侬的相互依偎着，来到了李明月家中。刚打开门，俩人就闻到了一股极其浓郁的香味。赵林顿时眼前一亮：“月儿，你在做什么？好香啊！”随后走了进去，并且直接进入了厨房。唯独杨战还站在门外，他眼神冷冽地看向了萧凡：“你疯了？居然杀了他的真龙！”“没杀，只是割了一块肉。”萧凡微笑着朝杨战招招手道：“帅帅，进来一起吃呗。你想害我？沾染了这上面的龙气，我就彻底回不去了。”杨战咬牙切齿道。萧凡换了一个舒服的姿势道：“随你。”杨战身子往前挪了挪，不过还是不敢进门。他并不是不敢吃，而是连这龙肉上散发出来的香味他都不敢去沾染。因为那位仙王与萧凡不同，但凡让他知道自己有份吃了他的龙肉，他奈何不了萧凡，怒火自然会一股脑撒在自己身上。咦，凡哥，帅帅呢？赵林从厨房出来，看到客厅依旧只有萧凡一人，于是问道。萧凡示意了一下门口。赵林发现了依旧在门外站着的杨战，于是走了过去，亲自挽着他的手。站在门口干嘛呢？告诉你啊，那肉可香了，我都没吃过那么香的肉，今天我们都有口福了。可随后他发现杨战执意不肯进门，而且还拉住了他。我们不吃了，我们回去。你怎么了？凡哥他又不是坏人。他不是坏人，他现在就想要害我们。杨战咬牙道。赵林不解，转头问道：凡哥，他怎么了？刚刚来的路上他不是这个样子的。萧凡没有回答，杨战先开口了。因为那肉是龙肉，从一头真龙身上割下来的一块肉，而那龙是有主的，也是一位仙王。只要我吃了这肉，那身上必然会沾染其气息，只要一回到仙界，等着我的将是无穷无尽的追杀，来自一位仙王的追杀。那凡哥也敢吃？赵林惊讶道。他不一样。杨战虽然很不想承认，但也不得不解释清楚，他在仙界无惧任何人，只要不是其他几位仙王联手，没人是他的对手。进来，赵林命令道。他原本听到杨战的讲述还有些顾忌，他是凡人无所谓，可帅帅总要回仙界的。可随后知道萧凡在仙界都这样牛逼，那就没什么好怕了。他觉得萧凡总不能看着自己的帅帅被其他仙王追杀吧。杨战只好妥协，进了屋。很快处理好的龙肉拿出来了。龙肉被切成了薄片，中间放了一大锅汤底，俨然是要打火锅了。杨战坐在边上，脑袋偏向了一边，一副打死不吃的样子。实际上他比在座的任何人都馋，修为缺失，肉身亏空，他急需进补。而如今眼前的龙肉无疑是最好的补品，只不过他不敢吃。是真的不敢吃啊。你们先煮，我进去调点蘸料。李明月道。那我不客气了。赵林吞着口水，率先夹起了一块龙肉，放进了沸腾的锅里。可他发现这龙肉虽然被切得很薄，可放进去后竟然没有丝毫要熟的意思。这是怎么回事？赵林疑惑。这是龙肉，凡火怎么能将其煮熟？杨战解释着，然后看向了萧凡，没好气道：愣着干嘛？动手啊！萧凡也不生气，他反而想看看这龙肉煮开了之后，这家伙是否真的能忍住，于是摸了摸那铁锅，在上面刻印了一个小阵法。龙肉当即便开始变熟了，而且随着龙肉被煮熟，那香味是成倍的增加。萧凡夹起一块煮熟了的龙肉，龙肉上有肉眼可见的灵气散发而出，细看之下竟然还有霞光流转，带着肉香，让人垂涎。其实萧凡很早就看上那头真龙了，只是碍于面子，不知该如何向对方开口索要龙肉。如今他趁对方闭关，偷偷去了养龙池，一巴掌打晕了那头真龙，并且还从他身上割下来一块肉，对此他反而没有丝毫的心理负担。或许是在凡尘的这几日，确实给他的心境带来了一些变化。帅帅，你真的不吃吗？赵林夹起一块龙肉，在他面前晃了几下。杨战拳头紧握，脖子处有青筋暴起，脸也憋得有些通红。他是真的很想吃，只不过理智告诉他，吃了就回不去了。对方可是仙王，哪怕自己恢复了实力，有能力清除掉身上沾染的龙气，可仙王可以推演因果，无论如何都是瞒不住的。来，张嘴啊！赵林将肉送到了他的嘴边。杨战双眼紧闭，浑身颤抖。乖，张嘴尝一口，这肉可好吃了。李明月看到这一幕，也是不由翻了个白眼。你们俩撒狗粮撒到我家来了。最终杨战还是张开了嘴，龙肉进了嘴里，确实好吃，只不过脸上有2行清泪滑落而下。帅帅，你怎么哭了？赵林疑惑道。萧凡则道，看样子应该是好吃到哭了。杨战心中怒骂了一句，去你妈的好吃到哭，我这明明是因为彻底回不去仙界而流的泪。不过很快他伸手擦干了泪水，主动拿起了筷子开吃，既然吃了，那就吃个痛快。去他妈的仙王，大不了当一辈子凡人。吃饱喝足后，
李明月与赵灵双双回到了房间内，客厅只有萧凡与杨战两人。看着那沙发上葛优躺的萧凡，杨战忍不住开口：“你真的是萧凡吗？”“怎么？”萧凡眉头一挑：“没怎么，只是觉得你的变化有点大，不像是我认识中的萧凡。我们虽然认识了数万年，但是哪一次见面不是干架？所以啊，别说的好像很了解我似的。那你下凡是为何？”“历练凡尘。”萧凡手一摊，如实道。“历练。”杨战沉吟了半晌，又开口道：“那我也当作是在历练。如此一来，我们是不是又在同一起跑线上了？”萧凡发出了一声呵呵，听得杨战不由有些恼怒：“你呵呵什么？难道不是吗？”“是。”萧凡也懒得与他争辩，只是又加了一句：“这就是所谓的精神胜利法吧。”萧凡的历练是主动的，为的是突破这最后的境界，成就仙王之上；而杨战修为尽失，无法回到仙界，更多的是无可奈何。这样一来，便高下立判了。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讨人厌呢？杨战冷冷地哼了一声，然后起身准备去叫赵灵一同离去。这地方他是一刻也不想待了。可就在这时，萧凡突然身子坐直，同时眼神也变得冷冽起来。杨战见状也是皱起了眉头：“怎么了？你强行下凡造成的因果，沾染了我徒弟。”闻言，杨战眉头舒展，手一摊，微笑道：“那正好，麻烦萧仙王您去帮我回收一下吧。你知道的，我现在做不到。”江南省金陵韩家，韩玲珑眉头紧皱看着眼前这位大腹便便的中年男人：“大伯，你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我说的还不够明白吗？”韩大伯转过身，对着身边的一位男子恭敬地鞠了个躬，然后继续指着韩玲珑道：“这位大人与我们老祖出自同一宗门，不仅背景庞大，自身实力更是强大。只要你肯嫁给他，大人定能让我们韩家家族昌盛。”那男子看着韩玲珑，眼中满是淫邪之色，舔了舔嘴唇道：“你们的老祖算起来也是我的师叔祖，说到底我们都是一家人。”“不可能！”韩玲珑斩钉截铁地拒绝。韩玲珑的父亲也在旁边怯懦地开口道：“大哥，玲珑她还小，滚一边去！”韩大伯抬起腿就朝着韩父的腰上踹了过去。韩父被踹得一个踉跄，差点摔倒在地。然后就听韩大伯骂道：“你个废物！父亲如今已经很少过问家中之事，那我说的话便可代表整个韩家，而且这事关韩家振兴，你敢拒绝？”这话是指着韩父的鼻子说出来的。韩玲珑看到自己的父亲被这样指着，心中也不由恼怒起来。韩家振兴关我屁事，你这么愿意去舔人家的鞋子，那你让堂姐嫁过去啊！韩玲珑气势丝毫不弱。“你……”韩大伯被气得不轻，随后连忙回到了那男子的身边，低头哈腰道：“大人，我这侄女不懂事，希望您不要怪罪。”他知道这男子是一名修士，而且还是一位金丹期的修士，实力碾压武道宗师境，在凡人的眼中更是如同仙人一般的存在，所以生怕对方生气。那男子摆了摆手道：“无妨，而且这般刚烈的性子我很是喜欢。”韩大伯一喜，顿时厉声道：“还不谢过大人？能得到大人的宠幸，是你几辈子都修不来的福分。”韩玲珑不为所动。那男子此时开口了：“只要你随我回到宗门，你也能成为一名修士，你确定拒绝吗？”他以为自己抛出来的条件足够吸引人了，毕竟韩家祖上就是因为出了一位仙人而发的家，对于修道的渴望，想必已经深入了韩家的骨子里。果然，韩父闻言心中都不由一震，随即看向了自己的女儿。韩大伯更是直接开口：“大人，我也有个女儿，姿色不输我这个侄女。”可那男子只是摇了摇头：“我此次下山只是为她而来。他这次来到世俗中来，就是为了韩家的韩玲珑而来。因为近日山门中那2000多年没有动过的天机仪第一次动了起来，太上长老亲自出关，为的就是破解天机仪上出现的信息。结果所有信息都指向了一个凡人韩玲珑，而他作为门中翘楚，自然被指派下山，不惜以任何代价将韩玲珑带回山门之中。在他眼中，凡人就是凡人，只有他表露了自己的修士身份，那自然会得到巴结，根本就不需要付出什么代价。而且就算付出，也是宗门付出。直到目前为止，一切都如他计算那般。修道而已。韩玲珑冷笑一声：“你当真以为我很稀罕？放在以前，听到可以修道，他说不定就同意下来了。可如今，他的师尊是一位仙人，而且还去过仙界，面对区区金丹期修士抛出的条件，他是完全看不上。对于韩家，他如今看清了自己大伯的嘴脸，反而更加坚定了他的道心。”男子冷笑：“修道而已，看来是你对修道者一无所知。”说罢，手一抬，一道真气直接包裹住了韩玲珑，他想要将韩玲珑整个人给拉过来。修道者的手段，在凡人的眼中与仙人无异，想必自己这一手定能震慑住对方。可下一刻，韩玲珑手一挥，一道更为精纯的气息直接将他的真气轰碎。男子眼中闪过一丝惊疑之色：“你竟然也是修道者？”闻言，
韩父与韩大伯都是一怔，他们知道韩玲珑武道资质不足，所以一直都在翻找家中先祖留下的古籍，试图效仿先祖修道。可万万没想到，他竟然真的成功了。靠着先祖留下来的修道之法，竟然能在这灵气稀薄的世俗成功筑基。看来你的修道资质真的很逆天，难怪会引动门中天机仪的变化。只要你随我回到山门，日后定能飞升成仙。男子语气赞赏，少了几分先前的倨傲，而且再也不敢生起那淫邪的心思。他这等资质，定会被太上长老收为亲传弟子，到时候地位比他还要高出许多，需要小心应对。见状，韩大伯眼睛也是滴溜溜一转，态度也没了先前的强硬，而是苦口婆心的说道：“玲珑啊，你也别怪大伯，大家都是韩家的一份子，都需要为韩家出一份力。你也看到了，我倒是希望你那堂姐能随大人而去，可惜大人他指明了要你，这是你的机会，也是韩家唯一的机会了。”滚！韩玲珑怒喝一声，浑身仙气运转，喷薄而发，将身边的数人都连连逼退。那男子脸色更是大变，这韩玲珑身上爆发出的灵气比他所见过的都要精纯许多，而且哪怕只是筑基境，实力也不容小觑，甚至比寻常的结丹境还要强上一些。他修炼的并不是本门的功法，男子心中断定，因为韩家先祖出自他们宗门，按理来说他们修的本是同样的功法，可这韩玲珑表现出来的实力远远不是他们宗门的功法所能修成的，那就只有一个可能了，他获得了天大的机缘，而且这个机缘大到甚至能颠覆整个修道界。内心翻腾，同时男子右手一翻，一柄灵剑出现在了他的手中。这机缘是老子的！他心中无比激动，只要搜了他的魂，机缘自己自然可以到手，到时候他不用再寄人篱下，甚至可以脱离宗门，成为世间最强的修士。韩家人都完全没反应过来，韩玲珑也是心中一惊，连忙侧身躲过这一剑。先前那气息的碰撞只是对方轻敌，以为自己只是一位凡人，可如今这一剑的气势，韩玲珑是不得不躲的。这可是高于自己2个大境界修士的全力一剑，可终归如此，他还是慢了一步，剑影化作一道流光，重重地撞在了他的肩头处。当一声铿锵之音，那柄朝着韩玲珑刺去的灵剑竟然被直接弹飞，灵剑掉落在地上，剑身有了数道裂纹。而韩玲珑此时身上有一道青色的虚影浮现，他也是突然想起来，自己身上有一件师娘送的衣服，平时穿在身上，不需要的时候可以隐去，让人看不出来。这衣服不仅可以加快修行，更是一件仙器，抵挡一柄寻常的飞剑，还不是轻轻松松。韩玲珑不由露出了一个笑容。那男子当即看出了韩玲珑身上那道虚影的不凡，似乎是一件品级极高的法器。他突然停下手来，然后开始大笑：“哈哈，我明白了，我终于明白了。”看到他这癫狂的笑容，韩玲珑虽然一时摸不着头脑，但心中也不由产生了一丝不好的感觉，警惕地看着对方。至于韩家其他人，早就躲得远远的了。只见那男子道：“难怪天机仪会动，难怪长老点名让我下山，难怪下山我就获得一桩机缘。”说着，他手一挥，一杆血色的长枪出现在手中。虽然长枪上满是裂纹，但是那散发出来的血腥气却是异常的浓郁，在这股气息的影响之下，甚至让人产生了错觉，似乎看到了自己的死相。这长枪也是仙气。韩玲珑当即便在心中有了判断。男子长枪挥动，挥出了一片血色的残影，然后得意道：“原来这一切都指向了我，我才是让天机移动起来的人，我才是那个有大气运的人。再给你一个机会，你身上的法器，还有你的修炼之法，交出来，我可以饶你一命。”韩玲珑银牙紧咬，师尊当初只教给了他修炼之法，可攻击手段却没学到。不过饶是如此，他也不可能将师尊传授的东西交出去，还有师娘赠予的仙气。于是他坚定地摇头：“我不。”“好，很好，机会给过你了，是你不珍惜。”随后枪出如龙，朝着韩玲珑刺去。这杆长枪便是杨战的武器，也是因为有着杆仙气，杨战才有一战仙王的勇气。虽然长枪损坏，不然这区金丹期的修士也不可能拿得起，但也不是韩玲珑身上的仙气素衣可以抵挡的。因为那件衣服本就是萧凡随意炼制，只是觉得好看而送给姬无月的。韩玲珑在对方动起来的一瞬间就准备逃，因为他已经知道自己根本抵挡不住。然而他还是高估自己的速度了。他不过是筑基修士，对方可是金丹期，如今手里同样有一件仙气，而且那件仙气更为强大。噗呲！才刚转身，长枪便从身后刺入，自他的胸膛而出，身上的仙气素衣竟然不能发挥一丝的作用。很快，韩玲珑看清楚了，身上素衣的气息正在被这杆长枪吸取，就连体内的仙气也被尽数吸收，而那枪头上的裂纹竟然在缓慢的愈合。这仙气竟然能通过这种方式自我修复。长枪抽出，韩玲珑胸膛处只留下了一个大洞，当即倒在了地上。那男子低头看向了他，冷笑道：“真可惜了，你原本不会死的，
更不用承受着搜魂的痛苦。说着，便伸手朝着韩玲珑的脑袋抓去。轰！下一刻，一股庞大到难以置信的气息自天际而来，韩家大院的屋顶直接被掀飞。只见夜空之上有一男子凌空而立，这股气势便是由他身上而来。凌空飞行，元婴修士？不对，气息更强，难不成是出窍期的强者？男子手中虽然有强大的武器，但是也不敢贸然乱动，因为他清楚那人实力上绝对碾压自己。就算对方也是为了机缘而来，那只要自己双手奉上，也可以保上一命。可他无论如何都想不到，萧凡看都没看他一眼，直接出现在了韩玲珑的身边。手一挥，韩玲珑身上的伤势竟然眨眼之间就愈合。下一刻，本已垂死的他竟然缓缓睁开了双眼。韩玲珑本以为自己已经死定了，能清楚感知到体内的生机在快速流逝，如此伤势，哪怕是师尊来了也就不活吧。只可惜自己不能保住师尊的功法。可下一刻，他便感觉一股庞大的生机在伤口处流转，身体一暖，便缓缓睁开了双眼。看到来人，他不由一喜，师尊。听到韩玲珑称呼此人为师尊，那男子眉头猛然一跳，并没多想，手中长矛朝着萧凡的背后刺去。师尊小心！韩玲珑一声惊呼，可萧凡头也没抬，依旧背对着对方，而男子手中的长枪却停在了萧凡身前半米位置，无法再进分毫，也无法再拔出分毫。紧接着，那明明握在了手中的长枪，竟然在他面前凭空消失了。男子一惊，连退数步。大人，你听我解释。可萧凡只是淡淡的打断道：“不用解释，发生了什么我都很清楚。你刚刚给过我徒儿一个机会是吧？那这样，我也同样给你一个机会，有什么底牌就用出来，或者叫你家中的大人来，只要你觉得可以保住你一命，任何手段都可以用。”男子愣在原地，久久没有反应过来，过了好半晌才讷讷地道：“什么意思？”萧凡掏了掏耳朵道：“意思就是让你该出手就出手，该喊人就喊人，机会我给你了，我劝你还是好好珍惜吧。”男子目光闪烁，同时心中疑惑：难道这个家伙真以为天下无敌了吗？难不成他并不是出窍期，而是更高一级的分神期？可即便如此，也谈不上无敌。于是他小心地询问一句：“你确定？”“我确定。”随后，男子拿出了一样东西，上面隐约带着一丝仙气。萧凡也不由眉头一挑：“仙人法旨。”男子没有废话，张开手中的法旨，高举头顶，一道金色的仙气冲天起。随后他露出了一个笑容：“算你还有点眼力，认得这是仙人法旨。这法旨是我宗门初代掌教飞升前留下，是门中至宝。初代掌教虽飞升，但是这法旨却能让其自仙界投下一道仙人投影。我承认你很强，手段也很诡异，可惜你并没成仙，那便连仙人的一道虚影都比不上。你运气也不错，临死之前还能见识一下仙人之威。”随着他说着，脸上的笑容也越来越猖狂。只要仙人出手，那定能斩杀此人，到头来机缘还是自己的。听到对方能召唤仙人，韩玲珑不由有些担忧，他并不太清楚自己师尊的实力，万一对方比自己师尊要强呢？似乎是察觉到了他的想法，萧凡揉了揉他的脑袋，轻声安慰道：“别怕，别说只是一道虚影，就算是他口中的仙人真身下凡，为师也不惧。”韩玲珑张了张嘴，想让自己师尊小心一点，但是最终还是选择相信他，于是郑重的点了点头。真身下凡？你可真会吹牛！男子嘲讽了一句，随后朝着天空大喊一声：“恭迎仙人下凡！”法旨上的金光彻底没入了云层。过了片刻，天上云层突然露出一个口子，一道更为鲜艳亮眼的金光自云层之上投射下来。韩玲珑感受到那气息，更为紧张，抓着萧凡胳膊的手下意识的一用力。萧凡微笑：“别紧张，看为师的。”然后他的紫色长袍显露而出，一头长发飘然而长，一步踏在了虚空之上，然后一步步来到了半空中。而他的身后突然出现了一道极为刺眼的金光，那是一张王座。萧凡直接坐了上去，歪头，右手撑着脸，周身如同火焰般炽盛无比，眼眸中有那睥睨天下的气势迸射而出。凡人眼中那半空的萧凡更是如同一轮骄阳，让人无法直视。来吧，让我看看你口中的仙人到底有多强。那道金光中出现一道人影，缓慢下降。可当人影下降到一半的时候，突然停住了，然后以比下凡更快的速度往回走。男子韩玲珑。萧凡也是眉头微微一皱，招呼也不打一声就想走，然后微微张嘴：“下来。”声音不大，却是让那仙人的身躯猛然一震。然后那位仙人飘然而至，来到了萧凡座前，扑通一下跪在了他面前：“仙王，我是感应到有人拿我的法旨召唤，这才下凡的，并不知道是您在此。”仙人额头上开始冒出细密的汗珠，头颅低下，不敢抬头去看萧凡，心里更是将那把他召唤下来的仙人给骂了个遍。“我让你下来！”萧凡冷喝一声。
又是一道人影自天上掉落而下，最后竟然直接与那道仙人虚影重合。那是仙人的真身，竟然被他强行拉下凡间。那仙人都要吓尿了，这就是仙王啊！只要他愿意，自己恐怕承受不住对方一个念头。原来只是一位地仙，我还以为是哪位强者呢。萧凡有些失落道。那地仙的身躯又是一震，随后萧凡回到了地面，来到那双腿早已瘫软跌倒在了地上的男子面前，居高临下道：“这就是你的底牌，似乎保不住你的命啊！”男子闻言，连忙跪倒在萧凡面前，脑袋咚咚的撞击地面，发出沉闷的声响，却是吓得再也说不出一句话来。萧凡咂巴了一下嘴，然后对那名地仙道：“给你1天时间，扫清一下其中因果。1天之后，如果你做不到，那你就不用回仙界了，当一辈子凡人吧。”地仙连连点头，当即手一挥，那男子的身躯当即炸裂，化作了一团碎肉，四处纷飞。随后朝着萧凡恭敬的行了个礼后，直接朝着一个方向飞去。萧凡看了看在场那几位躲在角落处的凡人，然后将目光落在了韩玲珑身上。那件已经破了的仙气素衣，上面还残留着姬无月的气息。你见过姬无月？萧凡问道。啊？谁是姬无月？韩玲珑一脸疑惑。然后萧凡指了指他身上的衣服。韩玲珑这才反应过来，这是师娘送我的。师娘？韩玲珑认真的点了点头。师娘人可好了？师尊你什么时候将她带下来？萧凡一阵无语，却又不知道如何解释，只能敷衍道：“下次吧，有机会的。”说罢，萧凡手再次一挥，那被掀飞的屋顶、断裂的木头与墙体都瞬间复原，似乎先前的破坏从来就没有出现过。这就是仙人的手段啊！在场的凡人心中皆为震惊。然而韩玲珑却是见怪不怪了，反倒是心中有个疑问，当即问道：“师尊，你是不是很厉害？”“还行吧。刚刚那位仙人还称你为仙王，仙人中的王，那肯定是最厉害的。”韩玲珑满眼都是崇敬之色。萧凡也是很享受自己徒儿的崇拜，随后交出一柄仙剑递给了韩玲珑：“你认真修炼，如果碰到来找茬的，打不过的话，就用他把对方给斩了。”韩玲珑闻言接过了仙剑，多谢师尊。随后萧凡手一挥，一道人影凭空出现在了他面前。此时的杨战上身赤裸，下面仅剩一条短裤，最主要的是手里还抓着一件黑色的女性内衣，双眼紧闭，嘟起嘴巴。看样子他应该是准备与赵灵做什么不得了的事情，然后就被萧凡给直接拉过来了。萧凡可不管他，伸手轻轻拍了拍他的脸：“喂，醒醒！”杨战睁开了双眼，看到四周都是人，不由有些茫然。萧凡直接将那柄血红的长枪交还给他，并且说道：“东西给你拿回来了，那我先回去了。”说罢便直接消失。杨战四周张望了一下，看到一圈凡人都用异样的目光看着他，他不由发出一声冲天怒吼：“萧凡，你大爷！”龙肉多少有些燥热，赵灵与他的帅帅吃完了之后，身体都不由有了反应。再加上孤男寡女共处一室，而且郎有情妾有意，本来一切都可以顺理成章，水到渠成。可就在赵灵耐心指导杨战解开自己身上不辣的时候，杨战竟然带着自己的不辣直接消失了。杨战是那个气恼啊，打断自己的好事不说，你倒是把我带回去啊！你自己就这样走了，是怎么一回事？他虽然吃了龙肉，可还没来得及炼化，而且就算炼化了，也不足以让他恢复到可以飞行。怎么回去？关键是这里他妈是哪里他都不知道。春宵一刻值千金，一刻都不能耽误。于是他看向了边上的韩玲珑，道：“这是哪里？”啊？韩玲珑虽然有些错愕，不过还是回答：“这里是金陵。”他虽然不知道眼前这男子是谁，不过师尊说那破损的仙气是他的，那应该也是一位仙人。不过他此刻的样子倒是多少有点颠覆仙人在韩玲珑心中的形象。谁他妈知道金陵是哪？我要回临海，怎么回去？杨战强压着心中的怒火道：“临海在南方。”杨战看向南方，然后又看向韩玲珑：“把我送回去，我现在就要回到临海。现在。”韩玲珑被吼得脖子猛然一缩，回不去，就算现在乘坐飞机也要飞3个多小时，那时候已经是后半夜了。杨战重重吐了口气：“那你先把我送回去吧。”于是韩玲珑让人安排，给了杨战一套衣服，并且将他给送回临海。至于杨战压根没有身份证，根本坐不了飞机，还有高铁火车的事情，韩玲珑就不知道了。韩大伯见韩玲珑不仅是修士，更有一个如此牛逼的师傅，哪里还有之前那趾高气昂的感觉，很是热情地拉起了韩父聊家常，聊韩家的发展。而且韩玲珑那几个姑姑也是纷纷上前夸韩玲珑有出息，说她定能带领韩家成为这江南省的第一家族。这就是现实，没能力的时候谁都看不上你，有实力了身边都是好人。韩玲珑看着自家的一众亲戚，感到前所未有的心累，在众人的簇拥之中走出，转身独自回了房间。临海市
萧凡刚回到家中，就看到李明月从房间里出来，似乎很热，她的刘海已经被汗水打湿，脸上带着潮红，眼神迷离地看着萧凡。萧凡摸了摸下巴，看来是龙肉的作用发挥了。龙性本淫，其血肉也多少带了点催情的效果。李明月终究是凡人，自然抵抗不了这龙肉带来的浑身燥热。萧凡，李明月喃喃开口，声音中带着无尽的诱惑，说着就径直朝着萧凡扑了过去。然而下一刻，他发现自己扑了个空。萧凡瞬间出现在了他的身后，在他后脖梗处轻点一下。李明月当即翻了个白眼，昏睡了过去。看来仙界的食物凡人是承受不住的，下次还是不能让他吃了，居然连我都想扑倒。李明月则顺势睡倒在了沙发上，萧凡只好换了个位置刷手机。不知道过了多久，一个声音突然响起：“哥哥。”萧凡闻言，身体不由一怔，看了过去。李明月脸上的潮红已然彻底褪去，呼吸平稳，处于熟睡当中。看着他那精致的脸庞许久，萧凡也没再拿起手机，而是缓缓闭上了眼睛。他困了。上一次睡觉是多久来着？10000年前还是2万年前？萧凡真的记不清了，一直以来都以闭关修炼替代睡眠，他都几乎要忘了睡觉是一种什么感觉。哥哥，疼吗？不疼，我今天赚到了一个馒头，你吃吧。萧凡看到眼前出现2个孩子，男孩约莫10岁，虽然脸上都是伤，但是眉宇间却和萧凡有7分相似。女孩比男孩小上2、3岁，眼睛泛红，像是刚哭过的样子。俩人并没有血缘关系，但是比亲兄妹还要亲。他们相互依偎着蜷缩在街头，身上的衣服都很破旧，可即便如此，女孩的脸上却没沾上一点灰，白的就像男孩护在胸口衣襟下那个被压瘪却依旧干净的馒头。女孩不肯吃，要与男孩分。男孩骗她说今天遇到一个好人，吃了大鱼大肉，还喝了酒。其实这些都是他白天在桥头处听一位说书的落魄书生说的，酒是什么味他根本就没尝过，但是他学着那书生的模样，装出一副喝了一口酒后辛辣刺喉的表情，滑稽的模样总能逗得女孩呵呵笑。后来男孩又对他说了许多书文，他记性很好，只听一遍就能全部记下。说到仙人的时候，女孩更是瞪大了双眼，用那幼稚的声音道：“哥哥，什么是仙界？”男孩挠了挠头，思索了片刻，再说道：“仙界就是仙人居住的地方。”那在仙界能吃饱吗？那肯定呢。听说仙界路边的树上都能长出烧鸡烧鹅来，而且河里流淌的全都是美酒，河面上还飘着脑袋大的馒头呢。哇，那用挨冻吗？不用，仙界每一天都是暖暖的，就算冷了，地里也能长出棉衣来，而且还是很漂亮的花棉衣。那一刻，女孩的眼中满是向往，对她来说，不用挨饿挨冻的地方就是仙界。于是她便认真地道：“那我以后也要成为仙人。”去仙界。男孩揉了揉他的脑袋，说道：“你一定能成为仙人的。”女孩重重的点了点头，露出了一个甜甜的笑容来，说道：“到时候我把哥哥你也带上仙界。”随后，女孩又天真的问道：“那要怎样才能成仙？”男孩想了想，从怀里摸出了几颗种子，递给了女孩：“种树，种一棵大树，等树长到天上，顺着大树往上爬去，就能到仙界了。”后来，女孩真的不用挨饿挨冻了，因为男孩遇到了一位修仙者，将男孩收为了徒弟，要带回远方的山门内修行，而女孩则被托付给了一个大户人家，这是男孩的唯一要求，不然他宁愿不修仙，一直守着妹妹。后来男孩修炼小有所成，便回到了女孩被托付的家中。他只看到了那家中后院种了棵树人才能堪堪合抱的大树，大树很高很大，有数位孩童在树荫下玩耍，而大树不远处有一座长满了青草的土坟。一个和妹妹长得很像的小女孩看到了他，交给他一封信，说这是自己祖奶奶给他留下的。信的内容很简单，只有一句话：“哥哥，我等不到你回来了，树长得很慢，而我老了，爬不动了，我先睡一觉，你回来看到我了，就把我叫醒，再带我去仙界吧。”那天，男孩带了一个小女孩回宗门，那女孩长得很好看，皮肤也很白，白的像是刚出锅的大馒头。而这个女孩名叫姬无月。萧凡不知道自己是做了个梦，梦到了以前，还是回忆了一下自己成仙之前被尘封在内心深处的过往。等他睁开双眼的时候，就看到李明月那一双大眼睛扑闪扑闪地打量着他。萧凡还没开口，就听李明月说道：“我是第一次见你睡着的样子，我还以为你真是神仙，不用睡觉呢。”萧凡从沙发上坐了起来，李明月更是凑近，用鼻子在他身上嗅了嗅，然后又在自己身上嗅了嗅。没见你洗过澡，衣服也没换过，可为什么你身上怎么不会臭？他隐约记得昨晚他好像很热，身上出了很多汗，早上起来的时候便闻到了身上被汗水淹了一晚淹出来的汗臭味。萧凡依旧没有理会他，而似乎在想些什么。李明月伸手在他眼前挥了一挥，说道：“睡懵了？不是，
我只是总感觉有什么事情漏了没做。萧凡眉头微皱，可具体有什么事情没做，他又确实想不起来了。李明月摆了摆手道：“这有什么？我经常都这样，着急要出门的时候，一回到房间却忘记自己要拿什么。没事，该做什么就做什么，等一下就会突然想起来了。”萧凡闻言也点了点头，表示李明月说的很有道理。江南省，不是说要坐飞机吗？杨战不耐烦地吼道。韩家的那位下人则耐心解释道：“大人，您没有身份证，不仅坐不了飞机，高铁火车都坐不了，只能开车将你送回临海了。”那你开啊，你开啊！大人，车坏了。那我们在这里等什么？等拖车，把车子拖去修。啊！杨战抓狂，拿出长枪，当场挥舞了几下，用以发泄。可即便如此，双眸都宛如喷火一般。萧凡，老子与你不共戴天！似乎听到了呼唤，萧凡一拍脑门，恍然大悟。我想起来了，那家伙修为尽失，没办法自己回来。不过应该没事，再弱也是仙人之躯，不会有什么意外的。这时，李明月洗完澡，梳妆打扮了一番后，从房间里出来。还愣着干嘛？走啊！萧凡点了点头，起身一同出门。这次出门是萧凡主动提出来的，李明月对此也觉得有些古怪。这个宅男竟然愿意主动挪窝了。马路边上，李明月接到了自己闺蜜赵玲的电话。电话那头的赵玲直接询问萧凡在不在她身边。李明月转头看了看萧凡，然后说：“他在呢，是不是有什么事？要不我让他听电话吧？”“不用了。”说罢，电话直接被挂断。李明月有点摸不着头脑。吃饱喝足后，李明月靠在餐厅座椅的椅背上打着饱嗝，一脸满足。突然，他目光看向了不远处，那桌上是一家三口，吃饭的时候有说有笑，很是温馨。李明月的眼中有一缕羡慕的神色浮现。“怎么了？”萧凡问道。李明月摇了摇头道：“只是觉得有父母的孩子真幸福。”“你父母呢？”“死了，我从小在孤儿院长大。”李明月坦然道。萧凡看得出他不是在说谎，犹豫了一会儿，还是开口道：“你没见过你的父母？”“没见过。”“那你为什么觉得他们死了？如果没死，又怎么会将我遗弃？那你想不想见？”“都说死了，怎么见？”“没死哦，你的父母。”闻言，李明月一怔，他突然想到了萧凡的身份，想到他来自京城的大家族，那调查一个人应该不是什么难事，难不成萧凡调查了他，还将他的亲生父母都给找到了？想到这里，李明月的指节都捏得发白。过了许久，他才道：“我的父母长什么样？你想见？”萧凡问道。李明月点头：“那自然，我起码要问他们，当年为何要遗弃我。”“行。”萧凡点头。他只知道李明月的父母还活着，这是通过他的血脉找到的。而且不仅是他的父母，与他有浓厚血脉联系的人，在这世界还不少。也就是说，李明月的血亲都还活得好好的，而且都在临海。萧凡也不知怎么的，想要好好帮一帮李明月，可能是昨晚那一声哥哥的原因吧，让他在这个凡人的身上找到了一点熟悉感。虽然萧凡知道那声哥哥只是他的梦话，更不是对他说的。1个小时后，临海市中心最为繁华的地带，萧凡与李明月出现在了一栋高数百米的高楼前。李明月抬头怔怔地看了一下这楼，心中在默默地数有多少层。等他数完了之后，脖子都酸了。“你是说我的父母在这里上班？”李明月问道。“应该是的，他们就在最顶上那几层，不仅你的父母，还有你的兄弟姐妹、叔叔伯伯，似乎都在那里。”萧凡解释道。“开玩笑，这是李氏集团的大厦，还兄弟姐妹、叔叔伯伯？你怎么不说这整栋大厦都是我家的？”李明月毫不留情地翻了个白眼。萧凡耸了耸肩：“这个我就不清楚了，反正我没有骗你，而且来都来了，上去看看。”李明月犹豫了片刻，随后点了点头。反正他不觉得自己与李家有什么关系，自己的姓都是随孤儿院中的李妈妈，他原本姓什么他自己都不知道。可等到李明月正要进入大厦的时候，突然停下了脚步，因为他发现1楼门口有门禁，进出大厦的人都是刷通行证的，而他们俩哪来通行证？正犹豫的时候，大厦的保安突然小跑了过来，态度异常的恭敬，对李明月道：“小姐，请走这边。”然后专门给他开了个通道。进了大厦，李明月感觉有些不太真实，紧紧拽住萧凡的衣摆，说道：“好奇怪哦，那保安怎么对我这么热情，还叫我小姐？你看他对其他人都没这样，一直都板着脸，可能眼花了，把你当成了别人。”萧凡漫不经心地说道。李明月点头，没想到这么出名的李氏集团，保安竟然这么不专业。然而随着两人进入了电梯，一个穿着时髦、脸上化着浓妆，与李明月有8、9分相似的年轻女子大摇大摆地走了过来。那小保安见到来人，揉了揉眼睛，疑惑道：“小姐，你刚刚……我刚刚尼玛，你瞎吗？”
见到我来还不打开通道让我进去？女子怒骂道。是是是。小保安连连点头。随着女子进入大厦，小保安挠头不解，刚刚小姐不是进去了吗？而且这才1分钟不到，怎么又换了一套衣服？说着猛地给了自己一个大嘴巴子，低声骂道，让你少撸，让你少撸，现在好了吧？大白天的精神恍惚，连幻觉都出来了。李总好。李总你今天好漂亮啊。林总，这是你男朋友吗？真帅。电梯中一声声赞叹让李明月很是觉得诡异，他明明就不认识这些人，但是一个个都对他特别热情。大白天见鬼了，这是？越想越觉得惊悚，他不由抱住了萧凡的胳膊。萧凡则很是淡定，心中想的是手机没电了，等下得找个地方充电。很快两人来到了大厦的顶层，随着电梯打开，李明月是目瞪口呆。这里的装修一点都不像是办公的地方，反而像进了某个大户人家的府邸之中。看了看身边的萧凡，一脸淡定，李明月不由心中感叹，其不愧是大户人家出身，乃像自己土狗一个。走到了一处宽广的大厅处，只见一白发苍苍的老头坐在木椅上打着瞌睡，似乎是被两人的脚步声给吵醒。老头睁开了双眼，看到李明月的时候，老头连忙坐直了，笑着招手道，月儿，爷爷都快1个月没见着你了，快过来，让爷爷好好看看。李明月目瞪口呆，过去也不是，不过去也不是，他明明不认识这老头，而老头却叫他月儿，关键是他还叫对了。难不成自己穿越到平行世界了？这个世界的自己不仅不是孤儿，父母还很有钱。李明月内心很乱，怎么这么久不见了，不认识爷爷了？老头笑道，没事，爷爷很开明，不就是带男朋友回来了吗？我不像你那爹，才不管他什么背景什么家庭条件，只要你喜欢就好。话正说着，萧凡走了上去问道，小孩有没有充电器？我手机没电了。说着晃了晃自己手里那没电关机了的手机。小孩？老头眉头一皱，作为自己孙女的男朋友，不叫一声爷爷也就算了，叫他小孩是怎么一回事？萧凡也意识到自己说错话了，可他叫这老头没错呀，老头看起来也就7、80岁，而他认真算起来也有9万多岁了。于是萧凡决定妥协，露出了一个看上去牙疼的笑容，道，老爷爷跟你开玩笑呢，有没有充电器？老头有些不耐烦地指了指身后。萧凡绕了过去，来到墙边，发现正好有个手机充电器，当即插上。老头伸手抓住了身边的一杆拐杖，站了起来，来到了李明月身边，小声问道，月儿，你该不会是为了故意气你爹才找了这么一个神经病吧？李明月很想解释萧凡不是神经病，可一想到与他生活这几天的种种，心中又犹豫了起来，似乎还真像个神经病。最重要的是他和这老头不熟啊，还有什么故意气他爹？他爹是谁他都不知道。此刻的李明月如坐针毡，觉得自己一刻都待不下去了。此时老头突然目光看向了李明月的身后，那双浑浊的眼角慢慢睁大，逐渐露出了惊恐的神情，因为他看到了自己的孙女正走过来。那自己面前这个又是谁？爷爷，这人是……那与李明月8、9分相似的女子刚要说话，突然声音就止住了，因为李明月顺着老头的目光好奇地转过头去，一瞬间2张相似的脸相互对视。李明月有种感觉，觉得自己在照镜子，而那女子的感觉却有些许的不一样，因为自己面前这面镜子更美。你是谁？两人异口同声地问道。我叫李明月。我是李星月。又是同时开口。老头张了张嘴，喃喃道，这是孙悟空大战6耳猕猴吗？爷爷，这是怎么回事？李星月皱着眉头对老头质问道。我怎么知道怎么回事？老头也是眉头紧皱，看向了李明月。你是怎么回事？李明月也皱眉。我什么怎么回事？李星月顿时觉得有些头晕，脚下虚浮，连忙在一旁坐下，缓了好一会儿才开口道，你是谁？李明月。你来这里做什么？闻言，李明月犹豫了，看向了萧凡。谁知那萧凡直接蹲在了插座边上，捧着手机，两耳不闻窗外事。于是他咬了咬牙，找我亲生父母。老头顿时呆立，紧接着两眼一翻，直挺挺的就要倒下去。李明月眼疾手快，连忙扶住了老头，可老头已经昏厥了过去。老头，醒醒，快打电话叫救护车啊！我爷爷要有个3长2短，你今天死定了！李星月也着急道。这时萧凡听到了动静，这才站起身，不紧不慢地走了过去，然后伸手在老头的脸上轻轻拍了拍。喂，小孩，醒醒！李明月顿时着急道，他都昏过去了，你还拍他？然而这时那老头竟然真的睁开了双眼，茫然地看了看四周，随后家门不幸啊，家门不幸！老头哭喊着，然后拉住了李星月的手。月儿啊，是爷爷对不起你，没看好你爹，让他在外面乱搞，导致现在这6耳猕猴找上门来了。
你才六耳猕猴！李明月骂了一声，然后对萧凡道：“我们走。”萧凡摇头：“不走，手机还没充满电呢。”“对，不能走。”老头疼的一下站起来，死死抓住了李明月的手。刚才还明明晕了过去，被萧凡拍醒了之后，竟然这般精神。李明月竟然一时挣脱不开。就听老头对李星月道：“快去叫如来佛祖，不对，是叫你爹回来。”1个小时后，一对中年夫妇出现了。那中年男子看到李明月与李星月两人，也不由皱起了眉头。一时间，气氛都陷入了寂静之中。李明月也向萧凡投去了求助的目光。萧凡微微点头，表示他的父母就是这对中年夫妇。而李明月还没开口的时候，老头先开口了，对中年男子道：“说说吧，这个六耳猕猴是怎么一回事？”“你才六耳猕猴，你全家都六耳猕猴！”李明月当即回怼。男子脸色凝重，来到了李明月的身前，问道：“你是谁？到这来有什么目的？”听到对方这咄咄逼人的话语，李明月心中也有火气升腾。他来的时候有想过各种场景，就是没想到对方竟然摆出这样一副防备的模样，感觉就像自己要和他们争夺家产似的。李明月看向了萧凡，冷声道：“走不走？”萧凡耸了耸肩：“你不是想见你父母，想问问他们当初为什么抛弃自己吗？现在他们就在你眼前，你确定不问了？”“我不想知道了。”李明月淡淡说道。萧凡点了点头，充电线一把，大步走了上去。“我让你们走了吗？”中年男子冷声喝道。话音一落，2位黑衣保镖当即挡住门口，还有2名保镖上前了几步，只要男子一句话，他们立马扑上去将这2人制服。这时候，老头举起了拐杖，狠狠地朝那中年男子身上打去。一声闷响，男子被击中了后背，整个人倒在了地上。老头都被吓了一个懵逼，自己也没用多大力气啊。可如今怒火在心头，当即骂道：“自己乱搞出来的，还不敢认了？是不是男子汉？我是怎么教你的？”男子被一棍抽中后背，只感觉背后火辣辣的疼，扭动着身子，双手伸到后背揉搓。“爹，真不是我搞出来的，还不认？”老头眼睛一瞪，再次举起了手中的拐杖。男子被吓得双腿猛蹬，从地上爬了起来，连连后退，哭丧着脸道：“爹，我真没有乱搞，你也知道的，每次有应酬我都带着孩子他娘，怎么可能乱搞？”老头想了想，又觉得是这么一回事，于是又问李明月：“孩子，你今年多大？”“25。”老头闻言低头掰了掰手指头，然后又举起了拐杖，朝着中年男子而去。“25岁，和星月同年。我记得当时你媳妇儿正怀着星月吧？那段时间你也没带着你媳妇儿出门应酬。”“爹，我真没乱搞，亲自鉴定，对，亲自鉴定。”中年男子连忙大喊道：“还鉴定你个巴巴，他跟星月就一个模子印出来的，他要不是，那星月也不是喽。那星月是我跟孩子他娘生出来的，如果我跟其他女人生，也生不出一模一样啊。”中年男子一边说着，一边躲在了自己老婆的身后，一点也没了平时李氏集团董事的威风。闻言，老头缓缓放下了自己手中的拐杖，随后看向了一直都没说话的儿媳妇：“你怎么说？”中年妇人张了张嘴，看了一眼李星月，又看了一眼李明月，然后低下了头。如果只是乍一看，就连他这个当娘的也一时间分不出来。“我相信孩子他爹。”无奈，老头只能看向了李星月：“星月，你怎么看？”李星月不为所动，他的目光由始至终都在萧凡的身上，眼中隐约有点属于花痴的光芒露出。“李星月！”老头急得用拐杖猛砸地面，发出一连串的咚咚声。“啊！”李星月当即回过神来：“爷爷，我在，怎么了？好吗？”他完全没有在听。老头感觉身心疲惫，坐回了椅子上。此时，妇人动了，来到了李明月跟前，上下打量着他。片刻后，妇人道：“孩子，能让我看看你的右手掌心吗？”李明月点了点头，伸出了右手。只见李明月的右手心上有一个淡淡的菱形胎记。妇人双手微微颤抖，激动地抓住李明月的手：“真是你，孩子，真是你！”中年男子疑惑：“他是谁？”“你的孩子。”妇人声音哽咽：“怎么可能？那星月呢？”中年男子大声道：“星月也是25年前，当初我在家，羊水突然穿了，虽然及时送往了医院，但是有一个孩子还没出生，就死在了我肚子里。”中年男子微微张大了嘴：“你当时怀的是双胞胎？”“是。”妇人点头：“还记得我当时问过你，如果怀的是双胞胎，要取什么名字吗？”中年男子回忆片刻，才喃喃道：“大的叫李月月，小的叫李星星。我记得你还嘲笑我取的名字很土，所以当时你就已经知道你怀的是双胞胎。”“没错，当时想给你个惊喜，可先出来的孩子因为窒息而亡，后来出生的星月也抢救了一段时间才活过来。可是你当时和公公在外地，所以并不知道，加上我拜托了当时的接生大夫，让他告诉你只生了一个，有一个孩子死去的事情我隐瞒了。
而星月之所以叫星月，也是对死去孩子的思念。全场寂静，只有萧凡手机那外放的声音多少有点破坏氛围。老头见状，伸出拐杖，在萧凡的座椅边上敲了敲，提醒他注意一些。可萧凡只是抬了抬眼皮，然后换了个姿势，继续看。只听那妇人继续道：“我只记得那死去的婴儿右手心处有个菱形的胎记。”中年男子也走了过来：“按你这样说，那孩子不是已经死了吗？还有，他说他也姓李，叫李明月，这巧合的有些不正常吧？”闻言，李明月当即道：“我的李不是随你，而是随孤儿院的李妈妈。还有，李妈妈说，当年捡到我的时候是正月16的晚上，当时抬头就能看到明月当空，所以才给我取名李明月的，跟你的李月月没有半毛钱关系。”这就是缘啊！老头闻言点了点头。我觉得还是做个亲子鉴定比较保险。中年男子提议道。老头闻言，当即就举起手中的拐杖要打，可举到一半的时候，又缓缓放了下来。20多年前死去的孩子突然又活了过来，而且还长那么大，这确实需要认真确定一下。如果真是我李家的种，那我们绝对不会亏待。如果不是，不用如果了。我的目的只是想看看当初我的父母为何要遗弃我，如今知道你们不是故意的，那就够了。说着，李明月走过去，将萧凡拉起来就要走。中年男子冷笑一声，果然还是心虚了。闻言，李明月停住了脚步，转身来到中年男子面前，伸手在自己头上猛然扯下几根发丝，然后递了过去。你自己做个够吧。说着，李明月大步走向了门口。那2名保镖挡在门口。滚开！李明月一声大喝。俩保镖面面相觑，他们是听到李家人的对话的，搞不好眼前这人就是以后自己的小姐。不好得罪，不好得罪，连忙让开。孩子，妇人狠狠地瞪了自己的丈夫一眼，然后叫喊着追了上去。李星月也追了上去。老头更是失望地叹了口气：“你呀，做事太过操蛋了，是一点后路都不给你自己留啊！万一她真的是你的亲生女儿，你现在这种态度，看你怎么面对她。”说完，老头将拐杖直接丢到了地下，也缓步走了上去。中年男子眼中阴晴不定，最后也忍不住给了自己一个大嘴巴子，然后吩咐保镖道：“拿着头发去鉴定一下，对方很有可能是小姐。”好的，董事长。还有，好好查一查那个年轻人，一定要仔细给我查个清楚。是，董事长。什么感觉？不知道。李明月情绪有些低落，可他却说不出低落的理由来。他确实一直以来都想见一见自己的亲生父母，无论是小时候还是长大，甚至出来工作后。所以每次看到有一家3口温馨的生活画面，他心中都会产生一些触动，或许是羡慕，也可能是期盼。期盼自己的父母突然出现，然后温柔地对他说一声：“对不起，当年把你弄丢了。”又或者对方不认他，那李明月也可以指着对方的鼻子大骂一通。可这一切都太突然了，他反而没有准备好。那极有可能是李明月父母的中年男子对他的态度，当时确实让他有些生气，可仔细想想，却又觉得可以理解。他们真是我的家人吗？李明月突然问道。他看着萧凡，很希望对方说是，但是又害怕说不是。还没等萧凡回答，他就被自己这矛盾而复杂的内心给折磨得有些烦躁了。啊！李明月大喊一声，同时手脚胡乱挥动，似乎这样就可以发泄出来。有病！萧凡淡淡说了一句，然后不再去理会他。叮咚，门铃响起。谁啊？李明月不耐烦地喊了一声，不过还是愤然起身，走到了玄关处，直接开了门。门被打开，他看到了李星月，还有那中年妇女。你们怎么跟过来了？李明月皱眉，他此刻最不想面对他们。中年妇女眼中似乎有泪，说道：“孩子，是妈对不起你。”打住！李明月摆了摆手，打断道：“还没亲子鉴定呢，先别乱喊。而且你就算真是我妈，我对你们李家也没兴趣，毕竟我和你们之间也没什么感情。”李星月则直接推开了挡在门口处的李明月，大大咧咧地走进了屋子里。李明月眉头紧皱，厉声道：“这是我家。”姐，别这么小气。李星月却只是伸手拍了拍李明月的肩膀，然后走到了沙发边上，对萧凡道：“你是我姐男朋友。”萧凡没有理会他。李明月则道：“他是谁跟你没关系，请你出去。”这样看来应该不是。李星月看了萧凡一眼，又看向了李明月，伸手抓住了他的手腕。李明月轻易挣开，一脸不悦，问道：“你要做什么？”“聊聊。”“我跟你们没什么好聊的。”“不是，我们2个之间好好聊聊，与李家无关。”闻言，李明月的眉头皱得更深了。他不知道自己和这个自小生活优渥的富家小姐有什么可聊的。随即，李星月直接走向了屋里唯一的房间。李明月连忙跟了上去。房门关闭，李明月双手环抱于胸前，问道：“你想聊什么？”李星月没有说话，而是缓缓将手伸到了自己的头顶，抓住了自己的头发，轻轻一扯，露出了个光秃秃的头顶。
见状，李明月一阵错愕：“你子宫癌晚期，在做化疗。”李新月露出了个笑容，只不过笑容显得有些惨淡。李明月不由想起自己前段时间的误诊，问道：“检查清楚了？”李新月没有回答，而是重新将假发给戴好，自顾自地说道：“小的时候，我生日时，我妈给我送礼物，总会送2份一模一样的。我问过我妈，问她为什么买2份还是一样的，她每次都没有给我解释。直到有一次，我生病，一直高烧不退，模糊中，我看到了一个陌生的短发女人，在床边一遍又一遍地用湿毛巾给我擦拭身体。”听到这里，李明月不由说道：“李妈吗？”李新月一笑，看来双胞胎之间会有特殊的联系，这是真的。所以当时我便意识到，或许我还有一个双胞胎的姐妹还在这个世上。我有跟我妈说过，可是她并不信。不过即便如此，我还是从她的表情中看到了一丝悲伤，因你而起的悲伤。李明月陷入了沉思。不用怀疑，你就是我姐，双胞胎的姐姐。李新月微笑道。李明月有些不知道该怎么接话。你是不幸的，也是幸运的，至少你能活下去，而我没有多少时间了。说着，李新月不由有些哽咽起来。李明月也双眼泛红，鼻子发酸。姐，回家吧，这是他们欠你的，是李家欠你的，需要好好补偿你，也算是替我继续爱他们，我求求你。李新月说着就要跪在李明月面前。李明月连忙搀扶起他，伸手摸了摸他那张与自己相似的脸，浓妆之下掩盖的是生病后无比憔悴的神色。好，我答应你。这是李新月临死的愿望，他当初也有过相同的感觉，甚至他觉得有些愧疚，认为是那在自己身上突然消失的癌症转移到了妹妹的身上。出了房间，李明月眼神复杂地看着那中年妇女，中年妇女也看着他。不知道过了多久，李明月动了动嘴，喊了声妈，声音很小很小，却足以李母喜极而泣，抱住了这个一直以为已经死去了的女儿，心中有亏欠，但更多的是失而复得的狂喜。这时李新月直接坐在了沙发上，对着母女2人说道：“行了，你们回去吧。”李母闻言不由点头：“明月，我们回家吧。”李明月点了点头。于是母女2人一同出了门。此时身后传来了李新月悠悠的声音：“喜新厌旧啊，有了新女儿，眼中容不下旧女儿了呀。”听到声音，李母当即回头：“瞎说什么胡话呢？什么新的旧的？你们不都是我女儿吗？走，一起回家。”李新月双眼泛红，可又不想让自己母亲看到，只好别过头去，说道：“你们走吧，我留在这里体验一下我姐的生活。”李母当即皱眉：“一家人好不容易团聚，怎么能少了你？赶紧一起回去！”李新月突然大声喊道：“姐，带我妈走！”李明月明白自己这初次相认的妹妹的想法，也是强忍着眼中打转的泪水：“妈，让她自己在这里玩吧。那你玩够了就立马回来，一家人少了，谁都不是完整的一家人。”李母嘱咐道。“知道了。”李新月不耐烦的声音响起。李母这才微笑着挽起李明月下楼。等李母彻底离开后，李新月才转过头来，脸颊两旁已经满是泪水。他看着母女俩消失的位置，喃喃说了声：“保重。”楼下，李家的保镖和车子早就等了许久。车内的李父眉头拧到了一块，手里拿着一份亲子鉴定报告，鉴定结果是亲生的。正是因为如此，他才犯愁。想起之前对自己亲生女儿的态度，他就忍不住给自己一个大嘴巴子。后座的李老头却没管那么多，知道是自己的亲孙女，那就足够了。而此时，李老头接了一个电话，笑容瞬间收敛。啪！一声脆响，李父捂着自己的脸，委屈道：“爹，我知道错了，我会好好补偿明月的，你就别打我了。”“不是说这事。”李老头吼道，“你自己还做了什么？你自己清楚。”“啊？”李父一脸懵逼，“我没做什么啊。那为什么我们李家会收到来自京城的警告？”“说，干了什么？”“哦，我让人查了一下与李明月一起的那个年轻人。”李父恍然大悟，同时也感到很是意外，自己的随手调查竟然能引起京城的警告，那家伙什么身份？老子让你查！老爷子咬着牙，一巴掌一巴掌的抽过去。李父一边护着脑袋一边说：“明月毕竟也是我女儿，我这不是要了解一下她身边都是什么人吗？别打了，爸，我错了。”紧接着，李老头当真停下了手，倒不是气消了，而是看到了李明月与李母走了过来，心中的怒火暂时被新孙子到来的喜悦给替代了。“明月，来来来，跟爷爷坐一块。”李老头亲自打开了车门，对李明月道。李明月表现得有些拘谨。见状，李母扬起手，对着李父的后脑勺啪的来上了一巴掌。李父脖子猛然一缩，委屈巴巴道：“媳妇儿，你干嘛又打我？说话！”李母厉声道：“说什么？”李父茫然。“给明月道歉。”李母咬牙切齿。李明月看到这一幕，多少有些颠覆他对豪门世家的理解，却很符合自己心中对家人的定义。
想到这里，他又不由看向了楼上。楼上，李星月坐在萧凡边上，装作看手机，实则两人的距离越靠越近。就在两人快要挨上的时候，萧凡突然放下了手机，说道：“有事吗？”啊！李星月有些被戳穿小心思的不知所措，不过很快调整了过来，轻咳了一声，道：“帅哥，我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呢。”闻言，萧凡往旁边挪了挪，重新拿起了手机，淡淡道：“萧凡，萧凡哥哥，我们来聊聊天。”李星月身体又挪过去了一点，提议道：“没兴趣。”好高冷，好喜欢。李星月想着，心砰砰直跳。萧凡无论是颜值还是气质，在他眼中都属于无可挑剔的类型。萧凡哥哥，你今年多大啊？9万多岁。哈哈，萧凡哥哥你好幽默，那你是做什么的？仙王。萧凡哥哥。萧凡逐渐觉得不耐烦起来，他本想着回答他几个问题就能安静一会儿，可万万没想到对方会这么没完没了。而李星月自知自己身患绝症，没多少天可以活了，也不管那么多了，有个帅哥在这，正好可以陪他好好放纵一把，也算不枉此生了。萧凡哥哥，你交过几个女朋友啊？如果不介意的话。闭嘴！萧凡冷冷道。下一刻，李星月真的不说话了，而李星月则是在萧凡话音刚落的瞬间，感觉不到自己嘴巴的存在，疑惑的伸手摸了摸，瞬间感觉毛骨悚然，因为他摸到原本嘴巴位置竟然只剩一片光滑。嘴巴去哪里了？他的嘴巴去哪里了？李星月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只能从喉咙处发出一连串的嗯嗯声。恐惧瞬间占据了他的内心，身体止不住的颤抖起来，连头上的假发抖落下来了，露出了那锃光瓦亮的脑袋，他都浑然不觉。只见萧凡冷冷的看着他，如果你能保证安静一些，我就让你的嘴巴长回来。李星月疯狂地点头。下一刻，李星月重新找回了嘴巴的感觉，直接跑进了卫生间，对着自己一顿猛看。嘴巴回来了。可下一刻，李星月却不敢从卫生间中出来，惊恐的情绪并没有褪去。他到底是人还是鬼？不知道过了多久，天色彻底暗了下去，李星月才从卫生间出来。他小心翼翼，不敢发出太大的声响，然后又坐回了沙发上。或许是想到自己反正也活不了多久了，也可能想到如果对方真的想杀了自己，那刚刚就直接动手了，所以这才提起勇气回到萧凡身边。他对萧凡是既恐惧又好奇，恐惧是对于他的这种神鬼莫测的手段，好奇的则是萧凡的身份。于是他重新戴好了假发后，目光开始不由自主地瞟向萧凡。刚开始他还是不敢多看，眼神闪躲，可见到萧凡没有反应，他的胆子也大了起来，那双眼睛直勾勾的在萧凡身上上下打量。注意到了李星月的目光，萧凡也看了过去，李星月却连忙低头，不敢与之对视。可当萧凡又低下头没多久，又会感受到那注视的目光，被看得浑身不自在。就在这个时候，屋门突然砰的一声被人一脚踹倒，门口处出现了几个身影，为首的是一名身穿西装、打扮儒雅的青年，而青年身后则是3、5个彪形大汉，身上还纹龙画虎的，一看就像不好惹的人。青年脸上透露着不悦的神色，看到李星月以及他身边的萧凡时，当即勃然大怒：“李星月，你怎么这么贱？我追了你大半年，你不接受也就算了，竟然在这出租屋里和别的男人乱搞！”李星月气得胸脯处一阵起伏，当即道：“老娘就跟别人乱搞了，跟你有什么关系？钱子文，你以为你是谁啊？”闻言，那叫钱子文的青年怒道：“给我把屋里的东西都砸了，把那个男的废了，把李星月给我抓回去。”可他是李氏集团的千金啊，一手下提醒道。钱子文回头就是一大嘴巴子朝着那手下抽去：“我当然知道，所以我只是让你把他抓回去，至于那个男的，只要不弄死，随便弄。”说罢，几位彪形大汉都直接进屋开始打砸。钱子文，你疯了吗？这不是你家啊！李星月叫喊着，同时拿出了手机准备报警。钱子文一个箭步上前，伸手夺过了对方的手机，然后重重摔在了地下，手机顿时被摔得4分5裂起来。而萧凡此时也有些不太高兴，客厅被一下子弄得乱糟糟的。他站了起来，随着他的动作，其他人的动作顿时停住，就像是时间被按了暂停一般。可实际上他们只是身体动不了，思维还算正常的。李星月见状也有些懵，不过他很快明白这是萧凡的手段。只见钱子文的眼中逐渐露出惊恐的神色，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萧凡一步一步地朝自己走过来。萧凡来到了他面前后，开口道：“你把我这弄乱了，那我也把你给弄乱，这很公平吧？”随后伸出手抓住了钱子文的一条胳膊，轻轻一扯，整条胳膊被萧凡扯了下来，不过没有血液流出。随后萧凡如法炮制，分别将对方的四肢和头颅都给拆了下来，这感觉就像是在拆一个玩具，然后又将他四肢以及头颅的位置全都打乱，重新拼接在了一起。钱子文感觉不到任何的知觉，场面也没有丝毫的血腥，
可等自己恢复了行动之后，身体原本头颅的地方是一条左腿，脑袋出现在了右臂位置，其他的四肢也被打乱。关键是他人还活得好好的，俨然成了一个怪物。他的几个手下见状都被吓了一跳，他们都亲眼看到这个年轻人是如何将一个人的四肢拿下又重新拼接起来的。无法站稳，钱子文顿时倒在了地上，错乱的四肢不断滑动，那右臂处的脑袋露出了极其惊恐的神色，同时还不停地大喊：啊！萧凡蹲在了他面前，笑着道：我这个人最讲公平的了，你让你的人弄乱了我家，那我就弄乱你，当然你要能将我家复原，那我也可以考虑让你变回去。闻言，钱子文一个劲的点头：好好好，我现在就让人把你家重新恢复，只要不杀我，只要不杀我。钱子文心中万分恐惧，有这种诡异手段的存在，杀他根本就不需要费什么力气，何况就算不杀他，日后都这个模样生活的话，那还不如死了算了。萧凡闻言点了点头，说道：我说了，我讲公平，你开始也说过没想弄死我，那我也不会想着弄死你。我现在出门吃个饭，回来后如果不能把这里恢复的一模一样，那我也没办法把你变回去了，公平吧？公平。钱子文回答。闻言，萧凡站起身来，扫视了一下钱子文的手下们。这几位彪形大汉看着凶猛，但心中也是害怕至极，他们可不想变成与钱子文这样。最终，萧凡没有多说什么，拿起了手机出了门。李星月见状也连忙跟了上去，屋里只留下这群人。打电话叫人啊！萧凡离去后，钱子文大喊：好的，老大。一位手下点头，拿出了手机拨通电话，让兄弟们都过来，都带上家伙。我操你妈的！钱子文闻言抬起脚一巴掌扇了过去。那手下揉了揉自己被打中的小腿，委屈道：老大，不是你说叫人吗？我他妈让你叫人来干架吗？让你叫人来把这里复原，砸坏了的就换新的。如果我变不回去，我也把你的手脚都砍下来。钱子文大声吼着，几位手下也不敢迟疑，连忙着手叫人过来收拾。街上，李星月默默跟在萧凡的身后，但是又不敢靠得太近。这时，萧凡突然回头：有什么好吃的推荐一下？啊！李星月先是一阵错愕，然后很快回过神来，认真思索了一下，然后给出了一个建议。半个小时后，他们出现在了临海的一处老式宅院中。宅院内比较冷清，而且与萧凡印象中的餐厅不太一样。这地方是不对外开放的，所以人比较少。刚走没几步，一个老头突然出现：星月丫头，怎么突然过来找我这老头子了？带个朋友过来吃饭。李星月笑着回答道。闻言，那老头看了看萧凡，眉头微皱，似乎有些不悦道：小子，你是做什么的？李星月见状，连忙上前搀扶住老头，撒娇道：哎呀，祝爷爷，他就是我一个普通朋友，你别多想，也不许多问。闻言，祝老头的眉头才略微舒展，宠溺地问：想吃什么？就做祝爷爷你最拿手的吧。李星月笑着道：那先去等一会儿吧。祝老头说完，脸上带着笑容走向了后院厨房。祝老头走后，李星月看向萧凡，脸上的笑容也顿时消失，小心道：我们先去房间里等吧。萧凡点头，跟随着李星月去到了一个包间内。包间装修很简单，不过也很干净，木头做的桌椅上都散发着淡淡的香气，似乎是用特殊的木头做的，能让人提升胃口。李星月坐在了萧凡对面，显得很是拘谨。萧凡则道：你用不着害怕，我又不会吃人。可是李星月想说什么，但最终还是没说出口。萧凡自顾自倒了一杯茶，茶水清澈，入口芬芳，显然不是凡品。这茶水中竟然带有灵气，这世上带有灵气之物本就稀少，看来这地方不简单啊。喝了一杯茶，萧凡放下茶杯，这才开口道：我说了，我这个人很讲因果，如果不是杀了那几个人，对我来说也算不得什么。李星月过了半晌才开口问道：我姐她也知道你的身份？我跟她说过，只是她不信。萧凡漫不经心地说道：所以你真的是神仙？按照你们的说法差不多吧，但实际上神是神，仙是仙，两者有本质区别。李星月顿时也好奇起来，问道：什么区别？神是天生的，比如你们神话中的盘古、伏羲、女娲这些，而仙则原本是凡人，靠后天修炼一步步成为了仙。萧凡解释道：哦，那么说来，你也是由凡人修成的仙？自然。随后李星月眼中满是期待之色，激动地问道：你是仙人，那仙人的医术是不是可以治好我身上的病？仙人的医术理论上来说治一个凡人没什么问题，只是我不会医术，一点都不会。萧凡如实回答。闻言，李星月不由失落起来，他还想着萧凡能治好自己，能让自己活下去呢。随后就听萧凡继续道：前几天你姐和你一样也是癌症晚期，不过她现在好了。你把她治好了？不是，我说了我不会医术，所以谈不上医治，
我只是将他的肉身彻底打碎，然后重新给他塑造了一具肉身。放在平日，听到这么胡扯的话，李星月定然当他是个神经病或者中二病患者。可他是见过萧凡的手段的，无论是自己身上还是那个钱子文，都发生了远超自己认知的事。李星月咽了咽口水，然后问道：“那你能不能？”“能，不过我让你恢复，相对应的你能付出什么？”萧凡饶有兴趣地打量着李星月。闻言，李星月陷入了沉默之中。他能给萧凡什么？他能给一位仙人什么？随后，他突然想到了李明月，问道：“那我姐给了你什么？她能给你的，我也一定能。”“那给不了。”萧凡道：“你姐与我算是有缘，所以我才出手。那我们之间没缘分的话，也做不到一起吃饭呀。”李星月反驳道。萧凡则摇了摇头：“不是这么算的，这一切的因都源自你姐。如果我当初与她没有遇见，那也不会有后面的事，你自然也不会见到我。所以这其中的缘都来自于你姐。”李星月闻言有些不服气，可又不知道怎么反驳，只得喃喃道：“成仙了的人都这么没人情味吗？”随后，萧凡又说：“我自仙界而来，本意是下凡尘历练，不想太过掺和你们凡人的事。”李星月想了想，突然笑道：“你这话好矛盾哦。怎么说？你说你是下凡历练的，又不想掺和凡人的事，那又何必下凡？在你的仙界不一样吗？”李星月道。萧凡张了张嘴，结果发现自己竟然一时间反驳不了对方。李星月见萧凡想说都不知道怎么说的模样，继续道：“凡尘，凡尘，我们凡人自然也是凡尘的一部分。你既然要历练凡尘，那自然离不开我们凡人。再说了，什么叫历练？就是融入凡尘之中，把自己也当做一个凡人，经历凡人的事，得以历练心境。而你却恰恰相反，老把自己和凡人区分开来。”萧凡沉默半晌，他如今不仅无法反驳，甚至还觉得李星月说的很有道理。而且姬无月给的小册子也是这个原因，生怕自己无法融入凡尘之中，所以才制定这些个目标。你很聪明，萧凡赞许道，至少比你姐要聪明许多。李星月露出个笑容，谢谢仙人夸奖。想成仙吗？萧凡又问。对于绝大部分凡人来说，面对这个问题都会给予肯定的答案，甚至连想都不用想。李星月也是想都没想，直接摇头，我不想。萧凡感到有些意外，为什么？我今年25，现在死去的话，这一生太短，会有很多遗憾。而如果成仙了，可以像你这样活几万年，那我的人生还有什么意义？活得久，人生就会没意义吗？我是这么觉得，就算我真的可以永生不死，又怎么样？我的亲人，我的朋友，我的爱人，他们都会老，都会死去，所以我干嘛要活那么久？在这短短100年里，做一些自己喜欢的事，陪自己爱的人一起老去，对我来说，这样的一生就很满足了。短短几句话，竟然动摇了萧凡那追求长生的心。对啊，自己活那么久做什么？就像儿时，短短100年对他来说不过弹指，而对于妹妹来说，却是他完整的一生。如果自己真的长生，那身边的人终究会死去，甚至到了时间的尽头，自己仍旧一个人活着，那还有什么意义？想到这里，饭菜也做好了，闻到那飘来的香味，萧凡也终于回过神来。看到李星月一脸期盼地看着他，萧凡微笑道：“谢谢，你让我明白了一些事。”李星月闻言不由大喜：“那我的病，先吃饭吧。”好。李星月闻言，率先拿起了筷子，夹起一块鱼肉就塞进嘴里。这是他平时最喜欢的一道菜，鱼肉鲜美，口感滑嫩。可如今他却不由直接呕吐了出来。刚亲自端着最后一道菜肴来到门口的祝老头看到这一幕，连忙上前问道：“丫头，你怎么了？是不是爷爷的菜做的不好吃？”李星月道：“不是的，祝爷爷，我只是做了化疗，没什么胃口，刚吃进去就想吐。”化疗？祝老头闻言直接抓起了李星月的手腕，把脉片刻，然后皱眉道：“竟然这么严重了，你也不早些时候来找爷爷，检查出来的时候就已经是晚期了，我也不敢告诉家人。”祝老头所做的菜不仅好吃，还有一定的食疗作用，所以他是懂医术的，甚至比一些大医院的中医还要厉害不少。可癌症晚期，这对于全人类来说都属于一个无解的疾病，他能做的也只是尽可能的让李星月多活一些时日罢了。没事的，过几天就好了。萧凡突然开口道。祝老头闻言眉头一挑：“你知道星月是什么病吗？过几天就好。”癌症晚期。萧凡漫不经心地说道。怎么，你当你自己是仙人下凡吗？祝老头生气道。李星月这时说：“祝爷爷，他真的是。”他本来想说他还真的是仙人，可一回想起萧凡的话，过几天就好，那岂不是说他决定救自己了？突然间，李星月心情大好起来。祝爷爷，我想吃饭。闻言，祝老头当即说道：“爷爷这就去给你做点开胃的饭菜，等我哈。”说罢，直接离去。萧凡拿起筷子，
尝了一口，突然发现这饭菜却是比他吃过的都要好吃许多。于是他给这些饭菜都加了一道仙气，饭菜的香味突然增加了几倍，充斥了整个房间。李星月也察觉到了变化，闻着这股香味，竟然感觉浑身都舒畅了不少。他不由看了看萧凡，知道这肯定是他的手笔。萧凡察觉到了他的心思，直接说道：“加了道仙气，吃吧，这回你应该不会吐了。”两人吃那叫一个欢，尤其是李星月长这么大，而且生活条件还好，什么山珍海味都吃了个遍，祝爷爷的拿手好菜也都是从小吃到大，从来就没吃到过如此美味的食物。不多时，祝老头重新端了几碟小菜进来。丫头刚开口，老头愣住了，因为看到李星月此时吃得特别起劲，没有一点大家闺秀的模样，甚至直接上手抓着一只鸡腿就啃，这不俨然一副饿死鬼的模样吗？祝老头轻咳了一声，想提醒一下这丫头注意形象。李星月不仅没收敛，还对祝老头道：“爷爷，你也吃点，真的很好吃，我保证你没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我没吃过，这些饭菜可都是我。话都还没说完，祝老头动了动鼻子，察觉到了不对，这样饭菜香的有些不对劲啊，当即坐了下来，让人拿来一副新的筷子，沾了沾菜汁，放嘴里尝了一口。祝老头眼前一亮，是自己做的菜没错，细品之下，口感与味道也没有变，可为什么就是感觉好吃了许多呢？想着，老头又尝了一口自己刚端过来的几样菜，味道也没变，但是总觉得与李星月现在所吃的不是一个等级的。想不出个所以然来，祝老头也干脆不想了，大手一挥，让人盛了一碗白饭上来，直接开吃。李星月更是因为头发垂下，挡住了他的视线，直接将假发扯了下来，露出个光头，继续风卷残云般扫荡起面前的美食。很快，饭菜被三人吃了个精光。祝老头满意的打了个饱嗝，老夫很久没吃的这么过瘾了。我也吃，没吃过这么好吃的。李星月摸着自己的光头道。突然，祝老头看向了萧凡，直接道：“小子，如果我没猜错，你是往这饭菜上加了灵气吧？”萧凡也不意外，直接承认：“差不多，不过食物本身就很美味，加到灵气也不过锦上添花罢了。灵气外放，还能精准的附加到食物上。你是修道者？”萧凡则笑了笑，没有直接回答，因为李星月说过，不能时常以仙人自居，要把自己当成是凡人。见状，祝老头也没有继续问下去，而是拍着肚子站起身，一步步往外走去。回到家中的时候，已经过去了3个小时。钱子文以及几名手下站在了门外。大哥，都收拾好了，而且沙发重新给你换了一套新的，坐起来更舒服。电视也换了更大的，我听说这房子是你租的，所以我把它买了下来，还有隔壁那一家也给买了，同时装修了一下，希望大哥你能满意。钱子文那长在右肩处脑袋，额头上满是汗珠。他之所以做这些，是因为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是不可能将房间重新恢复的一模一样的，所以干脆让这屋子换了个模样。也幸亏家里是做装修的，才能在短短3个小时内搞完这一切。萧凡闻言推开了门，发现那原本逼仄的客厅被重新布置过，显得宽敞了许多，还多了一个房间。房间内摆着2台看上去配置很高的电脑。几位手下搀扶着钱子文跟在萧凡身后，心都不由提了起来，生怕对方不满意。这个电竞房是专门给大哥你设计的，因为星月平时就喜欢打游戏。萧凡满意的点了点头，做得很好，我很满意。说着手一挥，钱子文那被打乱的肢体重新移位，直到变回了原样。钱子文上下打量了一下自己双臂双腿，最后又摸了摸自己那脑袋，心中不由大喜。谢谢大哥，谢谢，那没什么事，我就先走了。钱子文说着就对身边的手下使了使眼色，示意撤退。可萧凡却开口道：“等下。”钱子文猛然身体一怔，刚放下去的心又重新悬了起来。他擦了擦自己的额头，小心问道：“大哥，还有什么事？”萧凡摸了摸下巴，说道：“我记得我说过，如果你能将屋子完全复原，我才会将你的身体复原。”话都还没说完，钱子文一下子就跪了下去，哭着说道：“哥呀，大哥，我真的尽力了。你也知道，有些东西砸了就是砸了，先不说还能不能买得到，就算可以买，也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买到一模一样的，是我瞎冲撞了大哥你。”萧凡则来到了新沙发上，坐下，不理会这家伙。等钱子文哭完了之后，发现大哥根本就不理会他，于是跪着挪动，来到了萧凡面前，正准备继续哭。萧凡连忙摆了摆手打断道：“你哭够了，就先让我把话说完，如果没哭够，就自己到外面哭去，哭够了咱们再聊。”钱子文虽然不知道萧凡想要说什么，但还是止住了哭声，道：“哥，您说。我要说的是，你将屋子完全恢复了，我也会将你的身体恢复。你也知道，我这个人很讲公平，现在你把我家布置得更好了，那你也理应得到额外的奖励。”听完萧凡的讲述，钱子文一头雾水。奖励？还有奖励？什么奖励？
萧凡则是挥了挥手，示意他们离去。钱子文见状，赶紧带着一众手下离去。到了楼下，钱子文依旧在琢磨萧凡说的奖励是什么意思。这时，他身边一位手下说道：“老大，你现在恢复了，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接下来干嘛？”钱子文下意识问道。“报仇啊！我这就打电话叫兄弟，把兄弟都叫过来，把那家伙……”那手下咬牙切齿地说着。结果话都还没说完，钱子文直接就一巴掌扇了过去。他是没想过要报仇的，自己也没损失什么。更重要的是，那家伙就不是一般人，如今放过了他，算是他走运。万一又惹上对方了，那就真有可能怎么死的都不知道了。可下一刻，他呆住了，因为自己的一巴掌竟然直接将那名手下扇飞出去近10米远。一众手下都目瞪口呆，自己的老大平时走几步路都会喊累，怎么突然就变得这么猛了？钱子文也是难以置信的看了看自己的右手，自己明明没有很用力啊，怎么就能将一个大活人扇出去这么老远？再加上那手下壮硕魁梧，少说有200斤，飞出去那么远，这得是多大的力气啊！钱子文上前，发现那手下虽然没死，但人是晕了过去，然后从地上捡起了一块坚硬的石头，稍微一用力，那石头竟然直接被捏成了粉状。这尼玛，老子成超人了，这是！钱子文这才明白萧凡说的奖励是什么意思。从今天开始，楼上那位就是我钱子文的大哥，一辈子的大哥。钱子文激动道。钱子文那家伙看来是真的怕死，竟然弄了2台配置这么高的电脑。李星月兴奋的直接坐在了电脑前，打开了电脑，准备好好玩上几把。很快，萧凡就听到那个由隔壁屋子改装成的电脑房中就传出来了一阵咒骂声：“你妈了个巴子的，对面打野都来了5次了，你选个打野在野区刷步数呢？中单尼玛的，有机会你不来，看到残血抢得比谁都快。AD 会不会补兵？10分钟34个兵，我家狗补兵都比你好。对面5个来下路，上单能不能下来支援一下？对面上单带传送来下路支援，你带个传送是准备清明时候传到你爹坟头上蹦迪吗？”一局游戏输了，李星月愤然摘下耳机，发现旁边座椅上的萧凡盯着屏幕看得入神。“要不你也玩玩看？”李星月问道。萧凡点头，这些游戏在短视频上也经常刷到过，只不过他没玩过，所以看不懂。不过有些游戏视频的评论区氛围很好，所以多少还是有点感兴趣的。在李星月的指导下，萧凡打开了电脑，点开了早就已经装载好的游戏，注册了一个账号，然后登录。他听从李星月的建议，根据新手教程耐心的一步步学习。萧凡也是上手的很快，2个小时后已经基本熟悉了游戏的操作，只不过英雄还需要一点时间去熟悉。渐渐的，萧凡沉迷了，李星月则是看着萧凡渐渐的在座椅上睡了过去。等他醒过来，还没睁开双眼的时候，就听到了耳边噼里啪啦的键盘声。睁开双眼一看，竟然看到他在跟队友互动。仔细凑过去一看，然后开口道：“你这样是不行的。”萧凡头也没回，依旧专心打字，同时问道：“为什么？他没打好，我跟他讲2句都不行吗？”李星月捂嘴偷笑：“你也太单纯了，人家不是没打好，他是根本就没想好好打，你没看吗？20分钟了，死了13次，他在故意送人头呢，他就是不想让你赢，在故意恶心人。”闻言，萧凡也不由皱起了眉头。玩这个游戏，你得学会骂人，队友打不好要骂，自己打不好也要学会怪队友。李星月摆出一副教导的姿态。自己打不好为什么要怪队友？萧凡不解。你这就不懂了吧？你想想，如果全队都优势，但是队里有一个队友非常劣势，你会不会去说对方？所以自己打不好，避免被骂，就要及时甩锅队友。这叫什么？这叫剑魔出重伤，恶人先告状，懂不懂？萧凡摇头，不懂。我要做不好，被说2句完全可以接受。那这个你怎么搞？李星月说着，指向了屏幕左下角的对话框。只见那位摆烂的队友发了一句话：“有种就顺着网线来打我呀！”而且接下来的对话，他都是用这一句话刷屏，看着就很气人，但又让人无可奈何。萧凡则双眸冷冽，淡淡道：“那我就满足他。”说着，竟然整个身子没入了屏幕之中。李星月目瞪口呆，过了好半晌才说出一句话：“你牛逼！”深夜，一个男子不停地往游戏聊天框里粘贴着一句话：“有种就顺着网线来打我呀！”同时嘴角还扯出一个笑容，喃喃道：“我要玩得不舒服，你们都别想赢。”然而就在这时，电脑屏幕突然变黑。男子疑惑，电脑主机还在运转，怎么突然黑屏了？想着，还按了几下鼠标和键盘，结果没有任何反应。下一刻，一个占满了整个电脑屏幕的眼睛出现，那只眼睛上布满了血丝，看上去很是骇人。啊！男子被吓得连连后退，拿起身边的东西就往电脑屏幕砸去。很快，一个男子的样貌显露了出来，紧接着，屏幕中的男子竟然直接走了出来。
有鬼啊！你别过来！有鬼啊！男子尖叫着想要开门逃出去，可无论如何都打开不了房门，只能蜷缩在那房间的角落，瑟瑟发抖。萧凡来到了他身边，说道：“你不是让我顺着网线来打你吗？现在我来了。”男子都蒙圈了，他就是口嗨，而且也不认为有人能真的可以顺着网线直接从电脑里面走出来。萧凡一个大嘴巴子抽过去，啪的一声脆响。能不能好好玩？啪！喜欢送人头？啪！让你摆烂？啪！玩的菜还不让说？啪！我都不知道怎么说你好了。啪！一下一下的扇着，男子的脸都彻底肿了起来，而萧凡也彻底出够了气，回到了电脑前。真去打人家了？李星月问道。萧凡重重呼了口气，这不是他要求的吗？萧凡说着，又在键盘上打出一句话：能不能好好玩？很快，对方回复：能。接下来，对方果真开始认真玩，只不过前期送的太多，没撑过5分钟，被对方一波给推了。可萧凡却没有因为输了游戏生气，而是又重新开了一把，一直玩到天亮，萧凡才想起一件事来，叫醒了身边不知道什么时候又睡过去的李星月。怎么了？李星月揉了揉惺忪的睡眼。还需要我帮你治病不？萧凡问道。一听，李星月立马就精神了起来，连忙说道：当然要啊，不过打碎肉身会不会很疼？萧凡没有理会他的后半句话，而是一掌拍出，直接将李星月的身体拍成了血雾，随后如同李明月当初那般，将他的肉身重新塑造了起来。只不过李星月在肉身重塑之后，直接睁开了双眼，这就完了。萧凡点了点头。李星月发现自己身上确实有了很大的变化，而且连身上的衣服都已经消失了，不过他并没有在意，反而大大方方的在萧凡面前展示着。李星月对自己这新的身躯是越看越喜欢，看这胸挺的，这腰细的，这定翘的，还有皮肤白嫩光滑的，这头发，我头发呢？李星月突然惊呼。萧凡则漫不经心的说道：你本来就是光头，我还以为你喜欢。哪个女孩子会喜欢光头啊？那是化疗导致的脱发。李星月都要抓狂了，那我以后还会不会重新长出头发来？萧凡耸了耸肩，不清楚。清晨，钱子文手下都没有带，一大早就来到了萧凡的楼下。他现在可是意气风发的不得了，身体上的小毛病在一夜之间全都消失，身体素质都提升到了一个恐怖的程度。那碗口粗的钢管，徒手就能捏变形，而且就连床事都从以前的几分钟到如今的搞了一个通宵，现在都依旧神清气爽。这一切都是那位大哥赋予他的，所以钱子文一大早就准备了一些厚礼，要上门拜访，好好感谢一下这位大哥。可刚到楼下的时候，钱子文就发现有几个老头鬼鬼祟祟的。他看着几位老头如此猥琐，就知道肯定不是什么好人。大哥住这种地方真的委屈他了，等下送他套房子吧。钱子文想着，大步朝着那几个老头走过去。既然大哥住这里，那这里的安保就由他来做吧。陈叶、赵州四老头想上去找萧凡，可又害怕会打扰到他，被怪罪，所以这些天一直都在楼下转悠。老陈，你说那仙宝怎么这么快就被消耗完了呀？赵老头愁眉道：不快了，你想想，我们4个家族的小辈加起来上百人了，最低的也成为了3品武者，天资出众的更是靠着仙人的仙宝成为了7品武者，你想想，快吗？听着陈老头的话，剩余2位老头也是纷纷点头。赵老头则附和道：这才几天，我们4个家族中就出现了近10多位年龄不超过20，实力却达到6、7品的武者，这不仅仅是他们资质好，更是仙人那仙宝确实太神奇。如果可以问仙人再求得几块仙宝，说实话，在普通的小辈，修炼速度都不亚于其余家族的天才了。周老头道。众老头纷纷点头，并且同时抬头看向了萧凡坐在的位置。喂，一个声音突然响起，几位老头闻声看了过去，就看到一个年轻人正一脸不怀好意的朝着他们走了过来。你们几个老头不是住在这里的吧？鬼鬼祟祟的，想做什么？钱子文问道。叶老头则皱眉回道：晨练累了，在这里坐一下，不行吗？晨练？钱子文眯着眼打量了一下眼前的4个老头，随后说道：晨练怎么鬼鬼祟祟的，还时不时往楼上看，是不是想要偷东西？周老头闻言当即就笑了：偷东西？我们还需要偷？装？再装？看你们这几个老头就不像什么好人，不偷你还打算抢啊？钱子文说着，撸起的衣袖露出了自己的肱二头肌，打算震慑一下这几个老头。可震慑作用没起到，反而逗得4位老头呵呵直笑。要动手？他们2个武道宗师，一个9品武者，最差的陈老头如今也是6品巅峰武者，他们真怕一不小心就把这个身上没有半点武道劲气的家伙给捏死。钱子文得意道：
怕到笑了吧？还不赶紧离开！叶老头站起身，打算小露一手，让这年轻人知难而退，别来打扰他们。于是轻推一掌，可他这一掌只是轻轻拍在了钱子文的胸膛上，竟然不能将其推动分毫。要知道，叶老头如今是武道宗师，你一个普通人再强壮，在这一掌之下都要后退几步。更何况钱子文看上去还没有半点防备。下一刻，众人都呆立在了原地。只见没有后退分毫的钱子文瞪大了双眼，难以置信地看了一下叶老头按在自己胸前的手，顿时勃然大怒：“你个变态，敢摸老子的奶？男人的奶你也摸？”说着，一巴掌就抽了过去。这不含任何劲气的一掌，竟然带起了一阵破空声。叶老头慌忙举起手格挡，可纵然成功挡住了，整个人都横向平移了接近2米的距离。好强横的肉身力量！叶老头震惊道。其余3老头也纷纷起身，摆出了要干架的姿势。他们都知道叶老头的武道宗师代表了什么，竟然被一掌打出去2米远。关键这是纯肉身的力量，这得多么恐怖啊！钱子文在抽出这一巴掌的瞬间也是吓了一跳，因为他知道自己现在的力量有多强，对方这个老骨头架子真的怕一不小心就给对方给抽散架了。可见到对方挡了下来，而且没多大事情，他才微微松了口气，同时也对这个袭胸老头的身份有些疑惑。练过？钱子文问道。叶老头活动了一下筋骨，然后道：“小子，我成为了武道宗师以来就没和人动过手，你引起了我的兴趣。”钱子文闻言，脸一时涨得通红，半晌才喊出一句话：“我日你老了，老子喜欢女的。”女的？叶老头双眼一眯，率先出手，双拳朝着钱子文的胸口轰去。这是武道宗师的一击，虽然没有动用全力，但也不是一般人能接下来的。钱子文也颇感意外，这老头的动作极快，只好双臂交叉护在胸前，硬抗下了叶老头这一拳。咚！一声闷响，钱子文后退了好几步，只感觉体内气血翻涌。好家伙，竟然硬抗下来了！叶老头说着，再度冲了上去。钱子文并不是武修，更不可能学过什么招式，只能抡着王八拳向叶老头打去。可这毫无章法的拳头，叶老头也不敢小觑，仅仅是拳风都足以刮得人脸颊生疼。如果被打中，就算他是武道宗师，也会很不好受。叶老头不停闪躲，然后抓住了机会，一掌拍在了钱子文的肚子上。被击中了身体脆弱的地方，钱子文一下疼得躬身，双手捂住了肚子。你这个老变态，有种别躲！钱子文疼得脖子青筋毕露，可他依旧不服输。哟，嘴还挺硬，就算我站在这里让你打又如何？你仅凭肉身力量，连我的护体劲气都破不了。叶老头道：“你说的，有种你就站着别动。”叶老头拍了拍自己的胸口，道：“我说的。不过我提醒你一句，如果被我劲气反震，伤到自己，到时候可别怪我。”钱子文没理会他，大吼一声，卯足了劲。隐约还记得上一次他这么用力，还是20多年前在母亲怀里吃奶的时候。就在钱子文出拳的一刹那，拳锋处竟然炸响了一声音爆。叶老头也催动了全身劲气，用以接下这一拳。下一刻，轰的一声巨响，一个苍老的身影怪叫着飞上了天，同时划出了一道美丽的弧线。老爷！3老头喊着，连忙跑了过去。钱子文心中大惊，完了，闯祸了。他充其量就是仗着家里有点钱，喜欢欺凌一下弱小而已，可不敢真的闹出人命来。昨晚对着那手下的一嘴巴子，都差点给对方打出了病危通知书来。这一下可是直接将一个老头打出去这么老远，估计得出人命了。钱子文颤颤巍巍地看着剩余3老头，说道：“你们给我作证啊，是那老头让我打的。”3老头也是震惊无比，那可是一位武道宗师啊，就算是9品武者，也不可能破得了对方的护体劲气。如今竟然被一个普通人仅凭肉身力量给打飞了出去，这要不是发生在他们眼前，是打死都不会相信的。连忙跑了过去，在不远处的一个花圃中找到了叶老头的身影。只见那叶老头脸色发白，显然很是不好受。钱子文立马上前俯身问道：“老头，你没事吧？”叶老头张了张嘴，颤抖地伸出了手，然后在钱子文的脸上摸了一下，随后脑袋一歪：“老爷！”3老头同时大声喊道。钱子文则顿时感觉浑身都起了鸡皮疙瘩，连连后退几步，摸了摸自己刚刚被那老头摸过的脸，心中顿时升腾起一阵恶心。妈的，这果然是个老变态！周老头上前检查了一遍，发现叶老头没有事，只是暂时晕了过去而已。于是几人合力将其放到了路边的木椅上平放着。既然他没事，那我就先走了哦。钱子文说道。可话音刚落，那叶老头猛然睁开了双眼，开口道：“不能让他走！”我靠，你这老东西装晕就是想讹钱对吧？钱子文直接跳起来大声骂道。叶老头此时站起身来，看着钱子文的双眼中满是火热。钱子文认得这种眼神，而且还无比熟悉。
他在 KTV 挑选公主的时候用的就是这种眼神，要将对方上下都看个通透。钱子文二话没说，转身就要跑，可叶老头说过不能让其走，3位老头齐心协力将其架了回来。放开老子！你们4个老变态！钱子文怒吼着，挣扎着，可3位老头劲气运转，武者的气息汹涌，哪能这么容易挣脱得开？叶老头坐了起来，揉了揉身上被打中的位置，心中一阵后怕。好家伙，如果我不是有劲气护体，这一拳都足够将我整个人给打个对穿的了。钱子文心中恐惧了，他不知道这几个老头想要对自己做什么，但肯定不会有什么好事。当即妥协道：“你们不就是想讹钱吗？我给，说个数，我立马就转账。”叶老头则没理会他的话，而是直接伸手在钱子文的胳膊大腿上都捏了捏，露出了满意的笑容。钱子文不由得菊花一紧，2行清泪不由自主地滑落而下，双眼逐渐开始失去光彩。很好，很强的肉身。叶老头越摸是越满意，然后道：“小子，你空有一身蛮力，却不知道怎么运用，真打起架来，连最低级的武者都不如，因为人家不会傻乎乎的站在给你打。”钱子文闻言一怔，下意识问道：“你什么意思？想不想学武啊？我教你啊。”叶老头道。闻言，其他3位老头都不愿意了。凭什么你教？我周家祖传的招式可不弱于你们叶家，就是我赵家的游身八卦掌，身法天下第一。陈老头思索片刻，但是又想不出可以拿出什么来跟叶老头他们争，而又不愿意放弃这么好的苗子，于是只能点头应了一声。他们说的对。叶老头也不生气，说道：“先把人孩子放下来吧，你看给人家都吓哭了。”钱子文心里想，老子是让你给吓哭的，让他自己选吧。叶老头提议。随后钱子文面前同时坐了4个老头，都眼神灼热地看着他。钱子文有点难选了。说实话，他确实对练武很感兴趣，而且这4个老头看起来都不简单。别的不说，就单论能抗下如今的自己全力一拳，而只是短暂晕厥而已，就足以说明对方的实力。见对方迟迟没有下决定，叶老头又道：“我们4个是江南省4大家族的家主，而且如今江南省的家族已经成立了联盟，也就是说，无论你成为谁的徒弟，日后你的身后站着的都是我们4大家族。”此话一出，钱子文震惊的同时，心里更加犹豫了。江南省4大家族啊，每一个都是有数百上千年传承的世家。他钱子文充其量也就是乘着临海经济发展的东风，家里赚了点小钱的富二代而已，无论是实力还是底蕴，都不可能是这种世家能比的。就算是李家，临海数一数二的富豪，在人家眼中也不过是一个商人而已。想着，钱子文缓缓闭上了双眼。他再回想每一次面对难以抉择的情况时，自己是如何选择的。这感觉就像在会所之中同时看上4个公主，一个胸大，一个腰细，一个长得漂亮，一个活好，确实让人很难抉择啊。赵老头见状想要开口，却被叶老头制止了。叶老头低声道：“他似乎进入了一种很玄妙的状态，别打扰他。”半晌过后，钱子文猛然睁开了双眼，眼中有金芒爆射而出，整个人的气质都发生了变化，宛如帝王，君临天下。就冲这份气质，此子日后造化定会不低。4老头同时在心中赞许。只见钱子文伸出手，然后慢慢握成了一个拳头，指节发出了噼里啪啦的声响，同时说道：“妈妈桑，我全都要。”4位老头皆是一怔，显然都出乎了他们的意料。他竟然想同时拜4人为师，非常之人自然行非常之事，此子不得了啊！叶老头赞许，肉身强横，心境斐然，同时做我们4人的徒弟，有这资格。赵老头竖起了一根大拇指，而周老头则疑惑地指向了一个地方，这是……只见那钱子文的裤裆处微微隆起，肉身强横，精气也自然比常人旺盛，这很正常嘛。陈老头解释：“老陈言之有理。”说着，叶老头站了起来，道：“今日无论能不能从仙人那求得仙宝，我们都不枉此行。孩子，明天就跟我们回江南吧。”孩子，叶老头见钱子文没反应，伸手拍了拍他的脸。啊！钱子文的心神这才从会所之中回来。几位老头下定了心思，进了电梯。钱子文不由好奇道：“师傅们，我们是要见谁吗？”“见一位大人。”叶老头解释道。“那巧了，我大哥也住这里。”钱子文道。“那大人不是普通人，可是一位仙人，你等会儿见了仙人要注意一些，别乱说话，更是万万不可冲撞了仙人。”叶老头提醒着，然后又按下了5楼的电梯按钮。“嘿，巧了，我大哥也住5楼。”钱子文又道。叶老头不由瞪了他一眼，他们本来就有求于仙人，心中满是忐忑。再说了，你大哥能有多少本事？能和仙人比吗？钱子文见状，连忙闭嘴，不再多说什么。直到他们来到了502的门前，钱子文心想，他们也来找大哥，而且
大哥那神鬼莫测的手段，称为仙人一点都不为过。于是，就在几位老头还在忐忑犹豫着要不要按门铃的时候，钱子文直接上手敲门。门被敲得咚咚作响，可一直没人开门。就在他想继续敲的时候，几位老头连忙阻止：“大人可能有事在忙，别惊扰了大人。”钱子文则对着门大喊：“大哥，大哥开门啊，大哥！”老头们一惊，连忙上手捂住对方的嘴。然而就在这个时候，门打开了，映入几人眼帘的是一个锃光瓦亮的光头。李新月看到了钱子文，当即露出了个恶心的表情：“钱子文，你又来做什么？”钱子文不由皱起了眉头，这个漂亮尼姑为什么知道自己叫钱子文？此时的李新月脸上没了平日里的浓妆，再加上很少示人的秃头形象，所以钱子文也是没能一下子认出来。不过还是谄媚的笑道：“我们来找大哥。”大哥！几位老头一惊，不由看向了钱子文。李新月又看向了几位老头：“你们呢？”“我们来找仙人。”陈老头开口道。李新月上下打量了一下几人，钱子文就算了，肯定没憋什么好屁。可这几个老头看起来不像是一般人，而且还知道萧凡的仙人身份，显然是之前认识的。“那你们进来吧。”李新月说道。几位老头心中大喜，连忙进了屋。可扫视了一遍，没看到萧凡的身影。陈老头又问道：“不知仙人现在在何处？”“哦，他在打游戏呢，从昨天玩到了现在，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打完，等着吧。”于是几位老头和钱子文都端坐在沙发之上，没人敢贸然进去打扰萧凡，只能老老实实的坐着。“你不是喊仙人大哥吗？要不你进去找他看看。”叶老头对钱子文提议道。钱子文则是脖子一缩，将昨晚萧凡将自己的手脚都打乱，然后又复原的事情一五一十的告诉了几位老头。叶老头这才恍然大悟，难怪你肉身强度这么高，原来是仙人的手笔。李新月则在边上对钱子文冷言嘲讽道：“哼，小人得志。”闻言，钱子文就不乐意了，当即道：“我钱子文虽然平时是嚣张了一点，但是从来没有做过伤天害理的事情。还有你这尼姑，咱们认识吗？从一进门就对我冷言冷语，别以为你长得好看我就不敢揍你。”李新月被气得胸口一阵起伏，好好睁大你的狗眼，看看老娘是谁！钱子文当即皱眉，看向了李新月。好半晌后，眉头才逐渐舒展开来。“你是新月？”李新月冷哼一声，不想理会他。随后便听到钱子文又说：“你什么时候去当了尼姑？”“你才是尼姑，你全家都是尼姑！”李新月怒吼道。此时萧凡开门走了出来，几位老头以及钱子文都纷纷站了起来。“大哥！”“仙人！”萧凡则直接坐在了沙发上，一言不发。而此时一道人影突然出现，并且跪伏在萧凡面前。“我说了给你1天时间，你超时了。”萧凡冷冷道。那地仙浑身猛然一颤，显得惊恐无比，然后道：“仙王，我是事出有因。”屋里众人都不敢说话，静静地看着这一幕。“说，我当晚回到了山门，将与此事有关的人都清除了，而门中有一可以洞悉天机的法器，我本想拿来送给仙王你，可是我也没想到那天机一向是有灵斑，直接遁逃，一切因果都是因那天机一而起，所以我便想将其追寻回来。”地仙颤颤巍巍地解释道。“可是你追丢了，是吗？”萧凡冷声问道。地仙当即道：“仙王，是在下无能，区区一件生了灵智的法器，我都无法追寻。”随后萧凡闭上了双眼，神识瞬间遍布了整个世界，片刻之后又睁开了双眼，冷笑道：“竟然有人能躲过我的神识！”地仙闻言也是骇然，堂堂仙王，抬手间就足以让这个世界轰然崩塌，竟然有人能骗过仙王。然后萧凡挥了挥手道：“这事也算与你有关，可死罪可免，活罪难饶，你回仙界的事情过一阵子再说吧。”听到自己不用死，不过是晚一些回仙界而已，地仙当即大喜，连忙磕头谢道：“感谢仙王不杀之恩。那就利用这段时间，好好的去查一查，那天机仪背后是何人在操控？凡人洞悉天机，本就是逆天的行为，可他不仅骗过了天道，连我也骗得了，想必是有些秘密在身上的。”萧凡说道。“仙王，你的意思是有人在背后操控？”地仙脸色也是一变。萧凡点头。整个过程，那几位老头那是大气都不敢喘啊。萧凡虽然看起来平平无奇，可这位仙人的气息，他们是真切的感受到了。而且这仙人称萧凡为仙王，那说明萧凡比他们想象中更厉害，不是普通的仙人。你先去调查吧，有什么眉目再过来找我。我总觉得这世界并没有表面上看起来这么简单。萧凡挥手道。地仙鞠躬行礼，随后原地消失离开。那位地仙境的仙人离去后，萧凡这才看向了众人：“有什么事直说吧。”几位老头闻言面面相觑，谁都没有开口。当初仅一块仙宝就足以让他们江南省的世家组成了一个世家联盟，并且还因此诞生了一批强大的年轻后辈，
就连这几个老头如今的修为也是仙人所赠的，实在拉不下脸来再要一块了。见状，萧凡便说道：“既然没事，那我就先去忙了。”说完便走回了电竞房内。见萧凡重新走回了房间，几位老头又急了：“老陈，仙人和你最早接触，你干嘛不说话？”叶老头埋怨道。陈老头则道：“你说得轻巧，你干嘛不说？”看着相互埋怨的师傅，钱子文想了想，直接大步走进了电竞房内，来到了萧凡的身边。萧凡知道钱子文的到来，可目光依旧专注地盯着屏幕，问道：“有事？就是想来感谢一下大哥。”钱子文搓着双手说道。萧凡知道对方是察觉到了自身的变化，只是略微的提升了对方的身体素质罢了，充其量就力气大了一点，寿命比普通人多了几十年，这对萧凡来说根本无足挂齿。于是直接说道：“感谢就不用了。”要的要的。说着，钱子文就从口袋里掏出了一张银行卡，这是他昨晚特意问自己老子要的，足足有500万，这可是他1年的生活费了。可还没将卡递出去，就瞥见了电脑桌上萧凡随意放在键盘边上的那张镶金边的黑卡。钱子文拿卡的动作微微一顿，这钱送不出去啊，那可是黑卡，号称额度无上限的黑卡。这么一比，自己这500万拿出来反而有点羞辱自家大哥的意思了。看到萧凡正在玩的游戏，他突然心念一动，问道：“大哥，要不玩一下我的号？我全皮肤全英雄。”半个小时后，钱子文捧着几块石头走了出来，脸上满是不解之色。这时，几位老头还在相互瞪眼。见到钱子文出来，叶老头当即道：“徒弟，过来评评理。”“哟，他是你一个人的徒弟吗？”陈老头对道。钱子文这时候却说：“大哥给了我几块破石头，是什么意思？”四老头闻言，目光当即朝着钱子文看去，确实只是普通的石头，看不出有什么特别的。这是仙人所赠的。陈老头狐疑道：“是啊，我把我游戏账号送大哥了，然后他就说他很满意，就送了我这几块石头。”钱子文如实说道。叶老头拿过一块石头，上看下看，左看右看，然后又用力晃了几下。看来真的是普通石头。叶老头下定结论。钱子文则挠头道：“大哥不是一般人，我觉得他送这石头应该是有别的含义。”说着，他用力一捏，一层薄薄的11被捏碎，一道霞光喷薄而出。这是……叶老头当即傻眼了，刚刚还认定是普通石头，谁知道里面竟然是一块仙石，而且看上去比陈老头当初得到那块的品级更高。嘿，里面竟然有东西！嘿！钱子文说着，又要将其他石头给捏碎。几位老头当即阻止：“这是仙物，哪怕是一散一缕气息，那都是一种浪费啊！带回去再开，到时候你也可以用来修武。”陈老头解释道。钱子文显然并没有意识到这几块仙石的重要性，觉得就是会发光的宝石罢了。不过自己的师傅们都这样说了，那他也放弃了对剩余几块石头的想法，将手中的石头一股脑交给了几位老头。老头们受宠若惊，虽然他们确实很想要，但这是仙人赠与钱子文的，他们贸然拿去，恐会引来仙人的不满。钱子文则摆手道：“没事，大哥说了可以任我处置，我又不知道怎么用，还不如交给师傅你们。”老头们对此很是欣慰啊，这徒儿真懂事。几人一同离去后，李星月来到了萧凡的身边。萧凡拿了钱子文的账号，玩得正爽。不得不说，有了皮肤之后，手感确实会有所提升。凡哥，李星月嗲声嗲气道：“干嘛？我无聊。那上号一起打游戏。”“不想打。”李星月说着，突然心念一动，嘴巴凑到了萧凡的耳边，低声道：“不如我们玩其他更有意思的游戏吧。”闻言，萧凡也停了下来，好奇道：“什么更好玩的游戏？”“就是男女之间的游戏。”李星月舔了舔嘴唇，双眼充满了诱惑。见状，萧凡又看向了电脑，没兴趣。李星月有些尴尬的挠了挠自己的秃头，难不成成了仙真的会无欲无求？无欲无求那太夸张了，只不过能完全控制而已。而且那种东西对我来说还没这游戏好玩。萧凡淡淡说道。想了想，李星月突然又问：“那你多久没那个了？”萧凡见状，李星月惊讶的捂了下小嘴：“你该不会还是处男吧？”萧凡脑门处顿时出现了好几道黑线，冷声道：“说够了吗？说够了就请闭嘴，或者离开。9万多岁的老处男，略！”李星月对着萧凡做了个鬼脸后，小跑着出了房间。李星月很是大胆，明知道萧凡想生气了，还恰到好处的拿捏了一下对方，让萧凡也不好发作。萧凡苦笑，他能因为什么发作？因为对方嘲笑自己是9万多岁的处男吗？问题是他也没说错啊，自己一直都沉迷于修行提高境界，哪有时间去谈情说爱？更别说这男女之事了。可被一个凡人嘲笑，还是好气哦。于是噼里啪啦的键盘声在房间内响起。
萧楚南需要找自己的队友发泄一下。当正骂得起劲，李星月又走了回来。晚上陪我出去呗。萧凡想都没想，不去。哟，先王大人生气了？没有。那你昨晚还说历练凡尘，你老躲在这房间里不出门怎么行？得出去走走，和别人接触一下。萧凡沉默了半晌，觉得对方说的也有道理，所以才问道：去哪？我姐不回家了吗？我爹着急将这消息公布出去，组织了个聚会，邀请了临海的各大名流，我当然也要在场呀，所以我需要个男伴。仅仅需要一个男伴？萧凡眯起眼审视着李星月。李星月脸不红心不跳的说道：当然，如果仅仅需要一个男伴，其实我找谁都可以，但是你不正好要历练凡尘吗？我这是在助你修行。说实话。好吧，我需要一个挡箭牌。李星月泄气。挡箭牌？萧凡不解。就是每次参加这种聚会，总有一些人看到你自己一个人就过来打招呼，装热情拉家常啥的，而且碍于面子和对方的背景，自己又不得不装作很受宠若惊的样子。哎呀，烦死了！所以你带上我，就是为了让别人看到你有男伴了，然后知难而退。是的。萧凡似笑非笑的指了指李星月那光秃秃的头顶，说道：其实只要你直接这样过去，就足以让很多人知难而退。李星月不由得摸了摸自己光滑的脑袋，竟然觉得萧凡说的也不是完全没有道理。可是作为李氏千金，自小的修养不允许他去做这种事情。趁现在时间还早，我带你去买套礼服吧，毕竟到场的都是临海上流社会的人，得穿正式一点。李星月提议道。萧凡淡淡说道：不用。你打算就穿这身便服去？李星月皱眉。然而萧凡只是轻轻打了个响指，身上的服装直接就变了一套。李星月一拍脑门，差点忘了你是神仙了，反而显得我有些多余。随后李星月心念一动，双眼有亮光冒出。颜色深一点，收腰懂部，就这里收一下，修身一些。这个10款式配不上你，我给你拿个照片，你照着来变。李星月也是在萧凡身上好好满足了一下自己作为女生的变装爱好，而且还不用出去，只需要动动嘴，萧凡就能直接变换出来。不多时，萧凡换上了一套黑色的修身礼服，加上他那身高面容以及不凡的气质，李星月看的是心肝乱颤。你先保持这样，继续玩你的游戏，等下再叫你。李星月留下这句话后，匆匆忙忙地跑了出去。3个小时后，他才兴冲冲地又跑了进来，手里拿着一张纸，纸上画的是给自己设计的一套晚礼服。凡哥，我要穿这个。随后又是调整尺寸，修整细节，一直弄到天色开始变暗。李星月在镜子前原地转了个圈，看着镜子里的自己，满意的露出了个微笑。这是一套白色的连衣修身长裙，没有太多华丽的装饰和点缀，但却与萧凡的一身穿着异常的搭配，两人站到了一起，俨然会被人当作是一对。好了吧，折腾了这么久，萧凡也是有些不耐烦了。李星月欣赏着镜子中的自己，道：好了，真完美。闻言，萧凡也是重新坐回了电脑前，点击游戏匹配。然而李星月这才注意到了时间，完了，要迟到了。凡哥，没时间了，别玩了。我这刚开始，打完这一局不行吗？等不了了，哎呀，已经迟到了。现在又正好晚高峰，路上肯定塞车，李星月着急万分，心中也是懊悔不已，刚刚太过沉迷变装，导致浪费了太多的时间。行了，走吧。萧凡也关掉了电脑，站起身来，地址：临海东区丽晶大酒店顶层宴会大厅。李星月刚拿起自己的假发，还没来得及戴好，只听萧凡在他耳边说了一句：走着，然后手轻轻搭在了他的肩上，一步迈出，两人同时消失在了房间里。宴会大厅，为了避免引起别人的注意，萧凡两人出现在了一个没人注意的角落处。李星月对着落地窗上的反光，连忙整理好自己的假发，这才露出了一个甜美而公式化的笑容，挽着萧凡的胳膊，缓缓走入了人群之中。星月，几天不见又漂亮了。蔡伯伯您才是，几天不见，您又年轻了呢。哈哈哈。星月，刚刚怎么没看到你进来？王阿姨，可能是您忙没看到吧。也是，你们李家这次可是将临海政商两界有头有脸的人都邀请来了。星月，李星月是李氏的千金，这种场合自然参加过不少，应付得很是自然。有没有看到我姐？李星月小声问道。萧凡指了指那被众人簇拥起来的位置。李明月眼中满是疲惫，可脸上依旧带着笑容，一个一个的和人打着招呼。突然，李明月透过人群看到了那朝着他微笑招手的妹妹，还有萧凡也到场了，于是对身边的众人道：不好意思各位，我去和我妹妹聊几句，你们玩得开心哟。然后便挤出了人群，走向李星月。来到了李星月的面前，李明月脸上满是复杂，问道：你好点吗？李星月点了点头。李明月不由将手伸向他的脑袋，想揉一揉。姐，别乱动，刚戴好的假发。
闻言，李明月又将手收了回去。不过从气色上看，李星月脸上俨然没有了初次见面时的病态。姐，第一次面对这种场合，感觉怎么样？李星月憋着笑问道。闻言，李明月一口将手中提着的香槟喝掉，长呼一口气道：“妈的，我都不知道我在做什么。刚刚你们是没看到，介绍完之后，刚下台就有一堆人就围了上来，我特么谁都不认识，却又不得不装的关系很好。看到那边的餐桌没？我好几次想过去吃口甜品，都被人拉了回来。妈了个巴子的！”李星月一笑，看向萧凡：“凡哥，看到没？我姐就是耿直。”这时，一个熟悉的声音响起：“大哥，星月。”然后就看到了穿着人模狗样的钱子文。“你怎么也来了？”李星月皱眉。钱子文虽然人不怎么样，学历也不高，可他总喜欢穿西装打领带，反而还能给人一种儒雅的感觉。“我不仅来了，我的师傅们也在呢。”说着，钱子文指向了那4个老头。4老头作为江南省的世家家主，在宴会上风头比李明月都不差多少，身边有不少人在与其攀谈。突然，一阵钢琴声响起，大家都纷纷看了过去。只见一气质斐然的年轻人坐在了钢琴前，双手灵动，弹出了一首美妙悠然的歌曲。“擦，这家伙还给装上了！”钱子文低声骂道。李星月当即推了他一把，道：“什么叫装？蓝玉哥的钢琴弹的就是好啊，你算个什么劲？有本事你也去弹一个去！”钱子文被对得说不出话来。一曲弹完，宴会上响起了热烈的掌声。然后只见那叫蓝玉的家伙站起身来，稍微整理了一下衣领，就朝着李明月直接走了过来。“明月，这首歌是我专门为你弹的，喜欢吗？”蓝玉声音温雅，让人听着很是舒服。李明月则继续露出那公式化的笑容：“好听。”蓝玉这才看向了萧凡，伸出了手：“你好，我是林海兰家的蓝玉，不知道兄台如何称呼？”萧凡则是歪着头，淡淡的看了他一眼，然后便别过头去。蓝玉有些尴尬，不过还是潇洒的收回了手，对李明月与李星月都礼貌的笑了一下，这才转身离去。李星月有些不解：“凡哥，蓝玉哥哥他人很好的，你干嘛要这样哦？”还没等萧凡说话，钱子文就反驳道：“好个屁！就一个喜欢装逼的家伙，我每次见他都忍不住想揍他一顿。”“你闭嘴！”李星月白了钱子文一眼，继续问萧凡道：“凡哥，你连钱子文这个家伙都能忍，还任由他喊你大哥，为什么对蓝玉哥哥那么大敌意？”对此，萧凡没有解释。这时，4位老头看到萧凡也走了过来，叶老头身边还带着2位相貌绝美的少女。“大人！”几位老头刚要开口，就被萧凡打断，道：“别叫大人了，叫凡哥吧。”老头们相互对视了一眼，顿时明白这是大人不想在外人面前表露自己的身份，于是道：“凡哥。”钱子文这时候也点了点头：“那你们以后就叫我文哥吧。”叶老头顿时对着他瞪眼，抬起手就对着他的脑袋重重拍了一巴掌：“你要倒反天罡！”钱子文委屈的捂着自己脑袋，说道：“那师傅你们叫凡哥，而我叫大哥，这么看来我辈分是比你们高吗？咱们各论各的，我喊你们师傅，你还说？”叶老头说着，再次举起手，作势要打。钱子文脖子一缩，连忙选择了闭嘴。几位老头也就和萧凡聊了几句，然后便告辞，只留下叶老头的2位孙女在萧凡身边。这是叶老头示意的，要他们趁这个机会和萧凡搞好关系。而李明月不知道什么时候又被人邀请走了。钱子文也留在了萧凡身边，只不过他的目光一直在叶老头的2个孙女身上。萧凡则一言不发。李星月不由问道：“你在想什么？”萧凡只是摇了摇头。“那我们来跳舞吧。”李星月提议道。“我不会。”“没事，我带着你，跟我跳就好。”李星月说着，挽起了萧凡的手，走向了中央舞池。钱子文见萧凡去跳舞了，不由看向了身边的叶家2女。姐姐叫叶红玲，妹妹叫叶青玲，论容貌论身材，都是钱子文见过最上乘的。可话还没说出口，2女相互牵起了对方的手，提着裙摆，小跑着走向了舞池。钱子文顿时觉得自己被世界给抛弃了。“帅哥，跳舞吗？”这时，一个娇柔的声音在钱子文面前响起。钱子文心中一喜，可当他满怀期盼的抬起头来时，看到的却是一位声音与长相严重不符，而且还比他高出半个头、身躯壮硕的女孩。表情顿时僵住。舞池中央，萧凡跟着李星月的节奏，2人翩翩起舞。虽然萧凡的动作显得有些僵硬，但也算不得难看。一曲下来，李星月赞许道：“凡哥，你很有跳舞的天赋耶。”萧凡微微一笑：“这只不过是最简单的交谊舞罢了，哪需要什么天赋？”一个声音突然响起，只见那蓝玉走了过来，说道。李星月闻言也是微微皱起了眉头。蓝玉的话他听得很是不爽，而刚从舞池中下来的叶红玲刚好听到了蓝玉对萧凡的这句话，抬手就是一巴掌打了过去。蓝玉都被打懵了。
你为什么打我？只听叶红绫道，对樊哥阴阳怪气的，该打。说罢，叶青灵也补了一巴掌。我得罪你们了吗？蓝玉不由怒吼出声。听到了这句话，整个宴会瞬间安静了下来，所有人的目光都看了过来。叶老头也是见到了自己孙女打人，最主要的是萧凡就在边上，他害怕自己的孙女惹到了萧凡，连忙喊上其余3老头上前。发生了什么？叶红绫见到自己爷爷来了，当即上前指着蓝玉道：“爷爷，这个人骂樊哥。”蓝玉眉头一跳，刚想开口解释，叶青灵又道：“他说樊哥跳舞难看，他还说樊哥是从乡下来的，他还说樊哥是个乡巴佬，什么都不懂，他还说樊哥不配来参加宴会，他还说樊哥是个不知道从哪里来的乞丐，进来骗吃骗喝的。”说到最后，直接从添油加醋变成了无中生有，栽赃陷害，血口喷人了。而4位老头是越听脸色越是阴沉，得罪了萧凡，还是在他们的眼皮子底下，这就是在打他们的脸。叶老头上前问萧凡道：“凡哥，你想怎么处置这家伙？”蓝玉还想上前解释，可直接被叶老头用眼神瞪了回去。这件事其实是有些误会的，李新月还想帮蓝玉说几句话，毕竟李家和蓝家在商业上有合作，私底下交情也很不错。李新月和蓝玉更是一起长大的，对他来说，蓝玉就是一个温柔阳光的邻居大哥哥。可萧凡则淡淡说道：“我想让他死。”此话一出，李新月难以置信地看向了萧凡，不仅是他，就连那几个老头都有些错愕。如果只是骂几句，那给点惩罚就好，哪怕让整个临海蓝家一夜破产，他们也做得到。但是就因为骂这一句，就让他死？凡哥，李新月这时候突然开口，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而这时，一个中年男子也走了过来：“年轻人，你这牛皮吹的是不是太过了？竟然在这大庭广众之下，开口让我儿子死！”爸！蓝玉见到来人，顿时大喜。蓝玉父亲拍了拍自己儿子的肩膀，让其安心，然后对萧凡道：“我儿子说错话，得罪了你，这是他的不对，我亲自在这里给你道歉。如果你还觉得有什么不满的话，尽管开口，如何？”蓝玉父亲嘴上说着道歉，但是语气中满是趾高气昂。陈老头听这话听得很是不爽，当即道：“如果这就是你道歉的态度，那我第一个不同意。”蓝玉看着这老头，冷笑道：“你算什么东西，轮得到你不同意？江南省陈家家主，你说我算什么东西？江南省叶家家主，江南省周家家主，江南省赵家家主。”话音一落，一些不知道这4位老头身份的人都纷纷骇然。这是江南省的4大世家啊！尤其是陈家，是江南省的第1大家族，不谈世家的底蕴，但论资金就足以碾压在场所有富商了。而且如今4大世家都在，别说他小小蓝家，整个临海对人家来说都不够看的。蓝玉父亲闻言，额头也是冒出了些许细密的汗珠，好像踢到铁板了呀。李家的宴会，蓝玉父亲本来是不想去的，可又听说宴会上有江南省的大人物来，所以蓝玉父亲这才赶来。碰巧看到自己儿子被指责，并且还扬言要他儿子死，作为父亲，他自然恼怒。等听到了这几个老头报出身份后，蓝玉父亲这才后知后觉，这几个其貌不扬的老头就是江南省的大人物啊。不过蓝玉父亲的心理素质很好，当即露出了一个笑脸。原来是江南世家的几位家主是在下梦浪了，冲撞了几位，在此我给几位赔个不是。陈老头冷哼了一声：“赔个不是？我们几个老家伙也就算了，放在平时也懒得和你们这些不长眼的东西计较。可你如今冲撞了我们4大家族的贵人，可不是简单赔个不是就可以解决的。”蓝玉父亲额头的汗珠更多了些，他看向了萧凡，放低了姿态道：“先生，先前是我不对，我在此为我之前的行径给你道歉。”萧凡则看向了钱子文：“你家在临海什么水平？”钱子文挠了挠头，不明白萧凡的意思，不过还是回答道：“资产也就勉强能挤进前10，能替代蓝家吗？”萧凡又问：“这？”钱子文迟疑，叶老头却拍了拍他的肩膀：“徒儿，别忘了，你还有我们几个老家伙。”于是给了陈老头一个眼神，陈老头当即会意，高声道：“我们江南世家联盟决定注资给钱家，用以发展临海，在场与蓝家有合作的，钱家能许诺你双倍的利润。”在场的富商一听，顿时大喜，他们多多少少都与蓝家有项目合作，有些较小的家族更是苦于蓝家的压迫久矣。而且在场的一些政界大佬听到这4大世家的许诺，那未来肯定会有大批的资金进入临海，这对他们来说无疑也是一件好事。如此看来，在场的所有人都是受益者，唯独蓝家。蓝玉父亲都吓得浑身发抖，就算他们是临海第1富豪，到时候必然也扛不住所有临海富商的联合打压，更何况他们背后还有江南世家那恐怖的资金做支撑，想必用不了数日，蓝家就可以彻底宣布破产。当即来到萧凡面前道：“先生，
大人，我错了，放我们蓝家一马好不好？充其量就是我儿子他说错话而已。说到这里，他拉过了自己的儿子，喝道：“给大人跪下！”蓝玉哪里还敢有半点不愿，直接双膝跪倒在地。他始终想不明白，不就是说了一句话吗？怎么就能发展到蓝家破产这一步？事情发展的太快，蓝玉甚至都还没回过神来，觉得像是在做梦一样。凡哥，这样做可以了吗？陈老头小心问道。萧凡则是摇了摇头，不够，我说了让他们死，就一定要他们死。凡哥，李新月这时也开口，他觉得这样对蓝家有些不公平。你之前不是问我，为什么连钱子文这家伙都能忍，却对他那么大敌意吗？萧凡淡淡说道，那你就最好看下去，同时也让你知道一个道理，表面上看到的，往往都有可能与实际不符。听到这话，李新月没有再开口想给蓝玉求情，他选择相信萧凡，想看看接下来会发生什么。蓝玉父亲听到了萧凡执意要他们死，吓得连忙磕头，还用力将自己儿子的脑袋给按到了地上。放我们一马吧，我们知道错了。放你们一马？萧凡不由冷笑，那你去问问你家后院埋着的那13具尸骨，问问这13位被你们父子玩腻后残忍杀害的女性，问问他们能不能放你们一马。话音一落，全场落针可闻。你什么意思？你血口喷人你！蓝父惊恐道。蓝玉在一旁也是懵了，这件事只有他与自己的父亲知道，而这人是如何得知的？在场的除了有富商，还有警察机关的领导，他们都有丰富的刑侦经验，听到了萧凡的话，再结合蓝家父子的反应，当即便在心中有了结论，亲自打电话让人去往蓝家的家中搜寻。蓝父直接站了起来，指着萧凡的脸道，他在诽谤我呀，他诽谤我呀，你们都看到了吗？他在血口喷人。此时那位打电话的领导站了出来，说道，你先别激动，我已经打电话让刑警去你家核实了，如果是诽谤你的话，他自然要负相应的法律责任。一听已经有警察往家里查了，蓝父双腿一软，直接整个人瘫倒在地。蓝玉更是想趁人不注意偷偷爬走，只要尸骨被挖出来，那等待他的将是直接枪毙，所以他必须要逃。然而没爬几步，他后背就被人给用脚踩住了，整个身躯趴在了地上，动弹不得。是李新月。新月妹妹，你在干嘛？我是你蓝玉哥呀。恶心！李新月看向了钱子文，给我按住他。钱子文闻言，二话没说，直接上前，一屁股坐在了蓝玉的身上，压得其直接就是喘不过气来。李新月正要动手的时候，犹豫了一下，抬头看向了那位领导。领导见状，却将脑袋转向了另一个方向，同时还淡淡道：“嫌疑犯想逃，需要见义勇为的青年啊！见义勇为吗？那对嫌疑犯造成一些伤害，也是在所难免的。”意思很明显了。李新月上前就是一阵拳打脚踢起来。很快就有一队警察走进了宴会大厅，来到了领导面前，行了个礼：“领导，人在那，带走吧。”是。于是那被打成了猪头的蓝玉，以及早就吓得昏厥了过去的蓝父，被一同带上了警车。宴会继续。经过这么一件事，宴会不仅没有被终止，反而变得更加热闹了起来。蓝家在临海彻底除名，而且有江南世家的资金入场，临海未来的形势说得上是一片大好。本来是李家为李明月举办的庆祝宴会，俨然变成了政商两界的一场狂欢。对此，李明月大松一口气，他终于用不着去应付其他人了。钱子文反倒是忙了起来，毕竟江南省世家是以钱家的名义注资，也就是他们未来都需要围绕着钱家发展。一时间，钱子文听到了他这辈子听到过最多的马屁，一时间整个人都飘飘然了起来。钱父更是得意的没边，那平时没有半点作为，只知道伸手要钱的儿子，不仅出息了，还让他奋斗了半辈子才小有成就的钱家，一夜之间便到达了一个他想都不敢想的高度。半个小时后，木桌上摆满了各种丰盛的饭食，看得人是食欲大动。祝老头更是厚着脸皮，自己盛好了一碗白米饭，也坐了上去。不过并没着急开吃，而是看向了萧凡，一脸的期待。萧凡自然知道，祝老头是贪图那一缕仙气，毕竟仙气对于这凡间的生灵来说是可遇不可求的大补之物。于是收起了手机，手一挥，给饭菜中都加了一缕仙气。祝老头自从上一次吃了那蕴含了灵气的食物，祝老头收获颇丰，就连自己身上多年的隐疾竟然都在一夜之间全部消失了。对此，祝老头对萧凡的身份感到越发好奇起来。只不过他没有去问，无论是给食物附加灵气的手段，还是一夜之间就让李新月的绝症消失，这都无一不表示其身份的恐怖。祝老头害怕自己得知对方真实身份之后，就再也没有机会吃上这蕴含灵气的饭食了。所以难得糊涂，就一直糊涂下去吧。吃饱喝足后，祝老头亲自送两人出门，过程脸上更是笑得合不拢嘴。你们有空常来啊。祝老头说道，他是巴不得萧凡天天来，顿顿在这吃。看着萧凡与李新月打车离去，直至完全消失在视线中后，
祝老头才转身回去。可刚回去，便看到有下人在收拾他们吃剩的残羹剩饭。别动！祝老头大声喝道。那下人被吓得一个哆嗦。只见祝老头快步跑了上前，说道：“这个我亲自来收，这可不能浪费，我还准备留着明天热一热接着吃呢。”那下人都懵逼了，要知道平日做菜，只要有人做出来的味道他不满意，那便会二话不说直接倒掉。现在自家老板怎么还知道节俭了？萧凡俩人回到楼下，看到了一个徘徊着的熟悉身影，是赵灵。赵灵脸上满是愁容，他的帅帅都失踪好几天了，一点音讯都没有，这他怎么可能不着急？本来他见到杨战突然消失，就猜到了与萧凡有关，可好几次他都想找萧凡问一下杨战的下落，可又担心会因此打扰到他，毕竟那可是一位仙人。见到了萧凡，赵灵顿时一喜，连忙上前，直接就抱住了李星月，哭道：“月儿啊，我的帅帅又不见了。”李星月被一个陌生女子抱住，刚开始还有些懵逼，可当听到对方的话，当即便明白了过来，这女子是将她当成了自己的姐姐，毕竟是双胞胎，长相上没有任何的差别。听这话，萧凡也不由皱了皱眉，都几天过去了，还没有回来。赵灵朝萧凡点了点头：“凡哥，你能不能帮我找到他？”萧凡点了点头，于是闭上了双眼。片刻后，他重新睁开眼，表情古怪地道：“他就在临海。”赵灵闻言不由一喜：“具体在哪？”派出所，临海西区派出所。你小子可以啊，我们10几位干警才合力将你按住，以前练过。拘留所内，杨战戴着手铐，身上的衣服破烂不堪，却在怒吼道：“你凭什么抓我？老实点！进来了还这么嚣张！是你嫖娼，我现在依法对你进行拘留。你知不知道我是谁？敢抓我？哟，富二代还是官二代啊？今天就算你是天上下凡的神仙，饭料是一样拘！”一位老干警大声喝道。这时，另一位警察走了进来，对着老干警低声说了句什么。老干警眼前一亮，问了一句：“你确定？”“确定。”老干警闻言看向了杨战，系统上查不到任何你的信息，看来你还是个非法入境的，老实交代吧，从哪里来？来我国想做什么？正问着，突然又进来了一位警察，说：“外面来了几人，说是他的家属。”闻言，老干警也不由皱起了眉头来，一个什么身份都没有的人，还有家属？萧凡带着李星月与赵灵一同来到了派出所。半个小时后，杨帅帅，你可以走了。看着被打开的拘留室大门，杨战有些懵。杨帅帅。出门后，他便看到了萧凡等人。杨战一见到萧凡，那双眼像是有火喷出来似的，怒吼着就冲了上去。萧凡！赵灵一下子就挡在了他面前，怒道：“你要做什么？如果不是凡哥，你现在能出来吗？”看到赵灵，杨战的火一下就消了大半，连忙道：“玲玲姐，是这个家伙他什么？倒是你敢去嫖娼？”杨战连忙解释：“我没有，是送我回来那人，非说难得来一趟临海，要享受一下当地的风土人情，然后就带我去洗澡。我见身上都是脏兮兮的，就想着反正回来了，就先洗干净再去找你，然后就去了。洗完澡后，就有个女的拉住我，说我还有个项目没体验完，然后就带我去了一个房间，随后警察就闯进来把我抓起来了。”赵灵没有说话，而是盯着杨战的双眼，见他不像是在说谎，这才道：“等回去我再收拾你。”这时，萧凡则丢过去一张崭新的身份证，并且说道：“好好保管，我特意去给你办的，在这个世界没身份，你什么事情都做不了。”杨战看了看身份证上的名字，杨帅帅，难怪刚刚那警察叫自己杨帅帅。杨战不由又瞪向了萧凡，质问道：“你是故意的对不？”萧凡咧嘴一笑，然后带着李星月直接消失。玲玲姐，是萧凡那个家伙，那天晚上是他将我给抓了过去，然后又不把我带回来，我当时又没有身份证，只能坐车，那车又在半路坏了好几次，我发誓，我这几天没想其他的，就想着早点回来见着你。杨战话都还没说完，赵灵一把抱住了他：“你回来就好。”萧凡那边，李星月好奇道：“那个帅帅是仙人吧？”“而且仙王之下没有几个人是他的对手，那为什么弄得这么狼狈？强行下凡，被天道削去了一身的修为，现在只是和凡人差不多。”“哦，仙界是什么样子的？”“很大，比你现在的这个世界大无数倍。”两人你一言我一语。李星月发现萧凡一点都没有不耐烦，甚至没有像之前那般将自己的嘴巴给封起来。他知道萧凡是个仙人，可似乎他现在也在努力的将自己当做一个凡人。李星月有些得意，想来是自己之前跟他说过的话起作用了。几天过后，萧凡离开电脑前，走出房间来到客厅，映入眼帘的是沙发上那一双修长白皙的长腿，那双腿舒展弯曲的弧度宛如一道美丽的风景线，能恰到好处的撩拨到男人心中的那一根弦。仙王大人，李星月媚眼如丝，娇声喊了一声：“
他虽然穿着一件素衣，可是那素衣轻薄，使得衣襟下他那曼妙的躯体若隐若现。小样，还不迷死你！李星月心中想到，同时伸出了纤细的手，朝着萧凡勾了勾，举手投足间都透着一股子难以抗拒的魅惑。而萧凡则微微皱起了眉。李星月心中一喜，有戏，于是更是大胆地撩开了衣襟，露出雪白的肌肤以及肌肤下的那一寸锁骨。仙王大人，我热，当真是魅惑至极。然而下一刻，萧凡开口了，说的却是：看来你的头发真的长不出来了。李星月顿时凌乱了，这男人看得这么入迷，原来看的是他的秃头。难道自己这一身打扮对他来说还不如这光秃秃的脑袋吸引人吗？白瞎了自己特意挑选的衣服，还试了一个早上。李星月愤然地从沙发上起身，来到了一面镜子前，看到镜中的自己，确实这光头确实很扎眼。可他能怎么办？几天过去了，一点毛茬都不见长，整个脑袋光滑的都差不多能当一面镜子使了。萧凡刚坐到了沙发上，突然眉头一皱，看向了窗外，仙界有人下凡了。下一刻，客厅处金光大盛，刺得人睁不开双眼来。等金光彻底收敛，一个矮小的身影出现。只见一个看起来约莫7、8岁的小萝莉，面无表情地站在了萧凡面前的茶几上。只见那小萝莉面容精美，宛如洋娃娃一般，甚是好看。李星月此时才睁开双眼，看到了小萝莉，顿时便被其可爱的外貌吸引了，全然不管对方的身份，上前道：好可爱的小女孩啊，来，给姐姐抱抱。小萝莉眼珠一转，目光看向了李星月，仅一眼，李星月便觉得眼前一黑，整个人宛如坠入了无尽深渊之中。萧凡挥手，一道气息注入了李星月的体内，这才让其身体有所缓和。这一切仅仅发生在一瞬间，如果萧凡没有出手，想必李星月的灵魂已经被彻底碾碎了。来我身后，萧凡道。李星月此时颤颤巍巍，不敢与那小女孩对视了。萧凡，仙界出事你也不管了？那小女孩开口，声音清嫩，却带着无尽的威压。作为在场唯一的凡人，李星月只觉得喘不过气来。萧凡微微一笑，整个仙界又不止我一个仙王，而且你有空下来找我，那说明事情还不算很糟糕。说得轻巧。小女孩厉声道，如果仙界被入侵沦陷，你当真要永生永世躲在这凡尘之中？这么说，你们3个承认自己菜了？萧凡笑道。你说什么？小女孩大怒，做事要动手。萧凡站了起来，伸了个懒腰，然后俯视着面前这即便站在了茶几上，依旧比他矮一个头的萝莉。你无非就是想说，仙界那缺口，轮到我去镇压了吗？萧凡淡淡道，我压根就没想过去，毕竟我没你们3个那么蠢，还每人轮流镇压万年。说着，萧凡回头对李星月道，我有事出去一趟，给我点个外卖，梅菜扣肉饭。说罢，他与小萝莉一同消失。无上仙界，仙界极东处有个缺口，缺口有黑色的物质流淌进来，而这些物质进入仙界之后，会大肆吸取仙界的仙气，化作生灵。而且这些生灵异常强悍，一般的仙人根本就不是对手，并且会被其吞噬，以壮大自身，变得越发恐怖。在萧凡成为仙王之前，仙界原本有3位仙王，是仙界的至强者，他们之间有约定，每人轮流镇守此处万年，以防这些黑色物质流入，对仙界造成破坏。可萧凡成为仙王后，却从来没有过问过此事，而他们3位却一致认为，萧凡身为仙王，自然也有责任镇守，并且还为此数次找过萧凡。奈何萧凡实力太可怕，即便同为仙王，他们也不是对手，每次都铩羽而归。也正因为如此，萧凡比其他仙王都强的消息便传开了。实际上谁强谁弱还真不好说，毕竟没人会因此拼命的打上一场。萧凡的身影出现在了缺口前，缺口处不断有黑色浓稠的液体流淌而出，带着诡异而压迫的气息。可这附近的一片天地被一个金色的大钟给覆盖了起来，这是仙王的手段，能避免接触到这黑色物质的同时，还能将其逼回缺口之中去。不远处，4位仙王齐聚，除了萧凡和小萝莉，还有一个是脖子上缠了一条金色小蛇的老者，那小蛇便是萧凡吃了一块肉的真龙。另外一位仙王则是一位女性，看着萧凡的脸上满是贪欲之色。萧凡，你终于肯来了。说话的是那位老者。女仙王更是来到了萧凡的身边，呵呵笑道，我还以为咱们的萧仙王压根就不会管咱们仙界的死活呢。说完了吗？萧凡淡淡说道。这时候小萝莉道，既然你来了，那便轮到你在此地镇守，避免这些神秘物质流入仙界。镇守？萧凡歪头看向了小萝莉，我刚说的话你忘了？我本来就没想来，可你们这些年烦了我这么多次，那怎么的我也得过来看看你们3个蠢货在镇守些什么东西吧。你……老者正要发作，如今萧凡虽强，但是他们3位仙王都在此，他们可不惧区区萧凡。可只听萧凡淡淡说了句，说你们蠢，你们还不承认，
看老子怎么解决吧。于是下一刻，萧凡竟然直接冲进了那缺口里去。他不要命了！女仙王大声喊道。那神秘物质诡异得很，仙王已经可以掌握一些规则，可规则之力根本就奈何不了这些物质，就算是仙王触碰到了这些神秘物质，也会被其侵蚀。他们之前镇压此地都不敢太过靠近那个缺口，只是将这神秘物质控制在缺口外的一个范围之内。萧凡却直接进入了那缺口之中，与其中的神秘物质直接接触。他们三人自问自己没有这样的能力，更没有如此胆魄。下一刻，那缺口里有紫芒闪烁而出，他太自大了，只身闯进去，想就这样将这些神秘物质杀退。女仙王叹息，宛如看到了萧凡陨落的结局。然而没过多久，他们惊奇地发现了一件事：缺口在闭合。小萝莉捂着小嘴，惊讶出声。只见那原本庞大的缺口直接缩小了一半，并且还在缓慢缩小，几乎要彻底闭合起来。然而下一刻，萧凡从缺口中出来了，毫发无损。然而那缺口并没有完全闭合，而是保持着如今这恰好能容纳一人进出的大小。你做了什么？这个缺口数十万年以来还是第一次变小。老者迫不及待地问道。萧凡则直接道：我做了什么？你们不是看到了吗？我杀了进去。然后呢？然后杀到了这些物质的源头处。闻言，三大仙王皆是表情巨变。他竟然只身一人杀到了神秘物质诞生的源头。没人觉得萧凡在吹牛，一是没必要，二是缺口确实发生了变化。女仙王思索片刻，问道：源头处有什么？看到了一个人，但是看不真切。不过我想出手将他斩杀的时候，他逃了，里面确实很诡异，能限制神识，我没能捕捉到他的身影。对此，三位仙王的瞳孔地震。神秘物质里面竟然有人，那对方的实力得多可怕啊！难不成那人已经成为了仙王之上的存在，而又因为那个境界属于禁忌，不被这天地所容，所以才化作这等诡异物质？老者猜测。老者的猜测现在无人可以印证。不过萧凡进入缺口，将这些神秘物质一路横推，直至源头，但是无法确定这些物质何时会再重新出现。于是萧凡挥手便直接在缺口周围布下了一个大阵。仙界第一的杀阵，竟然随手便能布下，饶是我也无法做到这么轻松。老者喃喃道。随后他又察觉到了不一样的地方。你这杀阵？萧凡则漫不经心地说道。哦，做了一些小改动，这个杀阵能吸收这些神秘物质，用以滋养阵法自身，也就是这个缺口处再有神秘物质流出，杀阵会变得越来越强。你们三个蠢货别随便进去哈，到时候死了可别怪我。说罢，萧凡抬了抬手腕，看了一下并不存在的手表，说道：如果不放心，你随便找几个人来看着就行，我的外卖到了，先走了。随着萧凡消失，几位仙王面面相觑。他当真比我们三个都要强？老者神色极其复杂。不，小萝莉摇头，我几年前才与其交手过，那时候他给我的感觉没今日这么强。他难不成真的寻得了那通往长生的路，日后能成为那传说中的仙王之上？女仙王心中也是无比忐忑。同为仙王，他们谁都不愿意承认自己弱于其他人，可如今萧凡的手段确实让他们自愧不如。即便同为仙王，可萧凡在这个境界中已经远超他们许多。缺口的事暂时解决了，萧凡一路横推直至源头，等这些神秘物质再出现，不知道会是多久之后的事情，更何况有这座杀阵在此地镇压。我还有事，先走了，这里让手下的人轮流来看守便可。小萝莉说完，直接消失离开。女仙王与老者仙王也是对视了一眼后，相继离去。那个小女孩好可怕啊！李星月回想起与那小萝莉对视的一刹那，那宛如坠入深渊的感觉，就不禁一阵后怕。她呀，也是一位仙王。萧凡说道。李星月闻言不由惊讶道：他竟然也是仙王，看起来也才6、7岁的样子。他是个绝世天才，听说是年仅6岁那年便飞升成仙，身体便定格在了6岁的模样。可你别看他小，比我还大了几万岁呢。萧凡边说着边打开了外卖盒子的盖，可盖子刚掀到一半，他又重新盖好，叹了口气：没完了是吗？李星月正疑惑，觉得萧凡是不是对食物不满意的时候，看到茶几上再次出现了那个小萝莉的身影。此刻萧凡正坐着，而小萝莉站在了茶几之上，俯视地看着他。小萝莉不由露出了一个笑容，她很享受现在这种居高临下的感觉，尤其这下面之人是萧凡。李星月见状，第一时间跑到了萧凡的身后，而萧凡则是皱了皱眉头，冷声道：从茶几上下来，没看到我正准备吃饭呢吗？小萝莉冷笑：堂堂仙王竟然吃凡人的食物。说着，她便从茶几上轻轻一跃，来到了萧凡对面的沙发之上，坐下，同时翘起了二郎腿。看着这小萝莉装出一副大人的模样，多少有些滑稽。纵使她实际年纪带得吓人，可仅从外表看来就是个小萝莉，要多违和就有多违和。
还有什么事说吧。萧凡有些不耐烦地说道。小萝莉盯着萧凡的脸，半天才开口：“我只是想来看看，你堂堂萧仙王在这凡尘之中做什么？”萧凡双手一摊，如实说道：“历练凡尘啊，这不显而易见的吗？”小萝莉看着萧凡，可终究看不出任何端倪，于是陷入了沉默。许久后，萧凡终于忍不住了，率先开口问道：“你想做什么？可以直接说。本仙王也要在这凡尘之中历练一番。”小萝莉义正言辞道。萧凡咂巴了一下嘴，思索了片刻，然后道：“你是想看我如何历练？”小萝莉沉默。萧凡又说：“想留在我身边。”小萝莉继续沉默。萧凡摸了摸下巴，看来不是，那你去历练你的，别来打扰我。话都还没说完，小萝莉咬牙切齿地道：“是。”萧凡露出了一个笑容，装作听不见：“你说什么？”“我说是。”小萝莉脸色泛红，显得有些羞怒。萧凡笑容更甚了，侧耳道：“是什么？”“啊呀！”小萝莉有些抓狂了。身为仙王，她有自己的骄傲，怎么可能直接开口说自己想留在萧凡身边？那岂不是将自己的地位放得比同为仙王的萧凡低了？不允许！不可能！小萝莉现在就想跟萧凡打上一架，不为其他，就为了发泄一下如今心中的羞愤之情。她一双愤怒的小拳拳抓紧，紧咬着牙，一个字一个字的往牙缝外蹦。“我说，我是想留在你身边，看你如何历练。”萧凡也不逗她了，说：“好，你可以留在这里，但是我们要约法三章。”“萧凡，你不要太过分！”小萝莉怒吼，觉得萧凡要做更过分的事情。可萧凡则认真的说：“我是为你好，听不听随你吧。”看到萧凡的神色，小萝莉道：“那你说。”“第一，在凡尘不能以仙人自居，把自己当做一个凡人。”“可以。”小萝莉点头。“第二，不可以滥造杀孽。”小萝莉犹豫了一下，不过还是点头。“第三，你要听我话。”小萝莉错愕，然后问道：“你直接说第三条不就行了吗？前面两条还有什么存在的意义？”“你说的对，那我们重新开始。”萧凡清了清嗓子，重新道：“我只有一个条件，就是你要听我话。”小萝莉直接开口：“不可能，想都不用想。”“开什么玩笑？听他的话？自己又不是他的手下，凭什么听他话？既然这样，那也没什么好说的了。你是自己离开，还是我将你封印起来，然后丢回仙界去？”小萝莉气得气喘吁吁，不过想到了萧凡的手段，为了窥探他的修行，他忍了。“听你话可以，但是如果你让我做太过过分的事情，我会和你拼命的。”小萝莉威胁道。萧凡比了个 OK 的手势。还没等小萝莉明白这个手势是什么意思的时候，萧凡直接打开了外卖盒子。小萝莉冷哼了一声，鄙夷道：“身为仙王，竟然吃这种食物，不许把我当仙王，也不许自称仙王。从现在开始，你就是一个凡人。”萧凡淡淡说着，然后又问：“你不吃对不？”“我才不吃这种低贱的食物。”然而下一刻，小萝莉盯着面前吃得满嘴油光的两人，不由得咽了咽口水。为什么这么香？这凡间竟然能有这么香的食物？你确定不吃吗？李星月看到小萝莉这望眼欲穿的神情，于是小心问道：“你这凡人！”小萝莉话才刚开口，就见萧凡拿着筷子指向了她，眼神中满是警告：“想吃就好好说话。”小萝莉低头，羞愤地低声道：“想吃？那我给你也点一个吧。”李星月说着，放下了手中的筷子，拿出手机。“等等！”萧凡突然喊道，然后继续看着小萝莉道：“你是不是忘了你还有什么事情没做？”小萝莉茫然，不知萧凡指的是什么。“你先前下凡，差点就杀了他，对此，你是不是应该道歉呢？”萧凡嘴角略微带着一点笑意。“我堂堂仙王，让我向一个凡人道歉？”小萝莉瞪大了双眼，神情满是不可思议。萧凡则一言不发，眯着眼审视着小萝莉。半晌后，对不起，行了吧？闻言，萧凡这才点了点头。虽然他极不情愿，但这得一步一步来。既然小萝莉想看他如何历练，那来日方长嘛。看着小萝莉这傲娇的模样，李星月顿时觉得她可爱翻倍，之前给她留下的心理阴霾一扫而空。好想捏捏这粉嫩的脸啊！不过他忍住了，这可是一位仙王，而且还没有萧凡这般好说话。几分钟后，小萝莉享受起这从来就没有尝过的人间美食，而萧凡的提醒声在她耳边不断响起：“吃慢点，不许吧唧嘴，不许用手抓。”每次小萝莉都极其不情愿地瞪萧凡一眼，可每次都还是乖乖按照他所说的去做。吃饱喝足之后，萧凡回到了电竞房中，小萝莉也是屁颠屁颠地跟了过去。她踮起脚看向萧凡面前的屏幕：“这是什么？电脑？你在做什么？打游戏？那我也要打。”萧凡闻言突然停了下来，看向了小萝莉，认真道：“小孩子不许打游戏。”“萧凡，我比你大。”
小萝莉反驳：“可你现在看起来只是一个小萝莉。”小萝莉不服，然后身体开始变化，结果被萧凡制止了：“不许变！我说了，你要在凡尘中跟着我历练，首先要把自己当做一个凡人。你见过哪个凡人会变来变去的？”萧凡！小萝莉冲萧凡喊了一声，然而萧凡没理会，而是直接喊来了李星月。凡哥，怎么了？李星月匆匆跑进来问。把他带出去。萧凡道。哼！小萝莉气愤地跺了跺脚，自己转身出了房门，然后气鼓鼓地坐在了沙发上。李星月见状，小心问：打游戏那是大人做的事情，我们看会儿电视好不好？小萝莉瞪了李星月一眼，似乎打算把怒火发泄在这个凡人身上。随后房间里萧凡的声音传来：李星月，你教他怎样当一个凡间的小孩，如果他不听话，你直接告诉我，我给他送回去。闻言，李星月无奈地看向了小萝莉，道：你也听到了。小萝莉咬牙冷哼，可却也不再说什么。很快，半天就这么过去了。萧凡伸着懒腰来到客厅的时候，看到沙发上的两人，也是不由一愣。只见沙发之上，李星月竟然枕在小萝莉的腿上，任由小萝莉肆无忌惮地抚摸她那光滑的脑袋。而两人同时都盯着电视屏幕，目不转睛的正在看一部名为《百变小樱》的岛国动画片。直到看见了萧凡，李星月才意识到，此时他的姿势多少有些冒犯，毕竟小萝莉也是一位仙王。而小萝莉对李星月的秃头很是满意，光滑不油腻，手感正好。所以李星月坐起来之后，小萝莉还微微皱了皱眉，随后才看到了萧凡。很不错，很不错，看来你对自己的角色融入得很好嘛。萧凡微笑赞许。小萝莉一点都没客气，直接张嘴就道：萧凡，我饿了。你还会饿？萧凡眉头一挑，问道：你管不着，反正我就是饿了。小萝莉喊道。萧凡也不多说什么，只是笑了笑，然后拿出手机开始点外卖。小萝莉心中也是有了一些平衡，还是可以有机会使唤他萧凡的嘛。吃饭期间，萧凡突然问李星月道：他这个年纪应该做什么啊？李星月没反应过来，只是如实道：他这个年纪一般来说成化石了吧。萧凡与小萝莉都怪异的看向了他。李星月后知后觉道：哦，他这个年纪啊，应该再上幼儿园。那明天就送他去幼儿园吧。萧凡提议。小萝莉并不知道幼儿园是什么东西，只知道他要将自己送去别的地方，然后将手中筷子重重拍在了桌子上，怒喊了一声：萧凡！萧凡则说道：你不吃了，那就别浪费了。然后就将小萝莉那才吃了几口的牛肉面给拿了过来。小萝莉更急了：萧凡，你还我！半个小时后，李星月基本讲解了一下幼儿园以及这个世界的一些基本信息，小萝莉这才放下心来。然后李星月又意识到了一个问题：你叫什么名字？闻言，小萝莉的头低了下去。不知为何，李星月能从她身上感受到一股莫大的悲伤。李星月都懵了，问个名字而已，有必要吗？随后就听萧凡道：这个家伙的名字可是整个仙界最大的谜团之一，没人知道，别问了。那去幼儿园总需要一个名字的啊，对了，还需要身份，那就随便起一个好了。萧凡稍微思索一下，就问：就跟我姓萧如何？小萝莉被萧凡占便宜，却出奇的没有反驳，而是低声应了一句：萧什么呢？你是仙王，那就给取个响亮霸气一点的名字，就叫萧大炮，怎么样？一听就很响亮。萧凡还在为自己的起名天赋沾沾自喜的时候，没注意到小萝莉那双充满了杀意的眼眸，以及这逐渐下降的室内温度。一股杀意逐渐填充着这间屋子。李星月立马出来打圆场：人家怎么说也是女孩子，怎么可以这么随便？要不就叫萧可可吧，可可爱爱的，就很符合她的外貌。小萝莉这才收敛起了杀意，看了一眼李星月，目光中带着些许赞许：你很好，谢谢仙王大人的夸奖。李星月笑道。吃完饭，萧凡对小萝莉说道：走吧。去哪？去给你办理一个身份。说着，两人一前一后消失在了房间里。京城萧家大院，萧老爷子满脸愁容，连饭都吃不下。他不由想起前段时间突然出现过2次的年轻人，以及那仙人般的手段，或许有他肯帮忙的话，事情能圆梦解决吧。正想着，他眼前突然出现了一高一矮2个身影。我又来找你帮忙了，萧凡说道，然后指了指边上的小萝莉道：我想让你拜托给他弄个身份。萧老爷子见状，不由大喜：你来了，我正想找你。闻言，萧凡轻轻推了推身边的小萝莉：知道了。小萝莉不情不愿地说了一声，然后问道：老头需要做到什么程度？萧老头还没反应过来，自己还没说需要他做什么呢。不过又想到萧凡之前也是不需要自己开口就能直接洞悉自己的想法，于是萧老头直接道：犯我中华者，虽远必诛。
闻言，小萝莉只是挥了挥手，然后就说搞定了，顺便给了他们一点小教训。半个小时后，肖老头刚目送两位离去，就接到了一个电话，然后胃口大开，一连干了好2大碗饭。第二天，一个新闻引发了全世界的轰动：米国的军舰数次侵犯华夏海域，试图以这种行为逼迫华夏谈判。结果一夜之间，那些米国军舰突然瞬间消失，然后竟然自高空之上落下，砸入米国的境内。虽然没有造成过多的普通民众伤亡，但也足以让米国上下陷入了恐慌与动乱之中。有人猜测是外星人造成的，也有人说是米国太过嚣张，遭受了上帝的惩罚。但更多的声音是说，米国触碰到了华夏的底线，所以才遭受到华夏神秘力量的反击。对此，华夏方没有给予任何回应。记住了没？萧凡严肃问道。记住了。小萝莉无精打采的回应。那你再重复一遍。哎，小萝莉叹了口气，然后机械式的开口，我叫萧可可，今年5岁半，家里只有一个哥哥，住在临海西街丹华小区，我哥哥的电话是133。那不许做什么？李新月又问。不许自称先王，不许杀人，不许飞，不许随地大小便，不许欺负其他小朋友，被人欺负要第一时间找老师，不能板着脸，要多点笑，团结友爱，多和别人交朋友。说着，小萝莉咧嘴露出了个牙疼似的笑容。萧凡这才满意的点了点头，然后目送着李新月送小萝莉去幼儿园。小萝莉穿了一件淡黄色的连衣裙，戴着一顶粉色的帽子，背上还背着一个崭新的卡通书包，加上那精致可爱的脸庞，引得一众路人频频侧目。这样一个可可爱爱的小姑娘，谁又会将其与一位活了10几万年的仙界大佬给联想到一块去呢？然而，即便叮嘱了无数遍，中午的时候还是出事了。萧凡正躺在沙发上刷手机，突然一个电话就打了进来。只听对面传出一个着急的女声：“你好，是萧可可家属吗？”“我是。你能不能来一趟幼儿园？萧可可她出了点事。”“好的，我马上到。”萧凡挂断了电话，二话不说便出了门。小萝莉搞出了事，李新月可处理不了，需要自己亲自在场。刚到幼儿园门口，就看到了一个年轻的老师在门口处四处观望。“我是萧可可的哥哥。”萧凡直接表明了身份，并且问道：“萧可可她犯神妖事了？”那老师闻言当即道：“你跟我过来吧。”然后萧凡跟随着老师来到了幼儿园内老师的办公室。只见小萝莉坐在一旁，脸色阴沉到了极点，显然是在压抑着自己的怒火。而她身上的衣服被弄得脏兮兮的，头发上满是油渍，还挂着一些米饭。见状，萧凡脸色也很是不好看。“发生了什么？”萧凡问小萝莉道。可小萝莉却依旧一言不发，紧握着拳头。“事情是这样的。”那年轻的老师上前说道。“可可这孩子挺好的，也很听老师的话，就是可能有点怕生，不喜欢和别的同学说话。直到中午吃饭的时候，一个比较调皮的男同学非要吃可可的饭，说可可的饭更香，然后可可他不肯，那男同学就直接将自己手中的饭菜泼到了可可的头上去。”听到这话，萧凡心中也不由产生了一些怒火。然后呢？然后可可他不还手，也不哭闹，只是这样冷静地看着对方，结果把那男孩子给吓哭了，就喊来了自己的父母。现在他的父母说把他的孩子吓成这样，非要可可的家长过来给他们一个交代。给他们一个交代？萧凡冷笑，蹲在了小萝莉面前，伸手将她头上的米粒一点一点的挑干净。萧凡，小萝莉突然开口：“我听你话了，没动手。”“我知道。那你会帮我吗？”“会。”说着，然后一把抱起了萧可可，看向了老师：“他们家长在哪？”“在旁边的办公室内。”“我倒要看看是多不要脸的人，还敢让我给他们个交代。”说着，一脚踢开了办公室的门，走了出去。任由萧凡抱着的小萝莉有些意外地看向了萧凡，她感知到了萧凡此刻愤怒的情绪，眼神中透露出了一些复杂的神色。旁边的办公室中，一个白白胖胖的小男孩大声哭嚎着，而他的父母都在场，男的大腹便便，脖子上还挂着一根手指粗的金链，女的也是身形显得富态，身上穿金戴银，这无比彰显着对方殷实的家底。“宝贝，别哭了哈，等下爸爸肯定会要对方好看。”“妈妈，我怕。”“不怕不怕，看把我宝贝儿子给吓的。”两人正安慰着这小男孩，办公室的大门直接被萧凡踹飞。这一动静吓得几人以及办公室里另外2位老师一跳。只见萧凡抱着小萝莉出现在了门口。那小胖子听到这一声巨响，也是被吓得短暂的忘记了哭泣起来。然后见到了小萝莉，他当即想起了小萝莉当时那骇人的眼神，顿时躲到了自己父亲的身后。小胖子的母亲当即便明白了过来，他对着萧凡就道：“你就是他哥哥吧？你妹妹把我儿子吓成了这样，你打算怎么办？”语气咄咄逼人。“跪下道歉。”萧凡淡淡道。那胖女人当即笑道：“我儿子从小就没有受过委屈，更没有像今天这样哭得伤心。
你觉得你给我跪下道歉，这事就能完？我的意思是让你跪下道歉。萧凡双眸平静如水，却看得胖女人有些心惊。我……胖女人还想说些什么？跪下！萧凡的一声冷喝，直接在她的脑海中炸响开来。胖女人只觉得眼前一黑，脑袋剧痛，当即瘫软在了地上。你还敢动手你？看见自己的老婆倒在了地上，胖男人当即上前，可是被在场的几位老师给连忙拉住了。他没动手，是你的妻子没站稳自己倒下的。易老师看得很清楚，萧凡一直都抱着小萝莉，压根就没有动手的可能。可那胖男子不依不饶，拿出了手机，一边拨打电话，一边指着萧凡的鼻子道：“你完了，我告诉你，今天不给我个说法，你们两个别想离开。”说着便对电话那头大声吼道：“带几个人过来，我儿子让人欺负了，我老婆也让人给打了，就在我儿子上的幼儿园中。”萧凡就这样静静地等着他打完电话，这才开口：“只有这样吗？”说着他也拿出了手机，淡淡道：“我这人很公平，你要打电话叫人，那我也打电话吧。”胖男子冷笑：“我看你能叫来什么人？”萧凡电话那头很快被接通，钱子文的声音传了过来：“大哥，怎么了？”钱子文也是一阵激动，自己这位大哥没事不会找自己的，如今给自己打电话了，那就是有事帮忙，那就是他钱子文表现的机会。只听萧凡淡淡说道：“我妹妹被人欺负了，对方家长还打电话叫人，扬言不让我离开。”我知道了。钱子文说完，匆匆挂断了电话。5分钟后，幼儿园外面传来了吵杂的汽车声。胖男人嚣张的率先出了门，可当他看到幼儿园外面的阵仗，人当时就傻了。停了足足10几辆豪车，车上下来的都是黑衣保镖，还有好几位只能在临海的经济新闻板块看到过的面孔从车上下来，还有几辆不起眼的商务车，挂的却是临海市政府的牌子，上面走下来的更是临海市的领导级别人物。不仅如此，远处还传来了警笛声，有大批的武装特警将幼儿园给团团围了起来。胖男子只感觉头皮一阵发麻，似乎意识到自己惹到了惹不起的人。钱子文人在江南，听到自家大哥的妹妹被欺负了，那还得了，立马就给在临海的父亲打去了电话：“爸，我那位大哥的妹妹被人欺负了，你快找人过去，就在西街幼儿园。”前父正和临海各个富商一起吃饭洽谈业务呢，一听是儿子口中那位大哥出事，当即就站了起来，当着一众富商的面对电话那头道：“什么？那位先生的妹妹被人挟持了？”众富商一听，那还得了，他们都听说过钱家身后那位年轻人，不仅是钱子文口中的大哥，就连江南世家家主都对其特别恭敬。如今临海的格局更是因为他的一句话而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他们可都将那年轻人当成了一尊财神爷啊！如今财神爷出事，他们哪坐得住？纷纷开始动用各自的关系。喂，让家里能打的保镖都叫上，去西街幼儿园。对，有个大人在那被挟持了。领导，我听说西街幼儿园那边有绑匪挟持人质，手中还有枪。是的，有枪，据说是境外的恐怖分子。我什么身份会拿这种事情开玩笑吗？对，不仅有枪，还有炸弹，是一群亡命徒，而且听说已经开始杀人质了。于是这件事在短短的几分钟内被传得越来越玄乎，所以才几分钟，一群特警便将整个幼儿园给包围了起来，防暴盾立在身前，排成了一排。而收到了不同消息的一位领导则疑惑，怎么连特警都出动了？领导，你还不知道吗？听说是有恐怖分子，有枪，还有炸弹。什么？那些刚下了车的富商以及领导们一听，又重新回到了车上。随后一位身穿防弹衣的特警队长拿着喇叭就朝幼儿园里大声喊道：“里面的绑匪孩子是无辜的，请不要冲动引爆炸弹，有什么诉求可以与我们的谈判专家谈。”萧凡，小萝莉，胖子男人。那胖子一屁股就坐到了地上，双目无神。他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可面对眼前这么浩荡的声势，也被吓傻了。他就打算叫人来堵一下萧凡而已，对方怎么连特警都叫来了？10分钟后，特警们终于是撤了，对不明情况路人的解释是这是一场演习。而幼儿园中半个临海的富商以及是领导都齐聚在了这里。调取出的监控显示，是那个小胖子无理取闹，直接将饭菜泼到了小萝莉的身上，而且还有胖子一家先前那咄咄逼人的态度。我妹妹做了什么？是你儿子先动的手，我妹妹由始至终都没还手，你儿子哭了反而还要找我麻烦。萧凡抱着小萝莉冷冷看向了那胖子：“是我错了，是我错了，求你大人有大量。”胖子连忙道歉道，态度异常的诚恳：“先生，您想怎么处理？”一位富商上前问道，俨然铁了心要巴结一下眼前这位大人物。萧凡没说话，而是低头看了看怀中的小萝莉。小萝莉表情上的阴沉也一扫而光，对萧凡道：“萧凡，放我下来。”于是从萧凡怀里下来的小萝莉走到了小胖子面前，
看了他一眼。小胖子显然还是很害怕，自己的母亲已经被吓晕了过去，而父亲更是吓得连大气都不敢喘。可即便如此，小胖子的父亲还是上前抱住了自己的儿子，对小萝莉道：“对不起，是我儿子不好，我这个做父亲的也有责任。不过孩子还小，你们放过他吧。”不过小萝莉并没有对他做什么，只是看了一眼，然后又回到了萧凡身边，主动牵着萧凡的手。就这样吧，萧凡，我们回家。小萝莉说道。好。萧凡说完，便直接拉着小萝莉回家，留下胖子一家与富商领导们面面相觑。不过听到萧凡也不多追究了，那他们也只好离去。胖子也有些错愕，他想着今天惹到对方，还来了这么一堆大人物，高低会被枪毙，谁知道事情就这么了。街边，两位仙王牵着手，宛如一对真正的兄妹。小萝莉的情绪似乎很稳定，对此萧凡也颇感好奇。你不生气了？小萝莉翻了个白眼，道：那你想我做什么？杀了他们？你说过要把自己当做一个凡人，那这件事对凡人来说，充其量只是两个小孩子的矛盾罢了，况且直接杀了他们，我反而不会气消。萧凡闻言一笑，我还担心你适应不了呢，看来是我多想了，你比我适应的都还要快。沉默了半晌，小萝莉才缓缓开口：萧凡，我有父母却没有名字，很可笑对吗？因为我父亲根本就没有把我当人来养，打我记事起，我就被一根链子拴着，吃的是冷饭剩饭，还不是每天都有。直到我遇到我师父之前，我连话都不会说。萧凡有些意外，这小萝莉竟然愿意跟自己分享她的过往。只听小萝莉继续道：所以我看到那小胖子被自己父母这样肆无忌惮不讲道理的宠爱着，我当时其实很羡慕很羡慕。闻言，萧凡道：你师父呢？你后来不是遇到了你师父吗？他杀了我父亲，将我救了回去。你以为他就是什么好人？小萝莉冷笑道：他是为了成仙，要用活人来炼丹，只是碰巧遇到了我，看出了我体质特殊，所以把我当作药引罢了。不过他终究还是失败了，他把我丢进了那丹炉中后，反而把我炼成了仙。飞升到仙界的时候，我6岁都还没到，遇到过很多人，很多假情假意的人，他们装作对我很好，给我吃穿，给我修炼资源，无非就是想窥探我6岁成仙的秘密罢了。萧凡牵着他的手，不由握紧了一些。虽然他没有细说，但是萧凡也可以猜到，他能存活至今，甚至成为了仙界一方巨头，一路上必然经历了无数的挫折。可能小萝莉自己都没发现，纵使她活了10多万年，但内心深处还是对家人有着强烈渴望的，即便他是仙王。所以萧凡的举动正好触动了他的内心，让他第一次真切地感受到了被人保护起来的感觉。谢谢你，萧凡。嗨，这么客气干嘛？我就是怕你一不小心就把这个世界给毁了，断了我修行之路而已。小萝莉一把甩开萧凡的手，气鼓鼓的大步朝前走着。萧凡不禁挠了挠头，怎么又生气了？